依依被假千金推下5米高的舞台，家人们却踩着她的身子跑去安慰受了惊吓的养女。楚依依一个人在医院躺了3个月，痊愈后她悟了，一改往日的讨好和卑微，开始无差别攻击他们每一个人。楚依依独自一人从医院回到家，看到她的亲生父母和3个哥哥正在为顾明珠庆生。顾明珠就是害她住院的罪魁祸首。怒火直冲大脑，楚依依走上前，伸手抓住顾明珠的头发，用力把她的脑袋按进蛋糕里。大哥顾燕呵斥：“楚依依，你在发什么疯？快给明珠道歉！”“道你妈的歉！你给我闭嘴！”二哥顾青也开口：“你是不是吃错药了？”“你也给我闭嘴！”三哥顾轩嘴巴动了动。顾轩捂着自己的脸，气得脸都扭曲了。“我什么都没说，你打我干什么？”“想打你就打你，还需要理由吗？”顾父刚想发飙，楚依依抢先一步啐了他一口唾沫。“屁！我不想听你说话，闭好你的嘴！”楚依依接着拿起桌上的一杯饮料，泼到顾母身上。“见者有份，我可不会像你们那么偏心，厚此薄彼。”所有人都惊呆了，他们都没想到，3个月前还在努力讨好他们的楚依依，现在竟然和疯了似的，对他们又打又骂。楚依依是顾家的真千金，1年前才被找回，但顾家舍不得养女，生怕她受委屈，对楚依依这个亲生女儿却冷落疏离。顾明珠更是处处设计陷害楚依依。此刻，楚依依收敛心神，冰冷的视线扫了众人一圈，最后定格在顾明珠身上。顾明珠下意识地抖了抖，害怕地躲到大哥身后。这个家有他没我，如果想让我留下来，就立刻把他赶出去，以后别再让他踏进家门半步。顾府怒不可遏的道：“明珠永远是我们顾家的掌上明珠，只要我们还活着一天，这里就永远是她的家。”“你怎么那么恶毒？明珠对你那么好，你为什么总是针对她，还想把她从家里赶走？”楚依依又是一巴掌打到他的脸上。“楚依依，你太过分了，我今天一定要好好教训你。”此时其他家人都回过神来了，准备一起动手打他。他们虽然人多势众，但楚依依出手又脏又疯，对他们吐口水，拳打脚踢。他们4个大男人竟然都打不过楚依依一个弱女。楚依依趁乱跑上楼。“既然你们都不想把顾明珠赶走，那我走。从今天开始，我和你们顾家断绝关系，老死不相往来。以后在外面遇见了，别说认识我，也别和我打招呼，我嫌晦气。”他跑回房间，找出自己的证件，然后从窗户跳下楼。2楼有点高，但他练过舞，这点高度对他并没有什么难度。客厅里，顾明珠抱着顾母哭得伤心欲绝。“不，我一直想和妹妹搞好关系，有什么好东西都第一时间想着她，没想到她竟然那么容不下我。爸妈，我还是离开顾家算了吧，毕竟妹妹才是你们的亲生女儿，就算她品格再怎么不好，可她身上终究流着你们的血，而我只是一个外人。我现在就去求她，哪怕是给她下跪都可以，只要她能回来，代替我孝顺爸爸妈妈，我就没有任何遗憾了。”顾母心疼地说：“你别瞎说，在妈妈眼里，你永远是我的宝贝女儿，谁都可以离开顾家，就是你不能离开。”“楚依依哪里比得上你？就算让她回来了，她也只会把家里闹得鸡犬不宁，根本不会孝顺我们，连父母都打，简直是大逆不道。”“楚依依存在的意义，就是把你这个善良的小天使换到我们顾家，让我们拥有你这么善良识大体的妹妹。”“可是爷爷去世之前，把公司30%的股份都留给妹妹了，她要是利用股权去公司闹事怎么办呀？”“她手里的股份的确是个问题，不过她既然要离开顾家，属于顾家的股份自然不能让她带走。明天我就带人去找她，把她手里的股份要回来。”酒店门口，楚依依双手环胸，漫不经心地靠在门口的柱子上。一辆迈巴赫缓缓驶来，接着一个男人从车上下来，周身充满威严和不容亵渎的高冷。傅裕，傅氏集团掌舵人，海城首富，也是顾家的竞争对手。楚依依抬脚上前，拦住了傅裕的去路。傅裕停下了脚步，冰冷的视线落到楚依依身上。楚依依率先开口：“傅总，我想和你谈一笔买卖，我手里有顾氏集团30%的股份，我想把这些股份全部卖给你。自我介绍一下，我是楚依依，顾家真千金。我想傅先生应该知道，顾家老爷子去世之前，把顾氏集团30%的股份留给真千金的事吧？”傅裕看了眼他的身份证，饶有兴味地挑了挑眉：“跟我进去。”楚依依跟着傅裕上了酒店顶层的总统套房。进了房间，傅裕开门见山地问道：“你那30%的股份想卖多少钱？”“3000万。”傅裕眼里露出一丝惊讶：“楚小姐，你知道你在说什么吗？”“我很清楚我在说什么，我要3000万。”“你最好想清楚再开口，我没时间和你闹着玩。”“我没有和你闹着玩，我是认真的，只要你愿意买，我随时可以办理股份转移。”“你知道顾氏集团市值多少吗？”“我知道，估值300亿美金。”“估值300亿美金，
你30%的股份只卖3000万，你在逗我吗？我没逗你，我只要3000万现金，但我还要和你额外签一份合同。傅玉挑了挑眉，示意他继续说。顾家肯定会报复我，我要你保我平安。还有最重要的一条，我希望在1年之内看到顾氏集团易主。顾家虽然被挤下了海城首富的位置，但顾家根基很深的，放眼整个华夏，能让顾家破产的人寥寥无几。想要狙击顾氏集团，让顾家破产，需要付出不少的代价，最后是赚是赔，就看傅先生的手段了。傅玉对他的要求有些震惊，饶有兴味的道：“你爷爷对你那么好，把30%的股份留给你，你却想让顾氏集团消失，你就不怕他死不瞑目？”楚依依眼里露出一抹嘲讽：“我就是要他们顾家死了的不能瞑目，活着的悔恨终身。”所有人都以为顾老爷子对他偏爱，却没人知道这股份是他威胁那个老头给他的。顾家那群人从上烂到下，而那个糟老头子是最烂最恶心的。傅玉叫律师打印好合同送过来，楚依依签好，一切办妥，傅玉立刻让人给他放了款。这时楚依依才突然想起一件非常重要的事：“傅先生，我可以不可以提一个要求？”“可以，你随时都有提要求的权利，但我也有不答应的权利。”冒昧了，告辞。楚依依准备离开，楚小姐不妨说一说你的要求，说不定我会答应呢。楚依依停下了脚步，看向他说道：“我和顾家脱离关系了，目前无家可归。如果傅先生名下有多出来的房产，我希望你能建一处给我住1-2年，最好安静一点，邻居少一点，安保好一点，一般人无法靠近的那种地方。”楚依依混迹娱乐圈，但因为顾明珠的挑拨，她名声并不好。她这样要求只为了少些麻烦。浅水湾1号庄园，安静人少，门是密码锁。楚依依道了谢之后，转身离开，去楼下开了一间普通客房住下。第二天，楚依依还没起床，房门就被人强行打开。顾家人带着一群保镖闯进了房间。三哥顾轩怒喝一声：“楚依依，你给我起来！”楚依依被迫醒了过来。父亲顾建国冷着脸，把一份协议砸到他身上：“你快起来，把这份合同签了。”楚依依看了一眼，这是一份股份转让协议。不出他所料，顾家这是要逼他交出股份。股份是爷爷留给我的，我没有要转让的意思，我不签。那是我们顾家的股份，你都不把我们当一家人，有什么资格拿顾家的股份？看不出来你那么贪婪，居然想独吞那么多股份。你好好向明珠学学，明珠拿的股份都比你多。楚依依冷笑，顾明珠柔声开口：“依依，你别惹爸妈和哥哥们生气了，股份在你手里一点用都没有，你就签字，把股份转给爸爸吧。只要你签字，我就给你10万块补偿你，好不好？”顾父和哥哥们都一脸赞赏的表情，对于顾明珠的大度十分满意。楚依依被气笑了，30%的股份给他10万补偿，打发要饭的呢？如果我不签呢？是要股份还是要命？你自己选一个。就算你要股份不要命，等你死后，你的股份也是由我们这些亲人继承。我念在亲情的份上，给你选择的机会，你不要不识抬举。楚依依冷冷地看向顾建国：“这份协议我可以签，但我有2个要求。”“什么要求？”“给我3亿，再签一份将来无论发生任何事，你们都不用我赡养你们的合同。”你抢劫呢？居然开口就要3亿！明珠已经答应给你10万了，你居然还不满足，居然开口就要3亿，你可真是贪得无厌，满脑子只想着钱。你那些股份根本就不值3亿，你这是在敲诈。如果你们觉得我手里的股份不止3亿，那我给你们3亿，然后我立刻去立一份遗嘱。我若是意外去世，我就把名下的股份全部充公，我的父母兄弟全部无权继承。你们觉得怎么样？”顾家人异口同声地吼道：“不行！”“为什么不行？你们不是说我手里的股份不值3亿吗？”他们面红耳赤。别欺负我没见过世面，我拿到股份之后，特意去找律师咨询过，我手里的股份价值上百亿呢。我看在你们是我的亲人的份上，才打算只要3亿便宜你们的。你们也别想着杀了我继承我的遗产。在我去咨询律师的时候，我就立了一份遗嘱，如果我生前没有把股份转让出去就意外身亡了，我的所有财产都捐给国家，我的父母兄弟都无权继承我的任何遗产。顾家人气得肝胆欲裂。顾明珠悠悠说道：“没想到妹妹你心机这么深，竟然背着我们立下遗嘱。你从一开始就没把我们当一家人啊！你怎么对得起我们对你的好？”“闭上你的狗嘴，再敢在我面前表演茶艺，我抽烂你的嘴！”顾明珠咬着嘴唇，委屈的红了眼。三哥顾轩刚准备替顾明珠出头，楚依依抓去床头上的烟灰缸朝他打去：“你也闭嘴，别让我听见你的狗叫！”顾建国咬牙：“好，我答应你的要求。”楚依依跟着他们先去了银行，顾建国给楚依依赚了3个亿。楚依依特意让他写下自愿赠与，如此一来，日后顾建国想追回这笔钱都追不回了。接着他们去了律师事务所签署关于今后赡养的合同和股份转让协议。
楚依依立刻签了字。顾家人兴奋不已，一群人围着那张股份转让协议，眼睛都冒出了金光。他们一家人风风火火地前往工商部门，立刻就要拿着转让协议去办理股份过户。工作人员查询之后，对他们说：“抱歉，楚依依女士之前的确持有顾氏集团30%的股份，但今天早上8点钟，那30%的股份已经变更为其他人了。楚依现在持股数量为0，所以你们手里的这份股份转让协议是无效的。”顾家众人如遭雷击，不可置信地瞪大双眼。你说什么？楚依依名下的股份转让了，转给谁了？名字叫傅玉。顾建国两眼一黑，畜生！楚依依就是个畜生，他竟然把股份卖了，还卖给了竞争对手。顾建国气得全身颤抖，其他人也气得不轻。楚依依不仅提前把股份卖了，还空手套白狼，骗走了他们3个亿。此时的楚依依正心情愉悦地在商城里购物。正当他离开时，在商城门口遇到了顾家那群人。3哥顾轩指着楚依依的鼻子破口大骂：“楚依依，你太卑鄙了！你把股份卖了，还故意欺骗我们，从我们手里骗走3亿！你现在立刻去把股份要回来！”楚依依一脸无辜：“你们只是让我签转让协议，又没有问我股份还在不在我手里，怎么能算我骗你们呢？你们给我的钱是补偿给我过去20年的抚养费，可不是我骗你们的。”你这个孽障，你居然敢戏耍我们！今天我就打死你！顾明珠急忙劝道：“爸，别在这里动手，周围还有路人呢，万一被人认出来，会有损我们顾家名声的。把他带回家去，再慢慢教育他吧。”顾建国强压下怒火，对3个儿子说：“你们把这孽障绑上车，带回家。”大个儿哥3哥脸色阴沉地围住楚依依，准备把她绑走。但就在他们准备动手时，2个保镖不知道从哪里窜了出来，眨眼的功夫就出现在楚依依面前。“你们是什么人？你们快让开，这里没你们的事！我劝你们不要多管闲事。”我们是傅爷派来保护楚小姐安全的。傅爷说了，如果有人想伤害楚小姐，要不惜一切代价的保护楚小姐，就算闹出人命也没关系。顾家人气得肝胆欲裂，却不敢轻举妄动。楚依依，我们是一家人，你现在跟我们回家。楚依依一巴掌甩过去：“我昨晚说了，以后在外面看到我，别说认识我，我嫌晦气。”说完直接转身离开。此刻顾家众人的脸色都非常难看。我们顾家是倒了什么霉，才会出一个楚依依这种祸害？爸妈，楚依依把咱家公司30%的股份都卖给了竞争对手，这事绝不能就这么算了。他不跟我们回家，身边又有富裕的人保护，还不接我们的电话，都见不到他，又联系不上他，还能怎么办？顾明珠咬了咬唇，转眸看向顾燕：“大哥，楚依依不是你公司名下的艺人吗？你可以以老板的身份，让他按照你的要求做事。”顾轩突然想到了什么，他激动地说：“可以安排工作，现在股份已经拿不回来了，他有着富裕保护，我们报复不了他，但我可以换一种方式，让他付出代价。明珠不是要去参加一档荒野求生的节目吗？大哥，你把楚依依也安排进去，都有他签合同，要用他的愚蠢和恶毒去衬托明珠，这样一来，可以利用舆论提升明珠的人气，还可以让观众看到楚依依恶毒的一面，到时候他被网暴，我们也算是可以出一口恶气了。”顾燕点了点头，这个办法不错。他借了佣人的手机，拨通了楚依依的电话。喂，我是你大哥，你先别急着挂，我要和你聊聊工作的事。楚依依想起来自己被顾明珠拉进娱乐圈的时候，和他一起签了大哥的娱乐公司里5年合约，如今才过去1年，如果他想提前解约，需要赔4亿给顾燕。楚依依才意识到自己大意了，她烦躁地问道：“说吧，要给我安排什么工作？”下周明珠要去参加一档荒野求生节目，我会把你也安排进去。你入组之后的任务就是故意欺负和针对明珠，给她制造话题度，衬托她。楚依依思考片刻，开口道：“想让我答应你的要求，也不是不可以，但我有一个要求。”什么要求？参加完这档节目，你就主动和我解约，我无需赔付违约金。如果我按照你的要求做了，这档节目下来，我肯定会被全网黑和网暴，以后再也没有商业价值了。就算我继续留在你的公司，也赚不到钱。顾燕思考片刻，答应了他的要求。眨眼就到了节目开拍这天，导演拿着喇叭喊道：“咱们荒野求生节目是要求6位嘉宾靠自己的本事去原始森林里度过7天7夜的时间。另外，咱们节目是以24小时直播的方式进行网络直播的，大家记住，无论何时，无论发生任何突发状况，都要好好表现，会一直有人看着你们的一举一动，切记切记。”说完后，一行人出发了。几小时后，他们进入了原始森林区域。导演开口说道：“现在时间不早了，太阳已经开始落山了，你们要抓紧时间准备今晚的落脚点和晚餐。”顾明珠提议：“这样吧，我们组队一起行动吧，我们都没有野外生存经验，
分开行动的话太慢了，大家也不知道要做什么。大家组队的话，做事更有效率。结果所有人都不想和楚依依一组，顾明珠心中暗喜，表面却装出一副大度的模样。依依，你和我一组吧，我们一共分2组好了，一组负责找地方过夜，另一组去找食材。依依，你和我还有顾轩一组，一起找过夜的地方。佳佳和修涵还有段哥去找食物，大家觉得怎么样呢？楚依依嫌弃地瞥了一眼顾明珠，你们少来沾边，我才不要多5个拖后腿的累赘，我一个人会更轻松。顾轩怒不可遏地骂道：楚依，你真是不识好歹！明珠她不计前嫌想帮助你，你竟然还口出狂言，说我们是累赘，你好得很！希望你能嘴硬到底，以后别求着我们帮你。这句话我原封不动的还给你，以后别来求我帮你们。你放心，这辈子老子都不会去求你。顾明珠委屈地咬了咬唇，眼眶有些泛红。依依，你能不能别任性了？你一个人会有危险的。闭嘴吧，你才是最大的危险，只要你离我远一点，我就不会有危险。既然你执意要单独行动，那我就不拦你了。张佳佳见楚依依有些可怜，小心翼翼地开口：楚依依，要不你和我组队一起去找食物吧？你一个人又要准备晚餐，又要掌落脚点，肯定来不及，大家一起有个照应。秦修涵和段江皱了皱眉头，但没有出言劝阻。楚依依还没开口，顾轩就恶狠狠地道：谁都不准和他组队，今晚任何人都不准给他帮助，他自己不是能耐吗？我看他今晚怎么过。楚依依嗤笑一声，无所谓地背着背包，率先进了森林。楚依依走了一会儿，看到前方有一只兔子。楚依依弯腰从地上捡起一块石头，手指轻轻一弹，石头从指尖飞出去，精准地打在了兔子的脑袋上。兔子瞬间倒地，跟拍的摄影大哥一脸震惊。我去，武林高手，运气好。楚依依捡起兔子就往回走，她走到河边，从背壕里拿出折叠刀，开始处理兔子。正巧这时顾明珠经过，看到这血腥的一幕，忍不住尖叫出声。依依，你好残忍啊，你动作还这么熟练，平时没少杀小动物吧？楚依依把掏出来的内脏直接砸到顾明珠身上。滚！依依，你太过分了。顾明珠红着眼眶跺了跺脚，却只能流着眼泪跑去找衣服换。过了一阵，天色已暗，张佳佳3人从森林里出来，毫无收获。而此时，楚依依已经烤好兔子，开始吃了。张佳佳想求助导演，发现导演和工作人员正在吃奇怪的果子，突然这些人集体抽搐倒地，口中吐着鲜血。不好，果子有毒，快送他们去找医生。那些没吃果子的工作人员赶紧扛着那些昏迷的人上了游轮，接着游轮启动，快速地远离了森林。嘉宾们懵了，整个过程不过几分钟，节目组的人就全都走了，留下他们几个手无缚鸡之力的艺人在这荒郊野岭。张佳佳跑到河边，对着游轮大喊：导演，你们回来把我们带上啊！你们把我们留在这里，我们要怎么办啊？可游轮上乱成一团，根本没人注意到他们就这样眼睁睁地看着游轮开走了。张佳佳急得快哭出来了。我们被丢在这里，这可怎么办呀？段江年龄稍微大一些，沉稳的道：先别着急，工作人员到了那么多人，他们肯定很慌，暂时把我们忘了也正常，等他们冷静下来之后，肯定会想起我们的，我们现在只需要耐心等待即可。就在这时，顾明珠和顾轩也从森林里走了出来。抱歉了各位，我们没有找到适合晚上睡觉的地方，我看这片空地就不错，我们今晚就先在这片空地上打地铺吧。我和哥哥捡了一些干草给大家打地铺。导演呢？摄影组呢？工作人员呢？怎么全都不见了？他们去哪了？刚才导演和大半节目组的工作人员吃了野果中毒，集体中毒昏迷，没吃果子的人开游轮把他们带走送医了。那你看地上的血迹，就是他们刚才吐的，血都还没干呢。工作人员全都走了，一个都没留下，那我们不拍摄了吗？出了那么大的事，导演都倒下了，拍摄自然也无法进行了。等工作人员联系上投资方，重新派新的导演组过来吧。顾明珠见没有摄像头拍摄，脸上的温柔也收了起来，露出了些许厌烦。他看向张佳佳几人，问道：你们找的食物呢？张佳佳扬起手里的野菜，就只找到了这些。顾明珠脸色更难看了。我和哥哥辛辛苦苦为大家晚上能睡个好觉而努力，你们3个人竟然只找到一把野菜，这东西给猪吃，猪都不吃。我和哥哥去找干草的时候，都看到好几只瘸腿的鸡，你们3个人竟然连瘸腿的鸡都抓不住，真没用。我们也很努力很辛苦呀，但那些鸡和兔子跑得那么快，我们抓不到也很正常。你还好意思说我们？你们不是也只捡了一堆杂草回来吗？那点杂草都不够一个人睡的，我们这么多人晚上怎么睡呀？
你在怪我吗？张佳佳被他的眼神吓到了，往后退了一步，摇头道：“我没怪你，我只是随口说说。”他知道顾明珠的哥哥在娱乐圈里的地位，他可不敢得罪顾明珠，否则他事后会在圈子里混不下去的。既然你们嫌弃这些干草，那今晚你们就自己解决睡觉的问题吧。顾明珠看向吃着烤兔的楚依依，忍不住又咽了口口水。哥哥，我在森林里走了一下午，肚子好饿。我帮你去要点吃的。他们5人往楚依依那边走去。顾轩站在楚依依面前，趾高气扬的命令：“你把兔肉分1半给明珠。”依依，你怎么能用这种态度对三哥呢？你也管。依依，你别太过分了，我们也是关心你，才会主动来和你缓和关系。你怎么能用这种态度对我们？现在节目组走了，荒郊野地的就只剩下我们几个人，没有我们的照顾，你晚上一个人怎么过？我装备齐全，一个人想怎么过就怎么过，要考虑今晚怎么过的人是你们，不是我。顾明珠气得脸色青一阵红一阵。楚依依，你真是越来越不像话了。明珠是在关心你，你竟然这么不领情，还出言讽刺，你什么时候变得这么尖酸刻薄了？你能不能学一学明珠？哪怕你能有明珠1/10的懂事，我们也就不会不喜欢你。谁稀罕你们的喜欢？我就当你是在赌气。你现在好好的向明珠道歉，保证以后好好重新做人。等回去之后，我就替你向爸妈求情，让你重新回到顾家。楚依依抬眸，用看白痴的眼神看向他。谁稀罕回你们顾家？你们顾家没一个智商正常的，我怕离你们太近，会被你们影响智商。你们求我，我都不会回去。顾明珠又气又饿，加上没有镜头拍着，她也懒得装了，咬牙切齿地说道：“三哥，别和他说那么多废话了，直接动手给他点教训吧。他处处针对我，还把家里的股份私自卖钱，对我们又打又骂，我们早该教训他了。”没有镜头拍着，顾明珠也懒得装温柔了。三哥，别和他说那么多废话了，直接动手给他点教训吧。他处处针对我，还把家里的股份私自卖钱，对我们又打又骂，我们早该教训他了。你还真会颠倒黑白，我卖掉的股票本来就属于我，如果不是我的股票，我又怎么可能卖得掉？在诬陷我之前，好好动动你发育不全的脑子。顾明珠气得差点吐血，她没有理会楚依依的话，而是看向另外3人。楚依依她侮辱我，针对我，你们如果站在我这边，和我一起教训她，等回去之后，我就让我哥哥给你们资源，至少每人给你们1部顶级影视资源，还给你们推荐高奢代言。3人都心动了，这个好处对他们而言诱惑很大，可是他们也有所顾忌。我们一起欺负他，要是被别人知道了，这影响不好吧？导演组都走了，又没人看见，只要我们不说，谁会知道？他要是敢自己乱说，我们只要不承认，再反过来说是他针对我们，你觉得网友是会相信我们这么多口碑好的艺人的话，还是会相信他一个满身黑料的人的话？3人听他这么说，顿时放下心来了。他们齐声说道：“哈，我们都听你的安排，你说要怎么做吧。”去把他手里的烤肉抢过来，还有他的背包，我看到他带了帐篷，还有充气床，我们今晚有地方睡觉了。3人听了顾明珠的话，都沉着脸看向了楚依依，带着敌意向他靠近。然而他们不知道的是，森林里安装了很多微型隐藏摄像头，网上的直播一直没有中断过。此时直播界面突然出现了导演的身影，在满屏的议论中，导演笑容满面地说道：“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们没有中毒，抱歉让大家担心了。这是我们全新拍摄模式，用隐藏摄像头进行秘密拍摄，展现艺人最真实的一面给大家。当然，我也提醒过他们，拍摄过程中可能会进行隐藏拍摄，让他们随时注意形象。我还把这点写到了合同里。好了，接下来请大家继续观看吧。”现场，楚依依、顾明珠等人都不知道有隐藏摄像头。此时，在顾明珠的怂恿之下，张嘉佳和秦修涵以及段江都已经围到楚依依身边，准备动手抢她的物资。楚依依冷冷地看向那3人：“我和你们没有仇，你们现在收手，我不会伤害你们。”你主动把登山包和烤肉交出来，我们也不伤害你。别那么自私，大家都没东西吃，只有你一个人在吃独食，你过意得去吗？你自觉一点吧。看来你们和顾明珠和顾轩是一路货色，虚伪自私、毫无道德与人性的败类。既然他敬酒不吃吃罚酒，那就直接抢，再打他一顿，让他长点教训。想打我？怎么打？他忽然站起身，眨眼的功夫就到了顾明珠面前，狠狠的一巴掌甩到了顾明珠脸上。是这样打吗？接着他又快速的踹了一脚顾轩，还是这样？再转手一拳捶到秦修涵眼睛上，或者这样？反手又一拳捶到段江胸口，把他一拳打飞2米远，然后一脚踹到张嘉佳的后腿窝，张嘉佳扑通一声双膝跪地。你们想用哪种方式打我？众人都惊呆了，还是顾明珠最先回过神。啊，楚依依，你居然打我，我要杀了你！顾明珠尖叫着扑向楚依依，
楚依依往旁边一闪，扑通一声，顾明珠扑了个空，摔到地上，啃了一嘴的泥，牙齿还被磕掉了半颗。他气得又哭又叫：三哥，你看楚依依，他就知道欺负我，你要帮我报仇啊！楚依依，你怎么变成这样了？你为什么总是针对明珠？我只不过是按照你们的要求行事，怎么就成故意针对她了？虽然你签了合同，要在节目上欺负明珠凸显她，但现在没有在拍摄，你不可以欺负明珠，而且你欺负也要有个度。你一见面就串明珠，还把内脏砸到明珠身上，这些都太过分了。抱歉，为了不让你们钻漏洞，在导演发出拍摄结束的信号之前，我都要按照合同去做，免得到时候你们说我划水，要和我耍赖。楚依依转身走回火堆旁坐下，懒洋洋地对他们说：你们不是我的对手，不想继续挨打就滚远一点。顾轩咬了咬牙，扶起顾明珠转身离开。顾明珠满脸怨恨：三哥，我们就这样走了吗？他打了我，还害我磕掉半颗牙，我不甘心。不走还能怎么办？我们又打不过他。另外3人也只能跟在顾轩和顾明珠身后一起离开。天色已经完全黑了，楚依依搭起来帐篷，接着走到河边简单的洗漱。等她走回原地的时候，她的脸瞬间黑了，因为她的帐篷不见了。楚依依简单洗漱完回来，发现她的帐篷和其他所有东西都不见了，不用想都知道是谁干的。那群废物，正事不会干，小偷小摸的勾当倒是干得得心应手。楚依依拿着手电筒向顾明珠他们的方向走去，走了没多远，便看到了他们的身影。他的帐篷也在，他背包里的东西已经全部被倒出来，乱七八糟的散落在地上。顾明珠坐在帐篷口，正拿着一瓶驱蚊露在往身上涂抹，一边涂还一边抱怨：森林里太多蚊子了，我都被咬了好多包，这种鬼地方以后我再也不来了。哼，明珠，你涂完了没？给我也涂一点吧，我也被咬了好多包。这驱蚊露就这一小瓶，我一个人都不够用呢，你自己想办法吧。张佳佳咬着唇，幽怨地看着顾明珠。这驱蚊露明明不是顾明珠的，她居然想占为己用。可碍于顾家在娱乐圈的地位，她不敢和顾明珠作对，只能把委屈憋回肚子里。楚依依从草丛后面走了出来，冷冷地看向顾明珠：我的东西用着舒服吗？顾明珠被楚依依吓了一跳，下意识地往顾轩身后躲。你来这里做什么？你不是说不和我们组队，要我们和你保持距离吗？你现在干嘛跑来我们的地盘？你觉得我为什么会来找你吗？我又不是你肚子里的蛔虫，我怎么知道？你可真能装傻，去偷我东西的时候怎么不犯傻了？别把话说的那么难听，我们是一家人，借用一下你的东西而已，你别那么小气。爷，你们都没问过我，就把我的东西拿走了，这叫借，不问自取就是偷。那么小气干嘛？借用一下你的东西而已，等用完之后再还给你就是了。你要是不满意，回去后我打一笔钱给你，就当是买下你这些东西的费用，我以10倍的价钱买下你的这些东西，这总行了吧？不卖，现在立刻把我的东西还给我。顾明珠立刻把手里的驱蚊水往身后藏，伸手护住身后的帐篷。这些东西现在都是我的了，你休想抢走。不还是吧？那我只能自己动手拿了。顾明珠被楚依依打过几次，对她已经有心理阴影了。看到楚依依向自己走来，尖叫着拉住顾轩：三哥，这个疯子又来了，你快拦住他，别让他靠近我。顾轩硬着头皮，不情不愿地放软声音：其他东西你可以先拿一部分回去，但这帐篷和驱蚊水你就先借点明珠用用吧。一样都不借，属于我的东西我全都要拿走。你能不能有点上心？明珠她从小娇生惯养，身体娇贵，吃不了苦，没有帐篷和充气床，你让她晚上怎么休息？帐篷给她了，我睡什么？你和明珠不一样，你从小在贫民窟长大，吃惯了苦，多吃点苦也没什么大不了。你今晚就在草地上将就一晚吧。抱歉啊，依依，我天生娇贵，不像你天生敏健，能吃苦耐劳，所以就麻烦你多吃点苦喽，发挥你在贫民窟锻炼出来的吃苦耐劳的品质。多谢你们，否则我都不知道厚颜无耻的人在现实中长什么样。你骂我厚颜无耻，你才厚颜无耻，你凭什么骂我？楚依依，你太没教养了，不是打人就是骂人，你什么时候才能懂事一点？你们有什么资格说我？我从小吃苦，所以我就活该一辈子吃苦吗？可你们别忘了，娇生惯养的人本该是我，是顾明珠他妈坏心眼，把我和他交换了，还不好好养我，把我丢去贫民窟，让我被迫吃苦。顾明珠她的荣华富贵，她的锦衣玉食都是偷来的，怎么就成了天生娇贵？我被她和他妈害得在外面吃苦受罪，差点死在外面，就是活该吗？就是天生命贱，一辈子都要吃苦受罪吗？他一个既得利益者，贪婪自私的那么觉得就算了。顾轩，你身为我的血亲，也说出这种话，你说你是不是脑子有病？你不是脑子有病，你根本就是没有脑子。
你们整个顾家的人都是一群连狗都不如的蠢货，以后少来和我沾边。有你们这种没脑子的亲人，我嫌晦气。楚依依一脸的厌恶，要是可以，她真想进行基因改造，彻底断了和顾家的联系。和顾家人有着相同基因，她都觉得晦气。顾轩声音都在颤抖，有些底气不足，又带着几分愧疚。你瞎说什么？你和明珠被交换的时候，她也才刚出生，她懂什么啊？你受的罪和明珠没有任何关系，你不该怪她的。我们现在向着明珠，还不是因为你回家后总是惹是生非，老是算计明珠，把家里搞得乌烟瘴气的。最近你更是过分，对爸妈还有我们大打出手，你这样我们能喜欢你们？你们挨的每一顿打都是你们应得的，少在这里委屈。我刚回家时是什么样子，你是不是忘记了？我对你们态度的变化都是你们逼的。我不想和你们说那么多废话，现在我只想拿回我的东西，快交出来，否则我就要动手了。楚依依现在非常后悔刚回顾家那天没有把他们揍一顿就直接离开，还在他们身上浪费了那么多时间，差点把命都丢在顾家。我知道你本性并不坏，你变成现在这样，的确有我们一部分原因，但更大的原因还是因为你善妒。过去的事我们都不说了，我们都给彼此一次机会吧。你好好改过自新，变回从前的样子，我们也会尽量对你好。但你要和明珠好好相处，明珠她毕竟和我们一起生活这么多年，我们不可能割舍掉和她的亲情。我希望你能理解。顾明珠压下内心的不满，脸上露出一抹温柔的笑容。依依，你就听三哥的吧，只要你能好好的改过自新，以前你对我做过的事，我都不和你计较了。我们好好相处，一起孝顺爸妈，别让他们操心了。顾轩温柔地看向顾明珠，还是明珠识大体，从小接受好的教育果然还是有用处的。接着又转头看向楚依依，依依，你今晚就和明珠一起睡帐篷吧，你们姐妹也可以趁机增进一下感情。既然三哥都开口了，那我就听三哥的，把我的帐篷分一半给你睡，让你今晚和我一起睡帐篷吧。楚依依好笑地看着顾明珠，你说什么？我说我愿意把我的帐篷分一半给你睡，让你今晚和我一起睡帐篷。你再说一遍，谁的帐篷？顾明珠脸上的笑容一僵，脸色青一阵红一阵。明珠都主动低头向你示好了，你就别那么斤斤计较了。想占我的东西，分一半来给我示好，你们脑子是不是被驴踢了？谁的帐篷这重要吗？不管帐篷是不是明珠的，她愿意分一半给你睡，都证明她心善，你又何必那么斤斤计较？你就不能像明珠一样大度一点吗？楚依依翻了个白眼，她不想再和这种没脑子的人废话。楚依依冷冷地看向顾明珠，我数3声，立刻把我的东西收拾好还给我，别逼我自己动手，你承担不起我的怒火。顾明珠咬了咬唇，就算这些东西是你带来的，但他们现在在我手里就已经是我的东西了，你休想抢走我的东西。顾明珠看向另外3人，愤怒地说道，你们还愣着干什么？快就好准备阻拦他啊！秦修寒和段江还有张佳佳立刻从看戏模式切换出来，赶紧爬起来，每人拿起一根手臂粗的木棍。楚依依，你别和我们对着干了，你向顾明珠道个歉，然后和我们一起组队吧，否则你一个女孩子，晚上一个人在森林里很危险的。虽然我讨厌你，但我也不想你死在森林里。只要你肯道歉，我就同意让你和我们一起组队。之前我们是没反应过来，才被你殴打了。现在我们做好准备，你一个人是打不过我们这么多人的，你还是别闹了，低头认输吧。3声落下，楚依依没有和他们废话，抬脚向前。秦修寒和段江拿着木棍挡在他面前。楚依依，别赌气了，我们并不想欺负女人，别逼我们真的对你动手。认错并不可耻，道歉吧。楚依依冷笑，错，我何错之有？错的是你们这群眼瞎的无耻之徒，抢了我的东西还逼我道歉。9年义务教育就教出你们这种货色，一群脑残。楚依依快速地踹出2脚，把段江和秦修寒踹飞出去，他们狼狈倒地，发出2声惨叫。张佳佳吓得一哆嗦，害怕的赶紧躲开。楚依依径直向顾明珠走去，顾明珠尖叫一声，三哥。顾轩立刻张开双臂，挡到顾明珠面前。楚依，顾轩话没说完，也被楚依依一脚踹飞。顾明珠吓得全身颤抖。我还给你，你别打我。忘了。楚依依左右拍弓，在顾明珠脸上狂扇，顾明珠被扇的叫都叫不出来，脑袋被扇得快速的左右一晃。等楚依依停下来，她的脸已经肿得像猪头一样了。楚依依像丢垃圾一样把顾明珠丢到一旁，顾明珠脑袋已经被打懵了，被丢到地上也没回过神。楚依依懒得管她，开始收拾自己的东西。她看到自己的驱蚊露被用掉了半瓶，气得火冒三丈。
在收拾好东西离开之前，忍不住又去踹了顾明珠一脚。马德，要是杀人不犯法，老娘非得撬开你的脑子看看，你脑子里装的是不是屎？又蠢又自私，废物东西！楚依依，你适可而止，明珠已经被你打成这样了，你还不肯罢休，你怎么那么恶毒？楚依依愤怒地踹了他一脚。闭嘴，你也一样，垃圾东西！顾轩在地上打了一个滚，脑袋磕到了地上的石头，他也懵了。楚依依冷哼一声，拿着自己的东西回到自己的基地。在楚依依走后不久，顾明珠终于缓过劲来了。三哥，他一头扑进顾轩怀里，哭得上气不接下气。三哥，我好痛，楚依依她好过分，我对她那么好，她还那么残暴的打我，我都被她打毁容了。我长这么大，从来没受过这种羞辱和委屈。三哥，你要为我报仇。顾明珠哭得伤心欲绝，顾轩听得心疼不已。明珠，你放心，我不会让你白单受委屈的。楚依依，你给我等。为这几天事情的发酵，直播间背后的观众也真正看清了众人的面目，婉儿开始支持楚依依，节目热度也开始攀升。第二天，天色刚微微亮，楚依依就起床了，空气真好。很快，微博上出现了一条热搜：井号荒野求生一节已上线，速来井号。随着这条热搜的上升，直播间人数也开始迅速攀升。楚依依去河边简单洗漱完，转身走进了森林，帐篷和其他装备她就放在原地。她不信顾明珠他们还敢来偷。楚依依在森林里捡了4颗鸡蛋，采了一些蘑菇。可等她回到住处，眼前的一幕让她傻眼了：20-30只猴子正在她扎营的地方翻搅着她的帐篷和登山包。帐篷和充气床已经被撕成碎片，登山包里的东西也被倒了出来，散落一地，一大半的东西都已经被猴子弄坏。楚依依脸色僵住，血压开始迅速升高，怒火在心里熊熊燃烧。哪里来的泼猴，竟然毁了我的帐篷和行李！楚依依怒吼一声，发疯似的冲向猴群。楚依依一个巴掌扇飞一只，一脚踹飞2只。猴王上来也被楚依依哐哐2下打得眼冒金星。猴子们都震惊了，猴王当机立断，发出信号让猴子们撤退。别跑，毁了我的东西，别想就这么走了，老娘要扒光你们的猴毛！楚依依怒火中烧，她把腿追进森林，她的速度极快，猴子们都惊呆了，直播间里的观众也全都惊呆了。有人把楚依依在地上阴暗爬行、荡树藤去追猴子的视频录屏发到微博上。井号楚依依大战猴群，井号瞬间登顶热搜，楚依依瞬间爆火全世界。森林里，楚依依一把抓住精疲力尽的猴王，一个大逼斗扇到他的脸上。就是你带着这群泼猴破坏我的东西，敢抢我的东西，就算你不是人，老娘也不放过你！楚依依对着猴王一顿拳打脚踢，随后楚依依把猴群的所有猴子都一一抓住揍了一遍。最后，地上躺了一地的猴子，那些猴子全都鼻青脸肿，他们看着楚依依，眼神充满恐惧，身体瑟瑟发抖。你们应该庆幸你们是保护动物，否则看我不剁了你们的手脚，你们怎么和峨眉山的泼猴一样讨厌呢？那么喜欢破坏别人的东西，下次再敢去碰我的东西，就算国家2级保护动物的身份，也保护不了你们。弄坏了我的帐篷和行李，还害我毁了我的早餐，呸！一群垃圾！楚依依吐了一口唾沫，然后荡着树藤往回走。路上，他抓了一只在下蛋的鸡，把鸡和蛋一起带回去。回到驻扎地，楚依依把能用的东西整理好，不能用的丢到一边，随后开始做早餐。烤鸡和蘑菇的香味飘得很远，顾明珠和顾轩、秦修涵、段江、张嘉佳，他们5人都闻到了。好香啊！楚依依已经开始用餐了呀，有烤鸡的味道，好香，还有煮蘑菇的味道。楚依依真厉害，竟然还能找到的蘑菇，把鸡烤得这么香，太诱惑人了，我肚子又开始叫了。其他人也忍不住咽了口口水，纷纷转头看向楚依依所在的方向。节目组怎么还不派人来？都过去这么久了，他们也该发现我们被留在了森林里，重新派人来接着拍摄，或者接我们回去了吧？怎么还是没人来？节目组到底搞什么鬼？等见到他们，我一定要好好和他们算账。众人的脸色都很不好看。我好饿呀，你们去找点吃的吧，也不知道节目组什么时候会来，我不想这么干等着了。好，我们先弄点吃的吧，吃饱了继续等。秦修涵、段江，我们3个男人去找食物，让2个女孩在这里继续等。秦修涵和段江站起身。好，3个男人信心满满的进了森林，他们都觉得楚依依每次都能那么轻松的抓到猎物，他们也能。明珠，我们先去捡一些干木柴吧，等他们打猎回来，就可以直接生火烤肉了。你竟然命令我做事，还是要我去做那种农民才做的低贱活？我没有命令你的意思，
我只是提议。我才不去捡木柴，我做不来那种事。你既然提议了，那你就自己去吧，记得多捡一点。我们5个人要烤的肉比较多，少了烤不熟。张佳佳一张脸青红交加，最终她什么也没说，一个人郁闷的去捡木柴了。她没楚依依的胆子，敢和顾明珠叫板。顾明珠坐在河边，一边闻着烤肉的香味咽口水，一边继续向河道远方张望。怎么还不来？该死的节目组，你们最好全死了！过了将近1个小时，顾轩和秦修寒、段江才从森林里出来。顾明珠看到他们手上空无一物，脸色瞬间一沉。哼，你们怎么空手回来了？猎物呢？猎物都跑进森林深处了，我们走了很久才发现几只鸡的踪影，但它们今天变得更敏捷了，跑得太快，森林里又太多草木遮挡，一眨眼的功夫它们就跑没影了，我们抓不着，只捡到几颗鸡蛋。他说着，从口袋里掏出4个鸡蛋，段江掏出3个，顾轩也带了4个，一共11个鸡蛋。我们5个人一共11个鸡蛋，每人2个，还多出1个呢。先凑合着吃了垫垫肚子吧，等节目组来了再问他们要点吃的。我不喜欢吃鸡蛋，你又不是不知道，为什么楚依依每次都能抓到猎物，你们却一次都抓不住？你们还是男人呢？3个男人比不过楚依依1个女人，你们丢不丢脸？顾明珠看到顾轩3人空手而归，气得破口大骂。秦修寒怒火也上来了。楚依依是女人，你和她一样也是女人，她能做到的你凭什么做不到？你自己去抓，你要是能抓到，才有资格来骂我们，否则你一个什么都没贡献过的人，没资格在这里逼逼赖赖。顾明珠愤怒地瞪向他，你敢骂我？我不和你们组队了，我手里的鸡蛋都是我自己捡到的，我拿着我的东西自己弄。我去和修寒一起吧，他一个人不安全。说完，2人拿起自己的背包，重新去找驻扎的地方。张佳佳也想跟他们走，但顾明珠一个眼刀看过去。你也要和他们走吗？张佳佳尴尬地扯了扯嘴角，连忙摇头，没有，我就看一眼。他的咖位没有秦修寒和段江大，不敢像他们一样和顾明珠对着干。哼，谅你也不敢。顾轩沉默地把鸡蛋放下，顾明珠似乎才意识到自己刚才不小心把顾轩也骂了。三哥，我刚才不是骂你，在我心里，三哥你特别厉害，就像战无不胜的超级英雄一样，你是我的偶像，在我心里你最棒了。抓猎物那种农活，哥哥你从来没接触过，抓不到也很正常。顾轩的脸色稍微好看了一些。先把鸡蛋弄熟了吃吧。他们没有锅，只能把鸡蛋放在火上烤，大火烧了5分钟。突然，4个鸡蛋全爆炸了。怎么回事？什么东西炸了？顾明珠惊慌失措，惊恐地躲到顾轩身后。别怕，是鸡蛋爆炸了，现在没事了。鸡蛋怎么会爆炸？我记得鸡蛋不能放进微波炉里加热，会爆炸，没想到放火里烤也会爆炸。那4个鸡蛋是我们的午餐，现在鸡蛋都爆炸了，我们吃什么啊？顾明珠愤怒地看向张佳佳，你为什么不提醒我们？你是农村出生的，这种常识你肯定知道，你是故意不说，害我没东西吃，是不是？不是，我没有故意不说啊，我也不知道鸡蛋会爆炸。你以为我会相信你吗？你一个农村人，怎么可能不知道这种常识？我没烤过鸡蛋，真的不知道。你还敢顶嘴？因为你的疏忽，我和哥哥的午餐都没了。你现在自己去森林里帮我们重新找食物，找不到就不用出来了。我一个人去吗？我害怕。少在这里装柔弱了，你一个农村出生的，会害怕进森林？你别以为我不知道你在想什么，你是故意装害怕，想让我哥哥和你一起进森林，想借机勾引我哥哥吧？我没有，呵呵，你别白日做梦了，就凭你也得想勾引我哥哥，你的身份进我们家当佣人都不配，有点自知之明。张佳佳气得发抖，我真的没有要勾引你哥哥的意思。如果你真不想勾引我哥哥，那你就自己进森林去找食物，用行动证明，而不是口空狡辩。张佳佳咬了咬唇，最终只能红着眼眶，一个人走进了森林。呵，妖虫小技，还想骗我？顾轩怔怔地看着顾明珠，眼里满是震惊和陌生。眼前的顾明珠，他有些不认识了。这个刻薄刁蛮的顾明珠，真的是他那个温柔懂事的妹妹吗？明珠，你怎么变成这样了？张佳佳她一个女孩子，一个人进森林不安全，你不该逼她进去的。万一她迷路或者出什么意外怎么办？顾明珠嘟起嘴，委屈的红了眼眶。三哥，你居然为了一个外人教训我！你做的不对，我身为一哥，教你改正，这不是教训，是为你好。顾明珠的眼泪瞬间掉了下来，委屈的抽噎。我被丢在这种破地方，身上被蚊子咬得到处是包，脸被楚依依那个坏女人打肿都快毁容了，牙齿磕到半颗，晚上睡草地，睡得全身都疼，还从昨天早上到现在都没东西吃。我受了这么多委屈，心情不好，发了点脾气，语气差了点而已。哥哥你就为了外人怪我，一点都不关心我。哥哥你变了。
顾轩见他掉眼泪，瞬间慌了。对不起，是哥哥错了，你别哭了，哥哥不怪你了。明珠做什么都是对的，是节目组的错，让你受了这么多委屈。另外那几个人也错了，他们看到你受这么多委屈，还不体谅你，不知道顺着你，他们都是坏人。等回去之后，哥哥会帮你出气的，尤其是楚依依。好，哥哥你要说话算数，其他人就算了，楚依依一定不能放过他。我会让楚依依付出代价的。顾明珠眼神变得阴险狠毒。楚依依，我不会放过你的，我要让你生不如死。此时，直播间背后的观众着实被气得不轻。卧槽，气得我血压都升高了。顾明珠怎么那么坏，居然把张佳佳一个人赶去森林里找食物？这要是真的荒野，没有节目组的人在暗中把危险驱离，张佳佳遇到危险，他负责吗？顾轩的脑子是摆设吗？顾明珠说什么他就信什么。楚依依才是他的亲生妹妹啊，他居然为了一个假妹妹要报复自己的亲妹妹，他脑子没事吧？你们看到顾明珠那阴狠的笑容了吗？看得我后背发凉，太可怕了。哈哈哈，这个节目把顾明珠的真面目都拍下来了，真期待他知道真相的那一天啊！张佳佳进森林里只捡到了2枚鸡蛋，顾明珠看到，气得对他破口大骂，然后把鸡蛋抢过来，他和顾轩一人1个。张佳佳继续饿着肚子，张佳佳不敢有丝毫怨言。节目组到底怎么回事啊？他们怎么还不来接我们？好像啊，楚依依又在烤什么？哥哥，我们过去看看吧。顾轩点了点头。楚依依正在烤鱼，顾轩和顾明珠还有张佳佳向他这边走来。楚依依只是把他们当成空气。过了10几分钟，烤鱼和蘑菇鱼片都好了，楚依依开始吃喝。依依，你做了这么多菜，你自己一个人肯定吃不完，分点给我们吃吧。喂，这么多东西，你吃不完也是浪费，咱们要节约粮食，不能浪费食物，否则会损阴德的。哥哥也是想帮你。喂，依依，我们是一家人，你不能吃独食，分一点给哥哥吧。少来攀亲，我们早就不是一家人了，忘记我警告过你的话了吗？以后在外面见了我，别说和我是一家人，我嫌晦气。我出钱买可以了吧？你让我和明珠吃一点，等回去之后我给你钱。楚依依抬眸，似笑非笑地看向他。你当真要买？我当真要买，你开个价吧，就算高于市场价，我也买得起。一个人100亿，2个人就是200亿，你们答应了我就给你们吃。顾明珠气愤地瞪大双眼，你穷疯了吧？你就算煮的是金子，也不值这个价钱啊！是啊，我穷疯了，毕竟你亲妈当年把我抱走之后，就把我丢去了贫民窟，不像你从小锦衣玉食，每月零花钱几10万，和你相比，我可不是穷疯了吗？你别针对明珠，明珠妈妈做的事与她无关，你受的苦不是明珠造成的。况且明珠她亲妈已经为当年做的错事付出了代价，你还想怎么样？她是他妈做坏事后的既得利益者，我凭什么不能针对她？你说她妈妈付出的代价，是指你们把她开除，然后帮她购买别墅，让她过好日子的代价吗？这代价可真大呢。你怎么知道？顾明珠跪下求你们放过她亲妈，我可听得一清二楚。我还听见你说，若是没有她亲妈当年把我和顾明珠交换，你们就没有顾明珠这么好的妹妹和女儿。所以你们一家子为了感谢那个罪魁祸首保姆，不仅替我原谅了她的罪行，还给她买别墅，给她一大笔钱让她颐养天年。你们还商量着为了蒙骗我，故意骗我说那个保姆被你们送去坐牢了。顾轩被堵得说不出话来。你怎么能偷听别人说话？果然是个没教养的。对，我没有你们那么好的教养，毕竟我做不出心安理得享受别人的人生，还想整死对方那种事，我也做不出感激一个害自己亲妹妹受苦受难的人这种事。你们这种教养，我可不敢学。顾轩脸色苍白。依依，三哥，你别听楚依依乱说，我从来没有想过要害她，我平时都是劝你们包容她，你都忘记了吗？楚依依，你现在只会往明珠身上泼脏水，根本没办法和你沟通。我现在也没心情纠正你，等回去之后，我会和爸妈商量，帮你请心理医生看看。我觉得你比我更需要看医生，但你需要看的是精神科医生。我很怀疑你脑子是不是有病，或者是你们顾家天生脑残。我现在不想和你吵，我只问你能不能主动把东西分给大家吃。不分。你太自私了，我身为你哥哥，今天就好好教教你，我们一起上，把他绑起来，让他长长教训。他要是反抗，就直接动手打他。他从小吃苦，皮糙肉厚，打几架没事的。所有人都饿惨了，他们开始从周围找武器，然后把楚依依围起来，一定要把楚依依制服，抢走她的食物。楚依依用看白痴的眼神看着他们。看来白痴是会传染的，一个顾轩把所有人都传染成白痴了。依依，你现在服软还来得及，不到万不得已，我不想伤害你。滚！既然你执迷不悟，那就别怪我了。他挥了挥手，大家扬起手里的武器，向着楚依依动手。
一阵噼里啪啦之后，楚依依拍了拍手，一脚把顾明珠踹开，看着倒了一地的众人，你们是不是失了智了？我已经打过你们2次了，你们还敢来挑衅我？之前你们不怎么饿的时候都打不过我，现在饿了这么久，就更没机会了。还是说，你们觉得之前是你们发挥失常？都给我滚！别在我面前影响我的食欲。他们非常不服气，但也只能灰溜溜的离开。此时，顾家人也在看着这档直播。前阵子忙股份转移的事情，好不容易今天才空下来看看他们宝贝女儿参加的节目。刚进直播间时，他们看到上亿的在线观众，都惊呆了。我的天哪，怎么会有这么多人在看直播？这档综艺这么火吗？这些观众一定是冲着明珠去的。明珠漂亮、优雅、善良识大体，吸引到这么多人也正常。毕竟是我们从小宠到大的小公主，她这么优秀，证明我们的成功。这次明珠如愿的火了，她一定会成为全娱乐圈最火的明星。明珠不愧是我们最骄傲的小公主，她永远是我们的骄傲，不像楚依依那个逆女。好好的，提那个逆女干什么？别影响我们的食欲。别说那么多了，快点进直播间吧。依依一脚把鼻青脸肿倒在地上的顾明珠踹开，顾家人一进直播间便看见这一幕，而上面的弹幕全是夸楚依依打得好的，甚至还有很多说打得太轻了，让他把顾明珠和顾轩打死。一姐打得好，一姐威武，就应该好好教训这个顾明珠，她实在是太恶心人了，看见她就来气。卧槽，顾家竟然做得那么过分，竟然还帮那个罪魁祸首保姆买别墅，给钱给她养老，这太过分了吧？他们是一点都不心疼楚依依啊！楚依依真是倒了8辈子血霉，才投胎进顾家。气死我了，气死我了！我要诅咒顾明珠和顾家这一家人。顾璇真是没脑子，竟然还帮一个害自己亲妹妹受苦的罪魁祸首求情，还给他那么多好处。他到底是怎么想的？他说那些话的时候，就没想过楚依依受了那么多年苦吗？一姐打得太轻了，他们都还能喘气。差评。顾轩就是个没脑子的蠢货，一直被顾明珠牵着鼻子走。顾明珠让他做什么他就做什么，顾明珠说2句话他就针对楚依依。老天快收了他们2个蠢货吧，我受不了了。明珠，我的宝贝女儿，楚依依这个孽种，她怎么能这样欺负明珠？明珠被她打得那么惨。我虽然让他签合同，要求他在节目里找明珠麻烦，以此来衬托明珠，可他也不能下这么狠的手啊！明珠的脸都被他打肿了，这样明珠还怎么上镜？依我看，他就是故意的，故意把明珠打毁容，这样她就成了节目里最漂亮的女明星了。大家都看她好深的心机啊！立刻联系那个孽种，让他收敛一点。他要是再敢这样欺负明珠，等他回来之后，我定不放过他。众人正疑惑为什么所有人电话都打不通时，管家硬着头皮说道：“是因为节目组收走了嘉宾的手机，涂小姐的手机不在自己身上，所有嘉宾的手机都不在自己身上。”顾建国沉着脸看向顾燕：“你知道节目导演的电话吗？你现在立刻联系导演，让他看着点楚依依，别让他欺负明珠。”我可怜的明珠，她从小到大都没吃过苦，却被楚依依打成那样，她一定很痛，也很委屈，心疼死我了。顾燕点了点头，我这就让人查一查导演的电话。管家弱弱的发声：“没用的。”众人蹙眉看向管家：“你怎么知道没用？这是导演和投资商故意设计的。现在导演组都不在森林里，只有几个嘉宾在。听说其他艺人的经纪公司都在疯狂的联系导演组，甚至还有人报警了，试图中止导演组的拍摄，但都没有用。我三言两语也说不清楚，你们自己上网查一查，就一清二楚了。”他们4人开始上网查询这个综艺，看完之后，所有人脸色阴沉如水。节目组怎么能这样？他们怎么能这么卑鄙的搞偷拍？明珠都被他们毁了。等明珠知道真相后，她一定接受不了。李玉却一副失魂落魄的样子，他看向大儿子和二儿子：“你们私底下都是这样对待依依的吗？”妈，你说什么呢？我们这样对她有错吗？你别忘了，是你让我们别对楚依依太好，要加倍对明珠好。无论什么事，都要站在明珠身后支持她，维护她，免得她觉得我们不把她当成一家人，伤心难过。李玉身体浑身一颤，脸色煞白：“是我，竟然是我要求的吗？”妈，你不会同情楚依依了吧？你看节目里楚依依是怎么打明珠和3弟的，她就是个疯子，不值得同情。李玉只觉得喉咙干涩，半晌也说不出一句话。直播里的顾明珠和她认识的宝贝女儿完全像是2个人。我相信明珠心性是善良的，她是突然落到那种环境里，遭受了一生都没遭受过的苦，被逼得失去了理智，才会性情大变。我们不该怪她的，也不该误会她的。她若是知道我们误会她，她该有多伤心。老公，你说的对，明珠受了这么多苦，
不被折磨的性情大变了，我居然还怀疑他的人品，我真该死。李玉抹了抹眼泪，看向顾燕，你联系公关团队，帮明珠维护一下名声。那么多人都在骂明珠，要是让他看见了，他会受不了的。不用您说，我也会做的。节目组那边我也会继续联系。顾家人都脸色阴沉地盯着大屏幕，他们的宝贝明珠成了楚依依的陪衬，他们眼里充满怒火和阴狠。楚依依，这个仇结大了。楚依依吃着烤鱼，突然忍不住打了一个喷嚏，刚吃进嘴里的鱼直接被喷了出去，接着他又连续打好几个喷嚏。谁在背后偷偷骂我吗？不会那几个白痴又在憋坏水，还想来找我麻烦吧？楚依依嗤笑一声，来吧来吧，今天本来就被那群野猴子搞得一肚子火，他们主动送上门来给我当撒气包，我不会客气的。可惜那几个人都没有再过来。楚依依躺在草地上，看着天上的夜空，慢慢的闭上眼睛睡着了。第3天，楚依依起床洗漱完毕后，进森林里找吃的。顾轩和顾明珠等人继续等待节目组派人来。5个人望眼欲穿，饿得前胸贴后背，心情一日比一日暴躁。今天3天了，他们已经饿得手脚发软，坐下站起都会眼前发黑了。节目组到底搞什么啊？这都第3天了，他们怎么还不派人来找我们？他们不会把我们忘记了吧？节目组的人不会全都被毒死了，没人知道我们在这里，所以才会没人来救我们吧？顾明珠愤怒的一脚踹到张嘉佳身上，你给我闭嘴，少在这里乌鸦嘴！张嘉佳咬了咬唇，不敢有意见，只能默默地离远了一些。如果被佳佳说中了，真的没有人知道我们在这里，我们该怎么办？我们找不到食物，难道要活生生被饿死吗？我也觉得节目组的人估计都被毒死了，否则以我们的名气，他们不可能忘记我们的。就算他们忘记了我们，我们的经纪人也不会忘记我们的。只有一种可能，节目组的人全都没有活着回到岸上，我们的经纪人都联系不上他们。节目组为了拍摄保密，没有泄露过拍摄具体位置给别人。就算我们的经纪人发现联系不上的节目组报警找我们，也不是那么容易找到这里来。等到有人找到我们，说不定我们已经被活生生饿死了。秦修寒这番话让众人更加绝望了。三哥，你快想想办法啊！我不想死在这里，我要回家，我还想见爸爸妈妈和大哥二哥呢。要不我们再去找楚依依，我们向她道歉，让她找食物的时候帮我们找一遍，这样至少不会饿死。顾明珠咬着牙，一脸怨恨。我才不要向他道歉，他把我打得那么惨，应该是他来向我道歉。段江冷冷地看了他一眼，没回他的话。都快饿死了，还在这里嘴。个极其不要脸的女人，抢了别人的东西，还要求别人给自己道歉，现在都快要饿死了，还在嘴硬。段江提议他们一起去找楚依依道歉，分点食物。我同意你的提议，我们一起去找楚依依吧。我也和你们一起去。顾明珠愤怒地对着张佳佳吼道：“你给我回来！你不准去！你要是敢去投靠楚依依那个贱人，等回去之后，我就让我大哥联合整个娱乐圈封杀你，让你永无出头之日。”张佳佳脸色苍白，脚步像是生了根，不敢再往前走半步。段江皱起眉头，对张佳佳说：“命都快没了，你还想着前程？你是觉得命重要，还是前程重要？”段哥说的没错，而且混不了娱乐圈，还有其他行业可以混，他总不能全行业都封杀你吧？活着才有希望。张佳佳感动得红了眼眶，她抬起脚走向段江和秦修寒。好，我跟你们一起去找楚依依。看着三人离开，顾明珠气得抓狂。你们好样的，你们给我等着，等回去之后，我不会放过你们的。三哥，他们太过分了。我觉得他们的决定没错，我们自己找不到食物，就算找得到食物，我们也不会烹饪，这样下去，我们迟早会饿死啊。可是我不想和他道歉，他把我打得这么严重。昨晚我仔细回想了一整晚，依依每次对我们动手，都是在我们招惹她之后，她才出手的。依依她或许没有你说的那么坏，她不会无缘无故刁难我们。三哥，你在说什么？你竟然在帮楚依依说话，你竟然觉得她不坏，她不坏，那就是我坏了。你难道忘记她平时是怎么欺负我的吗？就这2天，她都一直在辱骂和殴打我，她还不坏？那你说，我们找不到食物，不会烹饪，我们要怎么办？等着饿死吗？顾明珠被问住了，可她还是不想向楚依依道歉。那个贱人，她根本不配。楚依依就应该当我的奴隶，一辈子被我踩在脚底下。一个奴隶有什么资格让我道歉祈求？可是我真的好饿，我不想死。顾明珠咬了咬唇，声音放柔了许多。我可以委屈点去向他道歉，但等离开这里之后，你要帮我报仇，我不能白白挨这一顿打。好，放心吧。二人也向着楚依依所在的方向走去，却没发现楚依依的身影。那个贱人跑去哪里了？
他应该是进森林里找吃的了。我们进去找他，顺便碰碰运气，看能不能自己找到食物吧。顾明珠心不甘情不愿地跟着顾轩进了森林，没多久就遇到了段江他们。段江诧异地看向他们，你们不是不打算向楚依依道歉吗？怎么也来了？明珠只是一时气话，找到楚依依了吗？没有，我们只是顺着有人走过的路走，希望能找到他吧。不过楚依依不止进过一次森林，她走出了好几条路，我们不知道她往哪条路走了，不知道能不能找到她。干嘛不在外面等着他出去，非要进来找？里面那么多蚊子和虫子，咬得痒死了。如果我们不在他找食物的时候示好，让他帮我们也找一份，我们又要饿一天。让他再进去找一次就是了。段江懒得搭理他了。当自己是皇帝呢，还想发号施令。楚依能顺带给我们一点吃的就不错了，还想让他单独又去帮忙找吃的，简直是痴人说梦。前方突然传来张佳佳惊喜的声音，我听见那边有动静，会不会是楚依依？几人向前跑去，终于看到了楚依依的身影。此时的楚依依正在树林间穿梭，追着一群猴子。你们这群泼猴，居然还敢埋伏我！看来昨天我下手轻了，你们居然还敢计划着报复我！今天我一定让你们知道，老娘的拳头为什么这么硬。话落，他伸手逮住了一只猴子，然后把它按在地上一顿重揍。猴子被打得嗷嗷叫，其他猴子急得抓耳挠腮，龇牙咧嘴。但楚依依一个冰冷的眼神看过去，他们竟然被吓得不敢上前。顾轩等人全都呆住了。楚依依他也太强了，他竟然能抓猴王！他们对楚依依全都刮目相看了。看着楚依依揍猴王的凶狠程度，他们忍不住汗毛直竖。如果楚依依用揍猴王的架势去揍他们不死也得残。楚依依足足打了半个小时才停止殴打。楚依依冷冷地看着猴王，记住了，我才是王，以后再敢埋伏我可不会手下留情了，我会把你和你的猴子猴孙的手脚全部打断。猴王吓得抖了抖，眼里充满恐惧。楚依依呸了一声，把他一脚踹开，其他猴子马抬起猴王就跑，转眼的功夫就跑没影了。楚依依，身后传来张佳佳的声音。楚依依回头，另外5人整整齐齐地站在不远处，全都眼神复杂地看着他。有事。张佳佳对着楚依依来了个90度鞠躬。楚依依，对不起，我之前不应该针对你，更不应该抢你的东西。我现在诚挚地向你道歉，希望你能原谅我。段江和秦修寒也跟着90度鞠躬，一脸愧疚地道歉。楚依，对不起，我也错了，我一个男人不应该欺负你一个小姑娘。我现在向你道歉，等离开这里后，我会补偿你的，希望你原谅我。楚依依，我也知错了，对不起，我也会给你补偿的，以后我也会给你介绍资源，你原谅我吧。顾轩拉着一脸别扭的顾明珠一起上前，对他微微鞠躬。依依，三哥之前做的不对，还请你不要和我计较那么多，以后哥哥会好好对你，努力弥补对你的亏欠的。我之前不该抢你的东西，但你也打了我们3扯平了，以后我不会再找你麻烦，希望你能不计前嫌，我们好好的相处。楚依依冷漠地看着这群人，你们来找我就是为了道歉。众人点头。顾明珠迫不及待地说，现在我们已经道歉了，你也原谅我们了，以后在这里的日子，我们要作为一个团队好好相处，团队自然要互相帮助和扶持。楚依依，你今天找食物的时候，把我们的分量也一起找回来吧。楚依依冷笑一声，轻飘飘的一句道歉，就想把我当奴仆使唤，让我做牛做马的帮他们找吃的，简直是白日做梦。我什么时候说过我原谅你们了？人意外撞见楚依依抱作猴形，吓得目瞪口呆，庆幸自己挨打的时候楚依依留手了。众人还没和楚依依好好道歉，顾明珠便迫不及待地使唤楚依依帮他们去找吃的。我什么时候说过我原谅你们了？楚依依，你怎么那么小肚鸡肠？一点小事而已，我们都已经道歉了，你还斤斤计较抓着不放，未免太小气了。况且被打的是我们，吃亏的一直是我们，你有什么好计较的？我就小肚鸡肠怎么了？你们吃亏是因为你们打不过我，如果我不是练过，现在我的下场绝对不可能比你们好。你一定会让他们把我打得站不起来，甚至要了我的命都有可能。你做不了了，是因为我有能力压制着你，而不是你不饿，懂吗？顾明珠脸色青一阵红一阵，你才饿，你眼睁睁地看着我们挨饿，我们饿得快死了，你都不帮忙，你这分明是想害死我们，谁能有你恶毒？你要是不帮我们，我们真出了意外，我们就是被你害死的，你一辈子都会良心不安。明珠，别说了，他们明明说好了要好声好气的来道歉，求楚依依帮他们，顾明珠怎么又开始威胁起楚依依了？段江愤怒地看向顾明珠，你脑子是不是有问题？我们是来求楚依依帮忙的，你这是什么态度？放不下大小姐的姿态，你就滚回去饿死算了，别来拖我们的后腿。
我知道明星人前一套人后一套，可你人后这一套也太没脑子了，真不知道顾家什么毛病，放着楚依依这种有颜有能力的女儿不要，要你这种无脑又虚伪歹毒的假货。你们竟然骂我！顾明珠立刻红了眼眶，眼泪吧嗒吧嗒的掉，委屈的看向顾轩。三哥，他们欺负我，你帮我报仇。顾轩抿了抿唇，没有说话。三哥，你什么意思？你为什么不说话？你答应过爸妈还有大哥二哥会保护我的。顾明珠越想越气，哭得也越大声。明珠，别闹了，这本来就是你的错，你答应过会摆正态度，好好的向依依道歉的，可你没说两句话，却又开始威胁她。三哥，你也觉得我错了？我被他打成这样，我能低头认错就不错了。你们为什么还要求那么多？明明错的是楚依依，却要求我道歉。我都道歉了，又说我态度不好，我被欺负了还要被迫道歉，我态度差点怎么了？早知道你保护不了我，还不如不让你跟着一起来呢。你跟着一起来，保护不了我就散了，还帮着外人欺负我，你是个没用的骗子。顾轩的脸色难看至极，眼里露出一丝不耐烦。这2天，顾明珠闹得过了头，这让他心烦。段江重新看向了楚依依。楚依依，我们和顾明珠不一样，我们是真的意识到错误了，真心的向你道歉，希望你能接受我们的道歉。你们做错事道歉是应该的，证明你们还有点三观。道歉是你们的自由，原不原谅也是我的自由。你们想悔过，不代表我就必须原谅你们。你们对我做过的事，就算道歉也无法把伤害收回去，所以我不会接受你们的道歉。还有一点，我不会给你们食物。我虽然不像顾明珠那么虚伪歹毒，但我也不是烂好人，不会去帮助伤害过自己的人。你们有手有脚，可以自己找食物吃。节目组投放的家禽都是受了伤，还为了要的，行动迟缓，很容易抓到。动物都有个共同点，到陌生环境之后，都喜欢找隐蔽的地方藏起来。说完，楚依依转身往森林更深处走去。你们看到了吧？他一点良心都没有，他就是想让我们都死在这里。你们还低声下气的去求他，现在丢脸了吧？哼，没有人搭理他。3人也往森林深处走去。明珠，你怎么和变了个人似的？我都快不认识你了，你平时不是这样的。明珠身体一僵，马上放柔声音，委屈的哭出声。我受了这么多委屈，牙都被打掉了，脸被打得肿成猪头，身上还被蚊子和虫子咬得没有一处好皮肤，还没有东西吃，饿得前胸贴后背。我受了这么多委屈，被逼得性情大变。哥哥你不关心我就算了，居然还怪我，我好伤心。呜呜呜！顾轩顿了顿，有点心疼。对不起，是三哥没保护好你，让你受委屈了。楚依依不肯帮我们怎么办呀？难道又要饿着吗？我饿得都快走不动路了。我们再找找，就算抓不到家禽，找几颗鸡蛋也行，至少能活下去。顾明珠不情不愿地跟着顾轩走，心里却一直在骂：废物！顾轩要是有楚依依1/10的能力，我也不至于饿肚子，连一个女人都比不了。废物！顾明珠真能扯，这都能编借口。顾轩也是真没脑，这都信。还好楚依依没原谅他们，这种人不该被原谅。快把大画面转给一姐吧，我宁愿看一姐发呆，都不想看顾明珠这个女人。半小时后，楚依依提着一只兔子回到驻扎地，看到顾明珠他们几人都是一副受惊的模样，身上衣服乱糟糟的，头发也被弄得像鸡窝似的。顾轩尤其惨，身上的白 T 恤上染了很多血，脸上还有很多抓痕，精神也萎靡不振的。很明显，他们在森林里遇到了可怕的事情。楚依依不知道他们发生了什么，她也没兴趣，提着兔子去河边处理。顾明珠捡起一块石头，用力砸向楚依依。楚依依敏捷地躲开，她立刻捡起一块石头，回敬了顾明珠。石头砸到了顾明珠的头上，她愤怒地瞪向楚依依，尖声吼道：楚依依，你居然拿石头砸我，你太恶毒了，你会不得好死的。是你先动手的，自己挑衅在先，就做好被反击的准备。我不是没砸到你身上吗？你却往我头上砸，我现在头上好痛。你没砸到我身上，是因为我躲开了。你一开始是对着我身上砸的，你没躲开，是你没用，活该被砸。我就是对着你身上砸的，想砸死你怎么了？谁让你把我们害得这么惨？你得罪那群猴子，他们跑来报复我们，对我们又挠又拿东西砸我们，我的头发还被扯下一撮，这都是你害的。楚依一脸愕然，他们这么狼狈，是那群猴子干的，干得漂亮。谁让你们打不过猴子？废物，活该被猴子打。你再避避，我就再去把那群猴子引过来。顾明珠不敢说话了，她委屈地对顾轩说：哥哥，我真的好饿了，你再去找楚依依说好话，让她分点吃的给我们吧，我快受不了了。顾轩苦笑一声：没用的，依依她不会给的。三哥要是能自己弄吃的，我也不至于这么惨。顾轩躺在地上，怔怔地看着天空，神情有些麻木。他们遇到猴群的时候，顾明珠拉着他挡在面前，还把他的衣服脱了蒙住脑袋。
他身上没了防护，被抓的全是血痕。可事后顾明珠都没关心一句，只是一直在骂楚依依，怪楚依依得罪了猴群，害他们被猴群袭击。他现在觉得头好晕，他只觉得好累好累，累到都无法思考。顾明珠完全没注意到顾轩的异常，其余3人也没注意到，偷袭却反被对方扔过来的石头打中。顾明珠要被气死了。他们几个人被猴群围攻，都多少挂了彩。顾轩尤为严重，然而却没有人注意到此时顾轩的异常。他们的注意力全都放在了楚依依的食物上面。楚依依吃烤肉吃得太香了，顾明珠实在看不下去，气愤地离开。秦修寒和段江还有张佳佳也起身远离了这里。他们可能是被饿晕头了，都没人发现顾轩还躺在地上。楚依依发现了顾轩，但他没有当一回事，继续吃烤肉。顾轩不会挂了吧？节目组玩这么大吗？顾轩都这状态了，还不派人去救援？虽然顾轩脑残，但罪不至死吧？顾明珠真是歹毒啊！顾轩伤得这么重，和他脱不了关系。顾轩这是活该，让他无脑袒护顾明珠，自己养出来的白眼狼，他就该受着。还好被祸害的不是别人，顾轩这是属于自作自受。顾家几人看到直播间里顾轩的状态，都非常着急。太过分了，节目组太过分了！轩儿都伤成那样了，还不派人去把轩儿带走治疗？他们是想看着轩儿病死吗？轩儿要是有个3长2短，我一定要让整个导演组陪葬。明珠这次做的有点过分了，拉3弟当日又挡台，还扯掉他的衣服，本来3弟不至于伤这么重的。更过分的是，楚依依看到3弟躺在那里还不管不顾，他太冷血了，太没良心了。明珠是因为受到惊吓，惊慌失措之下才会拉3弟当挡台的。遇到猴群的时候可以说他是受到惊吓，但事后看到3弟受伤，他都没关心一句。走出森林时，3弟都走不稳了，他都不扶一下，还是张佳佳扶3弟出来的。刚才他自己离开，也不管3弟，这些要怎么解释？行了，别吵了了。明珠只是受了太多委屈，脑子转不过来，才会有那些表现的。你们身为哥哥，应该心疼和体谅妹妹的不容易，而不是在这里指责她。楚依依这个不孝女，自己亲哥哥病倒了都不救，这种没良心的东西，怎么和明珠比？赶紧继续想办法联系节目组。森林里，楚依依吃完东西，处理现场。顾轩还是一动不动地躺在原地，他皱了皱眉头，不会挂了吧？犹豫片刻，他起身走到顾轩面前，用脚踹了他一脚。喂，还活着吗？顾轩一动不动。楚依依蹲下身，伸手掐住他的手腕，感受着他的脉象。过了片刻，他松开他的手，撩开他的衣服，看了一眼他身上的伤。真麻烦。他转身走进了森林里。不一会儿，他从森林里出来，手里拿了一把鲜嫩的草药。他把草药捣烂，接着把草药抹到顾轩身上的伤口处。做好这一切，他就让顾轩继续躺在原地，没再搭理他。我去，一姐还会医术啊，还认了野生草药，一姐也太厉害了吧，爱死聪明能干的人了。没想到最后出手的竟然是一姐，一姐真是大度。顾轩以后要是再帮着顾明珠针对楚依依，那楚依依真是救了一个白眼狼。顾轩一个人孤零零地躺在原地，他的呼吸慢慢变得有力。一整晚，顾明珠都没有来找过顾轩，直到第2天天亮，顾明珠才一脸不悦地跑来找顾轩。他看着还躺在地上睡觉的顾轩，用力推搡他。哥哥，你怎么还在睡呀？你快起来，段江他们都去找吃的了，你也去找点吃的吧。我再不吃东西，真的要被饿死了。顾轩被推搡着醒了过来，他迷迷糊糊地睁开眼睛，从草地上坐了起来，自己身上抹着绿乎乎的东西，看上去像是草药。昏睡前他发着高烧，身上又痛又没有力气，现在感觉好多了。明珠，昨晚是谁去找个草药帮我涂上的？顾明珠愣了愣，低头一看，这才发现顾轩身上涂满了草药。顾明珠咬了咬唇，哥哥这说的是什么话？这里除了我，还有谁会救哥哥呀？是你帮我上的药，可是你从来没有接触过医术这方面的东西，怎么会认识草药？还能在野外找到草药帮我上药？顾明珠委屈的红了眼眶。哥哥难道怀疑我说谎吗？那哥哥觉得除了我之外，还有谁有可能会救你？楚依依对我们恨之入骨，他巴不得我们都死掉，他是最不可能救你的。张佳佳和段江、秦修寒他们对我们也充满意见，而且他们也不懂医术，他们更不可能救你。除了我是真心实意担心哥哥的安危，这里就没有其他人关心你的死活了。除了我之外，没有人会出手救你，也没有其他人有能力救你。见他委屈，顾轩语气立刻软了下来。明珠，对不起，哥哥不应该怀疑你的，只是你以前从来不懂医术，突然这么厉害，能认识野外的草药，还那么勇敢的半夜去帮我找草药，我感到意外而已。明珠别生气，哥哥错了，哥哥向你道歉。
我以前的确不会医术，但我在知道这档综艺要到野外探险之后，担心会在野外遇到危险，所以偷偷学了一些野外生存常识，其中就有在野外受伤的救治教程。我是在教程里认识了野外治疗外伤的草药，也多亏了我偷偷做了功课，否则哥哥就要死在这里了。我家明珠出息了，既然这么厉害，我这条命算是你救回来的，以后隔壁一定好好报答你。顾明珠破涕为笑，哥哥你别和我那么见外，我们是一家人，我救你是应该的，只要哥哥能一直记得我的好，别因为楚依依的挑拨离间就疏离我，我就心满意足了。你永远是我最疼爱的妹妹，楚依依无论如何都取代不了你的位置，我以后一定不会再听信她的风言风语。像她那种冷漠绝情，看见自己亲这个快死了都没有任何反应的人，她说的话也不可信，我不会再听信她的挑拨离间，对你产生误解了。好，我记住哥哥的话了，哥哥可要说话算数哦。三哥什么时候骗过你啊？哥哥，今天节目组还是没有派人来，看来我们是真的被遗忘在这里了。我们已经3天没吃东西了，今天再不找到吃的，我们真的会被饿死的。哥哥，你的身体既然已经恢复了，你就和段江他们一起进森林里去找吃的吧。他们商量着要往另一边走，那边应该遇不到那群猴子。说完和顾轩一起离开。直播间里，观众们都气疯了。妈的，这顾明珠太贱了！顾轩身上的药明明是的楚依依帮涂上的，他竟然不要脸的冒领功劳，真是虚伪自私的下贱货色，和他那个妈一样下作。顾轩也是没脑子，顾明珠说什么就信什么，不知道求证一下吗？他都忘记顾明珠之前对他是什么态度了吗？这种没脑子的蠢货，难怪被顾明珠这个毒绿茶玩的团团转。我合理怀疑顾家除了楚依依之外，其余人的智商都是一脉相传的低下，否则以顾明珠那种水平的绿茶，怎么就能把那一大家子轻松拿捏了呢？看得我血压飙升了，楚依依不该救顾轩的，就应该让他病死算了，真是救了一个白眼狼。一姐以后别多管闲事了，不能再这么好心了。你算什么东西，也有资格教训我？顾燕看着直播，她也看到了顾明珠欺骗顾轩、冒领楚依依功劳的画面，她的脸色青一阵红一阵的变换。顾明珠到底有多少惊喜是她不知道的？以前单纯善良的妹妹，仿佛只是一个假象。他看到的只有一个自私自利、恶毒、虚伪、矫揉造作的陌生人。坐在他对面的顾青欲言又止。大哥，明珠她以前在我们面前表现出来的样子，难道都是伪装的假象吗？直播间里的明珠，我觉得好陌生，我都快不认识她了。父亲说，明珠是受了刺激，才导致性情大变。应该是吧，如果是伪装，他不可能伪装那么多年都不被发现破绽。我相信他本性是善良的，现在他所表现出来的样子，都是因为受了刺激，不能把这当成真实的他。对了，大哥，爸不是让你找公关团队维护明珠的名声吗？可现在直播间里的弹幕依旧全都是在骂明珠的。顾燕摇了摇头，扭转不了风评了，这档节目关注的人太多了，有很多明珠的黑粉，还有对家作乱，加上一些求富的人带节奏，我安排的时间根本敌不过那些人的带节奏。而且虽然我们知道明珠是受了刺激才会性情大变，做出的事有些不讨喜，但观众们不知道，他们不会相信明珠平时有多善良，有多单纯。如果扭转不了风评，等明珠回来后知道网上的事情，看到那么多人骂他怎么受得了啊？我已经联系好心理医生了，等明珠回来之后，我马上安排心理医生开导他。等他回来后，我们先瞒着他这件事吧，等风头过去之后，再压一压网上的负面评论，最好别让明珠知道这件事。这怎么瞒得住啊？这档节目国内外都很火爆，国外很多不懂中文的人都跑去直播间凑热闹，外网还有很多配了字幕的录播。现在在外网，这档节目的热度也是排名第一的，明珠无论走到哪里，都避免不了会知道事情真相的。顾燕叹了一口气，那就只能好好劝慰和安抚明珠了，别让她想不开。森林里，楚依依发现那群猴子还在偷偷跟着监视她。楚依依在一棵树下躺下休息，带头的猴王悄悄向她靠近。就在楚依依准备动手的时候，猴王把一个东西丢到楚依依面前。楚依依定睛一看，是一只野兔子。猴王像个乖宝宝似的站在她面前，可怜兮兮地看着她，眼神里带着讨好。楚依依僵住，猴王给她送猎物，送我的。猴王把野兔又往楚依面前推进了一些。楚依眼神复杂地看着猴王，看来是被我打服了。野兔我收下了，你们招惹我的求一笔勾销，以后别再想着偷袭我，下次我不会手下留情。楚依依留下一句警告，就拿着野兔子往回走。我去，活久见啊！猴王竟然给一姐送食物，这是什么情况？一姐牛逼，居然能把一群野猴子治理得服服帖帖的。恭喜一姐有了一群猴小弟，恭喜一姐当了猴老大。楚依依回到河边，又看到了顾明珠那群人，她发现他们面前摆着2只兔子。楚依依有些意外，没想到他们竟然抓到兔子了。
看来他们还没有那么废物。楚依依简单的看了一眼，就收回了目光，领着自己的兔子走到河边，开始处理兔子。楚依依可真残忍，给兔子剥皮时眉头都不皱一下，一看就知道她一点都不善良。她平时肯定没少干伤天害理的事。顾轩没说话，眼里蕴含着怒火，他还在为昨晚楚依依对他见死不救的事儿感到愤怒。顾明珠说的没错，楚依依一点都不善良，一个连自己亲哥死活都不顾的人，他们有什么良心？谁去和他商量一下？张佳佳害怕的往后退，我不敢去，我的脸还痛着呢。我也不去，他对佳佳下手还轻一点，但对我们这几个男的都是下狠手。我今天走路脚都还不利索，要是再被他打，明天我就没办法去找食物了。虽然今天这2只兔子全是靠运气得来的，可他们都没有带刀，根本无法处理这2只兔子，所以只能在这里等楚依依回来，想着问他借刀来处理一下。段江转头看向顾轩和顾明珠，要不你们2个去，你们和楚依依好歹是一家人，他对你们应该会有多点耐心。你哪只眼睛看到他对我们有耐心了？他打我和我3哥，比打你们更重。那我们石头剪刀布，最终输的人去。一圈比试下来，最后是顾轩输了。顾轩不情不愿地走到楚依依身后，楚依依，把你的刀借给我们用用。的耶。楚依依，你怎么那么自私？你不分东西给我们吃就算了，现在只是问你借刀，你都不肯借，你真是又自私又恶毒，自己喝饱知足就不管自己的同胞了。你这种人放在战争时期绝对是个汉奸。楚依依翻了个白眼，懒得听他无能狂怒，他只是有点后悔昨晚不该救他的。哼，真是救了一只白眼狼。顾轩气得胸口剧烈起伏，被楚依依无视之后，他更生气了。忽然他猛地抬起脚踹向楚依依，楚依依反应非常快速，迅速地往旁边一闪，躲开了这一脚。顾轩一个没站稳，往河里栽去。掉下河之前，他另一只手抓住了楚依依的衣服。楚依依被顾轩拉着一起掉进了河里，手里的匕首和兔子都脱手掉进了河里，顺着河水被冲走。顾轩还牢牢抓着楚依依，愤怒地骂着：我们顾家从上到下，所有人都正直善良，就连和我们没有血缘关系的明珠都善良识大体，怎么就出了一个你这么冷血歹毒的人？你简直是顾家的污点，耻辱，让顾家丢尽颜面的存在。我这个当哥哥的，今天就好好教训教训你，免得你以后更过分，做出让顾家丢脸的事情。他扬起手想要打楚依依，却被楚依依率先一步甩了一个耳光。顾轩惨叫一声，被迫松开了抓住他的手。楚依一脚把他踹开。你算什么东西，也有资格教训我？别把我和顾家扯到一起，我已经和顾家断绝关系了。你嫌我丢顾家的脸？哼，我还害怕和你们顾家这些蠢货扯上关系，别人会认为我也和你们一样犯贱又愚蠢呢。滚！以后少来招惹我。楚依依往岸边游去，顾轩在水里挣扎着，身上却痛得使不上力气，身体甚至无法保持平衡，被河水冲着走。救命！轩踹楚依依不疼，不小心掉下河，结果还不忘把楚依依扯拉下水。楚依依一脚踹开他，独自向岸边游去。顾轩身体被河水冲走，他惊慌失措的呼救。楚依依头都没有回。同样的剑，我不会犯第2次。昨晚救了他，他今天恩将仇报，我可不想再来一次。啊，哥哥，我不会游泳，你们谁会游泳啊？快去救救顾轩吧，再不救他，他要被淹死了。我也不会游泳，我出道之前是游泳队的，我去救他。顾明珠眼珠一转，身体一歪，绕到段江身上，顺势伸手抱住他，装作慌乱的模样，嚎啕大哭。哥哥，你不能出事啊！楚依依怎么那么狠心？哥哥是他的亲哥哥啊，他居然想害死哥哥，他太残忍了！呜呜呜！你松开我，我现在立刻去救你哥哥，现在还来得及。可是顾明珠却死死抱着段江，哭得越来越大声，仿佛没听见段江的话。我就是要让顾轩死在这里，回去后我就和他们说是楚依依故意害死的顾轩。所有人都亲眼看见楚依依和顾轩一起掉进水里，楚依依在水里把顾轩打伤，还抛下他自己上岸，对他的生死置之不理。到那时，顾家对楚依依彻底失望，绝不可能再认他，甚至他们还会送楚依依去坐牢。如此一来，我就后顾无忧，不用担心将来有一天楚依依又回到顾家取代我的位置了，我就依然是顾家唯一的掌上明珠。反正顾轩这个没用的蠢货，活着也帮不上我的忙，死了还能帮我扳倒楚依依，那就让他死掉好了。顾明珠，你快松开我！你再不让我去救你哥哥，他真的会被淹死的。他一边说，一边继续试图推开顾明珠，可顾明珠不知道哪来那么大的力气，他竟然推不开。段江看向秦修寒和张佳佳，你们2个别干愣着，快帮我拉开他！再不去救顾轩，他真的会被淹死。张佳佳和秦修寒都被顾明珠的一系列动作和尖声嚎哭吓得呆住了，听到段江的话，才终于回过神。他们立刻去拉顾明珠。
你们不要碰我，不要拉我，不要把我和哥哥分开！呜呜呜！哥哥你不要走，明珠不想失去你，哥哥你要永远留在明珠身边。他假装受惊过度，把段江当成顾轩，死死抱着他嚎哭。看着他这发疯的样子，张嘉佳和秦修寒都不敢碰他。特么的，顾轩脑子有问题吧？他真是又坏又蠢，借不到东西就恼羞成怒，这种蠢货和一姐是兄妹，真是侮辱一姐了。什么垃圾玩意儿！一姐昨晚救了他，他今天想害一姐，把一姐的刀和兔肉都搞没了，恩将仇报的畜生！哈哈哈哈！你们看出来了吗？顾明珠那贱兮兮的表情，他就是故意拖住段江，不让他去救顾轩的。顾轩为了顾明珠一直针对楚依依，现在顾明珠却拖着段江不让他去救顾轩，报应不爽啊！顾明珠好恶毒，虽然顾轩又蠢又坏，可他对顾明珠却是实打实的好，一直都在保护他。可他居然想让顾轩死，我汗毛都竖起来了。这世上怎么会有这么坏的人？不知道顾家人有没有在看直播？他们看到顾明珠拦着人不让他去救顾轩，不知道他们作何感想？顾家一家人正在看着直播，他们自然都看到了刚才发生的事情，还看到了观众们的弹幕。啊，仙儿，我的轩儿，快去救我的轩儿啊！他都被冲走了。明珠，你在干什么？你快放开段江，让他去救你三哥啊！为什么明珠为什么要故意拦着段江，不让他去救轩儿？李玉气得发抖。轩儿要是有个三长两短，我不会放过他。你没看到明珠被吓倒了，她被吓疯了，把段江当成了仙儿，才会抱着段江不放。她不是故意阻止段江去救轩儿的。明珠是我们看着长大的，她的为人如何，你还不清楚吗？你不要因为明珠被吓得精神失常之后的行为就误解她，你这样对得起她教了你那么多年吗？妈妈。李玉哭得上气不接下气。可是我的轩儿。顾建国脸色阴沉铁青，目光凶狠地看向视频画面中的楚依依。仙儿如果有个三长两短，楚依依就是罪魁祸首，是她推仙儿下水，又在水里把仙儿打伤。如果她不打伤仙儿，仙儿会游泳，一定能自己上岸。她打伤了仙儿，还把仙儿独自留在水里，眼睁睁地看着仙儿被水冲走，完全没有去搭救的意思。她可真是冷血又恶毒，连自己亲哥哥都不救。多亏我们已经和他断绝了关系，否则我们这些人迟早有一天全都被他害死。楚依依的确太过于冷血了，就算是看到陌生人遇到危险都不会无动于衷，可他害得自己亲哥遭遇生命危险，却一点反应都没有，真让人心寒。如果仙儿出了事，我要让他给仙儿陪葬。森林河边，张佳佳看着河流远处，急得跺脚，看不到顾轩的身影了，完了完了，没救了。秦修寒看了眼被缠住的段江，抬眸看向楚依依。楚依依，顾轩再怎么说都是你亲哥，你去救救他吧。再逼逼，我把你踹下去陪他。秦修寒缩了缩脖子，不说话了。楚依依转身，看到远处的树上一只猴子在探头探脑。楚依依犹豫了下，看着那猴王，喂，小王，你会潜水吗？我的匕首掉进河里了，你能带着你的小弟帮我去找找吗？他说完之后，没有任何动静和回应。楚依依失笑地摇了摇头。我到底在想什么呢？猴子就算会潜水，他也听不懂人话，更不知道匕首是什么东西。楚依依刚转身，结果猴王带着几只猴子走向楚依依。楚依依眨了眨眼睛，难道猴王听得懂我的话？现在是要来帮忙，在询问我东西掉在哪里？楚依依指了指某个位置，东西是从那里掉下去的，大概这么长，银白色的，刀刃很锋利，你们捡的时候注意点，别割伤了小爪子。他话音落下，猴王带着其他猴子跳入了河里，潜入了水底。楚依依又惊又喜，没想到这猴王这么聪明，竟然真的能听懂我的话，不愧是能当猴王的猴，比一般猴子聪明。其余4人都看呆了，楚依依竟然能指挥那群猴子，这也太离谱了。直播间里的观众也惊呆了。我擦，猴子竟然能听懂人话，楚依依竟然能命令猴子。看来之前有人没猜错，猴子把楚依依当成新的猴王了。这剧情是我没想到的，太离谱了。我只想说，一姐牛逼。轩被河水冲走，顾明珠却装作失魂的样子，故意不让其他人去救他，以借机陷害楚依依。楚依依的匕首也被河水冲走，她尝试着和猴群求助，没想到猴王竟然听懂了。其他4人都看呆了。顾明珠突然尖声喊道：“楚依依，你关心几只猴子，都不关心自己的亲哥哥，你还是不是人？你把哥哥推到水里，还把他打伤留在水里，是你害死了三哥，你这个杀人凶手！等回去之后，我一定会去报警，让警察枪毙你，给三哥陪葬。”顾明珠看向段江等人：“你们要和我一起到警察面前指控楚依依这个恶毒的女人，是她害死了我三哥。”你如果不拦着我，我已经把顾轩救上来了。张佳佳赞同的点头。
顾明珠脸色一沉，你这话是什么意思？你在怀疑我故意拦着你，不让你去救我三哥吗？那是我的亲人，我怎么可能不想让你去救他？我是被吓傻了，把你当成我三哥了。我只是说事实而已，没说怀疑你。你这么着急的解释，反而显得你心虚，试图掩饰。哼，你可真会挑时间被吓傻。段哥要救顾轩的时候你就傻了，我们三个一起站在这里，你不把别人认成顾轩，偏偏把段哥当成顾轩，抱着他不放。现在顾轩被冲走，这么长时间也足够淹死他了，你就突然好了？啧。脸色青一阵红一阵。你们太过分的，你们居然如此抹黑我。等离开这里后，我会连你们一起告的。我们是不是可以往下游走走，看看能不能找到顾深？就算人真的没了，也不能就这样让他飘走不管呀。你看，家家一个外人都比你更关心顾轩，你吓傻恢复后，可是都没想过要去找顾轩，顾轩真是白疼你了。行啊，别说了，顺流找找吧。秦修寒点点头，他们两人在前面走，张嘉佳抬脚要跟上。顾明珠一巴掌甩到张嘉佳脸上，眼神怨恨又恶毒地瞪着张嘉佳。都是你这个贱人多话，让我被秦修寒怀疑和讽刺。对不起，我不该乱说话。秦修寒走回来，抓住他的手臂，把他拽走。道什么歉？你又没说错什么。张嘉佳垂着头，默默地跟着他走。顾明珠看着他们三人的背影，咬了咬牙，也只能压下怒火跟上去。如果他不跟上去，会被认为不关心顾轩的死活。在他们走后不久，猴子们浮出水面，猴王手里拿着一把匕首，正是楚依依掉下去的那把。让他意外的是，另外几只猴子竟然还摸上来3条鱼。猴王带头走到他面前，把匕首递给他，其他猴子则把鱼整齐地放到他面前。楚依依接过匕首，谢谢了，你们帮了我大忙了。他们似乎能听懂楚依依的话，叫声听起来都欢快了很多，一蹦一跳地跑进了森林，顺便还把顾明珠他们遗留在地上的2只野兔叼走了。卧槽，猴子成精了，他们竟然真的听得懂一姐的命令，不仅帮一姐找回匕首，还抓了鱼送给一姐，这是什么魔幻剧情？我是真的对楚依依佩服得五体投地，在野外也能混得风生水起，太厉害了。从今天开始，向着一姐学习，努力成为像一姐一样优秀的女人。楚依依正在烤鱼，段江等人回来了，顾轩没有死，只是有些虚弱。楚依依并不意外，她知道顾轩不会被淹死。他们从楚依依面前路过的时候，眼睛都盯着楚依依面前的烤鱼看，口水疯狂分泌，肚子也都在咕咕乱叫。顾轩眸色沉沉地看了一眼楚依依，眼里满是失望。楚依依是真的想让我死，把我踢伤丢在河里，所有人都来找我，只有他是不关己的在这里烤鱼。顾轩收回目光，转身去换衣服，顾明珠跟着他，边走边啜泣了起来。怎么哭了？顾明珠眼泪吧嗒吧嗒地往下掉。哥哥，你吓死我了，我以为你被楚依依害死，回不来了，我差点想跳下河跟你一起离开。傻丫头，别做傻事，就算我真的出去了，你也要好好活着，爸妈还有大哥二哥还等着你回去呢。如果他们失去了我，又失去了你，你让他们怎么接受得了？可是看着哥哥遇到危险，我就无法思考，只想着和哥哥一起。好了，我这不是没事了吗？别哭了，哥哥答应你，以后会小心一些，不会再让明珠担心了。刚才在哥哥被水冲走时，我太害怕了，吓得大脑空白，什么都无法思考，错把段江看成了哥哥。我死抓着哥哥，不想让哥哥离开我，没想到他们竟然认为我是故意拦住段江，不让他去救你，他们联合起来打压我，我都不知道怎么解释，我真的好难受。我不怕被针对，但我不能接受他们污蔑我想害哥哥，我恨不得和哥哥一起死，怎么可能故意不让人去救你呢？说着说着，顾明珠又开始掉眼泪，哭得无比委屈。他怕待会儿段江他们和顾轩提起刚才的事，顾轩会对他产生怀疑，所以他决定先下手为强。他主动提起，顾轩肯定不会怀疑他。怎么又哭了？我相信你，我不会怀疑你的。我家明珠是世界上最善良的女孩，你怎么可能会害我？你连一只鸡都不敢杀，怎么可能想让我死？再说了，你昨晚才救了我，今天怎么可能又想让我死？这说不通。无论他们怎么抹黑你，哥哥都不会信他们的，他们根本不了解你，不知道你有多少善良。谢谢哥哥这么相信我，只要哥哥愿意相信我，无论别人怎么误会我，我都无所谓，因为我只在乎哥哥。妈的，我受不了了，让我过去撕烂顾明珠这张颠倒黑白的嘴。顾明珠真贱，明明她就是想要让顾轩被淹死，另外3个人都很关心顾轩，可她却反咬一口，在背后抹黑另外3个，关键是顾轩还相信了，真是关心一条狗都好过关心顾轩。顾轩，你再这么眼盲心瞎下去，你迟早要死在顾明珠手里。顾轩怎么会这么蠢？这种智商能活到这么大也是不容易。一个蠢，一个贱，绝配。顾明珠太绿茶了，这世上怎么有这种人啊？
你居然打我！猴王不仅找回了楚依依的匕首，还抓了几条鱼。楚依依正烤鱼的时候，段江他们带着顾宣慧来了。顾明珠第一时间哭着向顾宣解释，以撇清自己的嫌疑。楚依依那边已经把一条鱼烤好了，段江和秦修寒以及张嘉佳则坐在不远处，眼巴巴地看着他，不断吞咽口水，但却不敢开口讨要。楚依依吃着鱼肉，抬眸看向段江等人，我们就看看，不抢。你们会什么才艺吗？三人露出迷惑脸。你们表演节目让我下饭，表演得好，我就赏你们一些食物。张嘉佳迫不及待地站起来，快速地跑到楚依依面前。你说的是真的吗？我会唱歌，唱歌可不可以？楚依依点点头，可以。你想听什么歌？你看着唱。那我唱一首我喜欢的《起风了》吧。以前在学校的时候，学校天天放这首歌。楚依依点头。张嘉佳清了清嗓子，开始认真的清唱。一路上走走停停，顺着少年漂流的痕迹，迈出这站的前一刻，竟有些犹豫，不禁笑着竟想。张嘉佳唱完，楚依依对他说：“先等着，等这条鱼烤好就给你。”张嘉佳喜笑颜开，满脸开心的跑到楚依依身边，乖巧的坐下。谢谢依依姐。段江和秦修寒也表演了节目，他们走到火堆旁坐下，眼睛一眨不眨地看着还在烤着的鱼。等到鱼烤好之后，楚依依让他们三人自己分，他们都很客气地分食。4篇了，我终于吃到像样的食物了。张嘉佳一边吃一边忍不住哭了起来。就在这时，顾轩换好了衣服，他和顾明珠又过来了这边。一靠近，他们就看到张嘉佳和段江、秦修寒三人和楚依依一起去吃着香喷喷的烤鱼。顾明珠以为楚依依终于心软了，主动把食物分给他们，其中肯定也有他和顾轩的份。顾轩怔了怔，想法和顾明珠如出一辙，他对楚依依的厌恶和憎恨缓和了一些。看来楚依依还保留着一丝良心，还有的救。以后好好教育她，或许她还能变成正常人。顾明珠满脸愤怒，快速跑过去。你们怎么这么自私？不等我和我哥哥过来，就先吃了，把我和我哥哥的那份也吃了。你们太不是东西了，剩下的都是我和哥哥的了，你们不准吃了，快给我！顾明珠说完，便打算直接动手抢张嘉佳手里的。贱人，剩下的是我的了，快把我的鱼给我！啊，这是我们的，你不能抢！他，顾明珠愤怒地抬起手，甩了张嘉佳一个耳光。你们都已经吃了，剩下的是我和我哥哥的了，快老老实实自己交出来，否则别怪我不客气。哥哥，你快过来帮我呀！他们想要偷吃我们的食物，我们要捍卫自己的利益，不能让他们占我们的便宜。他一边说着，一边又要动手去抢。这时，秦修寒一把抓住了顾明珠手腕，接着他毫不客气的一脚踹向顾明珠。顾明珠被踹得倒退2步，口中发出一声惊叫：“你居然打我！你不怕我让我大哥封杀你，让你在娱乐圈混不下去吗？”我又不是只有内娱可以混，内娱混不下去，我可以去韩娱。顾轩快步走到顾明珠身旁：“秦修寒，你怎么能动手打人？”哥哥，你要替我做主啊！他们太坏了，偷吃了我们的东西，不把属于我们的食物给我们就算了，还动手打我，他们不是人！你在说什么胡话？我们什么时候偷吃你们的食物了？你还想狡辩？你们手里还拿着呢。你是指这2条鱼？没错，你总算承认了。你脑子是不是有问题？我哪里承认了？这2条鱼是楚依依给我们的，什么时候成你们的了？我当然知道这2条鱼是楚依依给的，但她是给我们所有人的，你们却背着我和我哥哥3个人偷偷的吃，还想把我们的份也吃掉的，你们太过分了，做的简直不是人能做出的事。这事你们做的太不地道了，既然是大家的东西，应该等所有人一起到了，再一起去平分。你们却瞒着我和明珠，自己偷偷吃，这行为本身就不对，你还动手打明珠，更是错上加错。呵呵，谁告诉你们这是楚依依送给我们所有人的？难道不是吗？当然不是，这是我们给楚依依表演节目，她给我们的报酬，没有你们的份。顾轩脸色一僵，顾明珠也气愤不已，没想到楚依依这么自私，竟然不是主动分给他们吃的。顾轩看向不远处的楚依依，是不是我和明珠表演节目给你看，也可以吃？楚依依淡漠的抬眸，冷冷的看向他。我不想看你们表演，光是看到你们，我都觉得恶心。楚依依，你怎么那么冷血？我们是你的亲人，你宁愿给外人机会，都不帮衬自家人，你真是畜生不如。是，我畜生不如，你们和畜生一样，行了吧？哼！他狠狠咬了咬牙，重新看向张嘉佳等人。既然这些鱼楚依依给了你们，那就属于你们了，你们有分配的权利。你们分一点给我吧，只要你们把食物分给我，等离开这里之后，我让我大哥给你们资源。他们无动于衷。
难道你们也那么狠心，要见死不救吗？我已经很多天没吃东西了，再不吃东西我真的会饿死的。他们依旧没什么反应。你们这么自私狠心，你们将来会下地狱的。如果我饿死了，那就是被你们害死的。你们就是杀人凶手，一辈子都别想安宁。可无论他怎么说，秦修寒等人都当作没听见。他们继续吃手里的烤鱼，顾轩强行把他拽走。明珠别说了，我们走吧。哈哈哈哈，笑死我了！顾明珠到底是哪里来的自信，觉得楚依依会分食物给她？他一直针对一姐，还想让一姐给吃的给他，真不要脸！我多替他丢脸。最喜欢看绿茶和蠢狗丢人现眼了。楚依依的身体立刻摔出悬崖，向着悬崖下方摔去。我成功了，我终于除掉了楚依依那个贱人。第5天，楚依依睡醒后，背着背包走进森林。顾明珠拉着顾轩悄悄跟上去。你跟着他干什么？还想去打他？我劝你还是放弃这个想法吧。我们吃饱了都打不过他，更别提我们现在饿了这么多天。他每天出去都能找到食物，我们跟着他，看他是去哪里找到食物的，又是怎么抓到猎物的。顾轩想了想，接受了顾明珠的提议。天天吃野菜也不是办法，是该学学怎么打猎。于是他和顾明珠一起悄悄跟在了楚依依后面。楚依依发现他们在跟踪他，不过他不在意，反正对他来说并没有威胁。楚依依穿过森林，来到了山脚下。那群猴子就在山脚下的树上休息。见到楚依依来，他们都睡觉了起来。楚依依看到他们在吃香蕉，非常不客气地问他们索要。姐，你们从哪里找来的香蕉？给我2根尝尝。猴王屁颠屁颠地跑到楚依依面前，把香蕉递给他。谢了。楚依依接过来开始品尝。顾明珠和顾轩远远地看到猴子拿香蕉送给楚依依。顾明珠气得为什么猴子都要讨好楚依依？楚依依送吃的，我比楚依依尊贵，猴子应该来讨好我，送吃的给我。猴群敏锐地察觉到还有其他人，都朝顾轩和顾明珠所在的方向看去。别理他们，他们构不成威胁。他吃完东西，站起身，准备四处走走。远处，顾明珠和顾轩悄悄地跟上楚依依。走了一会儿，楚依依发现了新的野果——桃金娘。楚依依小时候吃过这东西，还挺好吃的，就是吃多了容易拉不出粑粑。楚依依吃了20几颗就不吃了，怕真的拉不出来。她继续往前走，她没走多远，顾明珠就迫不及待地跑到那片桃金娘树面前，开始疯狂地往嘴里塞。顾轩也跟了过来，他也迫不及待地摘来吃。两人都不说话，他们一直疯狂地吃，直到吃的肚子撑起来，他们才停下来。哥哥，你看我的决定没错吧？跟着他果然能找到吃的，好饱啊！好久没这么满足过了。我们明珠最聪明，多亏了你，不然我今天又得吃野菜。你真是哥哥的福星。哥哥，我们再往前走走吧，说不定还有其他吃的。要是没有找到其他吃的，我们再回来摘一些带走。顾轩点了点头。他们顺着地面留下的痕迹走了将近半个小时，终于看到了楚依依的身影。楚依依坐在那，前方居然有一个悬崖。楚依依此时正坐在悬崖边看风景，她坐得很靠边，仿佛一个不留神就能掉下去。顾明珠眼里闪过一丝恶意，一个邪恶的念头在她心里浮现。要是楚依依掉下悬崖，摔死在这深山里就好了。这个念头冒出来后，就一发不可收拾的疯狂蔓延。只要悄无声息地靠近楚依依，把她推下悬崖，就能神不知鬼不觉地弄死她了。把楚依依推下悬崖，把楚依依推下悬崖，把楚依依推下悬崖。这句话就像一个魔咒一样不断在脑子里重复。顾明珠眸色阴狠地看着楚依依的背影，脚步慢慢地向她靠近。顾轩想要跟上去，却被顾明珠制止，然后对他摇了摇头。你别过去，我去向他道个歉，希望在离开森林之前，我们能和平相处。顾轩想了想，点头同意了。他看着顾明珠的背影，脸上露出一抹宽慰的笑容。我的妹妹真懂事，受了那么多委屈，还能顾全大局的3番2次的道歉，比楚依依好太多了。很快，顾明珠走到了楚依依身后，眼里的狠意愈发明显。她忽然弯腰，双手用力推在楚依依的背上，楚依依的身体立刻摔出悬崖，向着悬崖下方摔去。顾明珠激动的全身都在颤抖，生怕自己也跳下去，赶紧向后退了几步。我成功了，我终于除掉了楚依依那个贱人。顾轩快速的跑到悬崖边。明珠，你干什么？他脸色发白，他在悬崖边着急的往下看。依依，你拼个叫我说话吗？楚依依，你还活着吗？顾轩冲着悬崖下方大声喊叫，可是没有任何回应。你别喊了，那么久才落地，可见这悬崖有多高。这么高的距离摔下去，骨头肯定全都碎了，他怎么可能还活着？顾轩身体猛地一颤，他从地上站起来，双目赤红地瞪向顾明珠。你为什么要推楚依依下去？这样会死人的，你知不知道？我就是要让她死。你是故意的，那是我妹妹，你怎么能害死她？就算她不是我妹妹，可那也是一条人命啊！你怎么能杀人？
他这几天是怎么针对我们的？你又不是没看到，他一直在殴打我们。你发高烧，他对你见死不救。昨晚还把你弄去水里，在水里把你打伤，想让你死在水里。他那样一个心肠歹毒的女人，她死了才好。你那么激动干什么？我杀她是为了帮你报仇，你不感谢我就算了，居然还为了他凶我。我的一片好心被你当成驴肝肺了。我就知道，无论我怎么对你好，都敌不过你们血脉之情。你既然觉得我推他下悬崖不对，那你也把我推下去好了。顾轩眼里闪过一丝挣扎，顾明珠放缓了声音：“哥哥，他有多恨我们和我们的家人，你是知道的。他现在想害死你，等回去后，他肯定也会对爸妈和大哥二哥出手。他又那么厉害，如果不把他除掉，将来我们全家人都要死在他手里。我这是为了保护我们全家人，才出头当这个恶人啊！哥哥难道忘记了，楚依依把顾家公司的股票溢价卖给对手公司，还咋骗了爸妈那么多钱吗？他早就已经开始针对咱们家了。我们不把他弄死，就等着死在他手里吧。”顾轩动容了。敏珠说的没错，楚依依早就不把我们当自己的家人了，甚至还把我们当仇人。还没来参加这个节目之前，楚依依就开始针对顾家了。若是放任不管，将来我们真的可能都死在楚依依手里。这我从来没想过要杀了她呀。但现在木已成舟，只能说她作恶多端，命该如此。明珠的做法虽然很厉了一些，但她的初衷是好的，是为了守护家人。是我优柔寡断，不够狠心，不能帮助家人除掉危险的隐患。明珠替我做了，替我守护了家人，我不该怪明珠的。顾轩很快冷静了下来。谢谢你这么为家人考虑，但以后别做这种事了。杀人是犯法的，就算楚依依想害我们可以想其他办法应对。我以后都听哥哥的。那这件事哥哥可以帮我保密吗？别告诉任何人，爸妈和大哥二哥都别告诉他们好吗？好，我答应你，你是为了帮我报仇，为了守护我们的家人，才不得已做出这种事。我不会把这件事说出去，让你受到别人的指责的。哥哥，你对我真好，我最爱三哥了。我的命都是你救回来的，我不向着你，还能向着谁？楚依依她看着我在她面前病重到差点死亡，她都无动于衷。她那样冷漠、没有同情心的人，或许让她重新去投胎是最好的选择吧。明珠把楚依依推下悬崖，顾轩叹了一口气，转身往回走。一切都是命，楚依依那么好的身手都能被顾明珠推下去，只能说老天能看不惯她，要让她死在这里。距离悬崖上方5米左右的位置，有一个向内凹的山洞。楚依依坐在山洞口，冷笑了一声：“想让我死？抱歉啊，我命大得很，死不了。悬崖下的情况我早已看清，所以才故意给顾明珠机会，想让顾轩那个蠢货看清楚顾明珠恶毒的本性。没想到那个蠢东西是真的蠢到家了，3言2语就被顾明珠糊弄过去了。还好我已经和顾家断绝关系了，否则有这样的蠢哥，我真的能被蠢哭。”夜色降临，张佳佳和段江、秦修寒3人左等右等，都没等到楚依依回来。依依姐，今天怎么这么晚了还没回来？她前几天都是太阳刚开始落山她就回来了，今天天都快全黑了，她怎么还没回来？她不会出什么意外了吧？他的身手那么了得，猴子都认他当老大，应该不会出事。他可能是到了什么好地方，玩着忘记回来了吧？我们再等等。顾明珠和顾轩就在离他们不远的地方坐着，听到张佳佳他们的议论，顾明珠忍不住露出一抹嘲讽的笑。楚依依再也回不来了，你们等再久都没用。顾明珠吃着他们带回来的淘金娘。楚依依不回来，你们就没东西吃了吧？我这里吃的很多，你们为昨晚的事向我道个歉，我就分一些给你们吃。张佳佳等人只是看了他一眼，然后收回目光，没有道歉的意思。哼，我看你们能硬气到什么时候？反正楚依依已经回不来了，再过2天你们就得来求我。此时，直播间里人也在议论楚依依为什么没回来。依姐呢？从早上她走出拍摄范围之后，就再也没看见她的身影了。她去哪里了？当时顾轩和顾明珠跟着他一起走的，顾轩和顾明珠都回来了，依姐怎么没回来？依姐不会被顾明珠和顾轩害死了吧？那不可能，顾明珠和顾轩怎么可能是依姐的对手？再来10个他们都打不过依姐。依姐到底发生什么事了？难道是遇到其他野兽，被野兽吃了？因为节目组没料到会有人能走到那么远的地方，所以没往那边安装偷拍的隐藏摄像头，所以没人知道楚依依去了哪里，也没人看到顾明珠推楚依依下悬崖。就在这时，镜头里出现了一道熟悉的影子，那正是消失了将近10个小时的楚依依。楚依依没出事，她又出现了。依姐已上线，速来观看。此时的楚依依走到原来的山下面就停下了，时间太晚，在森林里不好穿行，所以今晚她不打算回去了。第6天，楚依依早上醒来，今天第6天了，明天再待1天，后天管他导演来不来，反正我要准备走人了。楚依依白天在周边找猴子们忙了半天，然后起身回住扎地。此时岸边
看到楚依依晚上没回来，张佳佳非常着急。她看向秦修寒和段江，依依姐到现在还没回来，她是不是出事了？我们去找找她吧。不远处的顾明珠嘲讽地说道：“你们还想着等楚依依回来给你们食物呢？别幻想了，她回不来了。”你为何说的那么笃定？难道你们对楚依依做了什么？你胡说八道什么？楚依依她是自己作死，自己到处乱跑，说不定是自己失足摔死了呢，和我有什么关系？你要是再敢污蔑我，等回去后我就把你告到死，让你把牢底坐穿。你们只不过是受过楚依依一点恩惠而已，就像他养的忠实的狗一样，为了他乱咬人，可真是自甘下贱，没骨气。段哥只是随口问问，你那么激动干什么？像是被戳中痛脚似的。你别胡说八道，你敢乱说，我连你一起告。顾明珠惊慌了一瞬，很快就恢复如初。反正楚依依已经死了，只有我和顾轩知道是怎么回事，而顾轩又是向着我的，不可能说出去，我没必要提心吊胆。你想告就告吧，我和段哥都只是说了一句话而已，你要是能把我们告到坐牢，那算你厉害。顾明珠气愤地咬着牙，眼神阴狠异常。一句话是不能把你们告到坐牢，但我可以让顾家帮我报仇。等回去之后，我一定要添油加醋的在爸爸和哥哥们面前告状，让你们三个在娱乐圈混不下去。明珠，别说了，我真的搞不明白，以前那么善良温柔的明珠，为什么现在变化这么大？前几天可以说是饿得性情大变，但现在我们吃饱了，她为什么还这么尖酸刻薄，一直主动挑事？哥哥，他们联合起来欺负我，你不帮我就算了，怎么还让我息事宁人呢？吵赢了也没用，省着点体力吧，一切等回去再说。顾明珠只能不情不愿地停下来，她忽然感觉到大肠一阵坠胀感袭来，是要拉屎的前奏。哥哥，我想方便，你能陪我一起去进森林吗？我一个人害怕，你跟我进去，远远的陪着我就行了。顾轩点了点头，他正好也想去方便。他们一起进了森林，两人都蹲下，各自发力。可是过了很久，顾明珠却怎么也拉不出来，感觉大便要下来，却被卡住了，像一块石头一样卡在直肠里，想要憋回去也回不去。坠胀和胀痛感袭来，痛得他脸都白了，浑身冒冷汗，口中也发出痛苦的哼叫声。直到蹲的腿麻了，他也一点都拉不出来，气得都掉眼泪了。哥哥，我拉不出来，我好痛，呜呜呜！顾轩的声音也十分痛苦。我也是，好痛，真的好痛，我感觉有一坨石头卡在直肠里，现在想往回憋都憋不回去。我也是。顾明珠气急了，他是想要解决办法，不是要他感同身受。顾明珠又气又委屈，哭得上气不接下气，身体又非常痛苦，整个人都要崩溃了，但一直拉不出来。他腿都蹲麻了，又不能一直蹲着，他和顾轩只能收拾好，然后两人一脸痛苦地走回河边，两人都变得无精打采。之后的一天，他们上了无数多次厕所，都上不出来，越来越痛苦。天色渐黑，顾明珠又跑进森林里，准备再试一试，结果还是不行。顾明珠气得崩溃大哭，为什么要这样折磨我？前几天让我没东西吃，现在让我拉不出屎，我到底做错了什么？要让我受这种罪？突然，身后传来一阵窸窸窣窣的声音，像是有什么东西在向他靠近。顾明珠猛然回头看去，霎时他看到了一张鬼魅般的脸，那张脸化成灰他都认识。顾明珠看到一张让他惊恐万分的脸，是楚依依，她竟然回来了。那么高的悬崖，楚依依不可能还活着，所以这是楚依依的鬼魂。砰一声，顾明珠吓得瘫坐在地上。你不要过来，不是我害的你，是你自己不小心，是你自己掉下去的。楚依依没有回答，缓慢的一步步的向顾明珠走去。你不要过来，不要杀我！他猛然站了起来，往森林外跑去。救命啊！不要杀我！有鬼啊！我要回家，这里闹鬼了。顾轩看到顾明珠，立刻站起身向她走去。明珠，发生什么事了？有鬼，闹鬼了！楚依依她变成厉鬼回来找我报仇了。哥哥救我，你一定要救我的，我不想死，我还没活够。顾轩脸色一变，你说什么？楚依依回来了？怎么可能？这世上根本没有鬼，你新皮看错了。顾明珠满脸泪水的摇头，没看错，我绝对没看错，就是楚依依，她回来向我索命了。此时直播间里的观众们看得都懵了，怎么回事？顾明珠怎么被吓成这熊样？他说闹鬼了，楚依依回来找他索命了，这是什么意思？不是，他为什么觉得一姐死了？一姐虽然一晚上没回来，但没有证据证明她已经死了吧？顾明珠就算看到了一姐，也不应该觉得那是鬼吧？他说了楚依依来向他索命了，如果不是他害过楚依依，为什么会说这种话？卧槽，顾明珠不会那么恶毒，想要害死楚依依吧？楚依依昨天消失在镜头里那段时间，是被他害得被困住了吗？
就在这时，一道熟悉的身影缓缓从森林里走了出来。楚依依来了，鬼来了，哥哥救我！顾轩此刻脸色也苍白无比。依依，是你吗？你是人是鬼？你觉得呢？楚依依，求你放过我吧，我不是故意推你的。你看在我们是一家人的份上，饶我一次吧，我发誓，只要你放过我，等回去之后，我一定给你烧很多很多钱，让你当地府最有钱的鬼。求你放过我吧！他直接对着楚依依跪下了，一边哭着忏悔，一边的磕头。我真的不是故意的，我只是想拍拍你的背，没想到你没稳住，掉下了悬崖。这不关我的事啊，你不能向我索命，否则你会投不了胎的。就算你要怪我，但你也有责任。谁让你没事坐在悬崖边，还把双脚吊在悬崖外面呢？就算我不推你，你自己也会掉下去的。你既然掉下去摔死了，说明你命该如此，你不能怪我。依依，既然你已经死了，就好好去投胎吧，别造下杀念。如果你杀了人，会堕入恶鬼道，投不了胎的。如果你心里有怨气，投不了胎，等我回去之后，就找人为你诵经念佛，为你积累功德，让你下辈子可以投个好人家。楚依依没有说话，眼神充满嘲弄。顾轩咬了咬牙，继续说道：明珠她只是不小心，她不是故意要害你的，你别伤害她。此时，直播间里的观众都震惊无比。我的天，我以为顾明珠只是绿茶一点，虚伪一点而已，没想到她这么恶毒，还动手杀人啊！气死我了，她怎么敢的啊？占了一姐顾家千金的身份，享受了本该属于一姐的人生，如今还动手杀害一姐，这世上怎么有这么恶毒的女人？真是气死人了！这种恶毒的女人就是祸害。比起顾明珠动手推楚依依下悬崖，最让我震惊的是，顾轩竟然纵容顾明珠这么做，还替她求情。楚依依可是她的亲妹妹啊！我也非常震惊顾轩的反应，从他的话可以听出来，他是知道顾明珠推楚依依下悬崖的，可他居然还维护顾明珠，为了顾明珠求情，他怎么开得了口啊？说不定推楚依依下悬崖，也有顾轩的一份力呢。心疼一姐，救了一个背刺自己的白眼狼，顾轩不配当人。现场，顾明珠还跪在地上，不断磕头求饶。楚依依，你饶了我吧，我真的不是故意的，我只是想和你打招呼而已，没想到用力过猛，把你拍下去了。我知道错了，你别杀我，我活着还能帮你烧纸钱，死了对你没有任何好处。楚依依突然停下了脚步，皱起眉头，然后迅速的向后退了一大截。什么味道这么臭？顾明珠和顾轩都是僵了一下，下一刻，顾轩也闻到了一股恶臭，非常臭，臭的他都忍不住干呕了。顾明珠也闻到了，同时他也感觉到了自己裤子里鼓鼓囊囊都满了重物，他竟然被吓屎了。顾明珠脸色青一阵红一阵，既害怕又尴尬，她的脸都丢光了，太羞耻了。这时，张佳佳跑到了楚依依面前：“依依姐，你终于回来了，你消失这么长时间，都去哪里了？我们一直很担心你。他们都说我是鬼，你不怕我吗？”依依姐怎么可能是鬼呢？你脚下都有你的影子呢。电视里说鬼是没有影子的。看来你比他们聪明。楚依依把2只野兔子丢给他，拿去处理好，别弄丢了，弄丢今晚就没吃的了。好嘞，我们这就去处理。此时，顾轩和顾明珠都傻眼了，他们不可置信地看着楚依依，楚依依竟然不是鬼。依依，你没死，你从那么高的悬崖掉下去，怎么会没死？他虽然非常震惊，但心里却庆幸楚依依还活着。怎么可能？你明明掉下了悬崖，我们也听到了你掉到悬崖底下的声音，那么高的高度，你怎么可能还活着？你一定是鬼，一定是鬼！我知道你希望我死，可惜老天不收我，我命不该绝。顾明珠用力摇头，眼里满是不甘和怨恨。不可能的，你应该摔死才对，你为什么还活着？就算你接受不了，但你没杀死我，这是事实。杀人未遂也能定罪，你等着吧，我不会放过你的。顾明珠眼里露出了恐惧，身体颤抖得愈发厉害。楚依依视线下移，在她双腿间看了一眼。在此之前，你还是把你的粪便清理干净吧，臭死了，和生化武器似的。楚依依捏着鼻子走开了。楚依依，你会不得好死的！你既然没死，为什么要故意装神弄鬼的吓唬我？楚依依害得她当众拉屎，她恨不得找条地缝钻进去，或者把其他人全杀了灭口。顾轩向旁边走了2步。明珠，先别说了，你先去把身体清理干净，换一身衣服。顾明珠红着眼眶看向顾轩，哥哥，你为什么离我那么远？你是不是嫌弃我了？顾轩挣扎了几秒，然后摇了摇头，我没有嫌弃你。那你离我那么远干什么？顾轩憋着气走到他身边，把他从地上拽起来，因为量太多，衣服兜不住。顾明珠刚站起来，秽物就漏到了地上。顾明珠忍着耻辱，快速跑到河边，直接跳进河里。楚依依从后面过来，踹了顾轩一脚，顾轩直接栽到地上。吓出屎来是什么感受？
顾明珠此刻深有体会，他以为楚依依化作厉鬼回来找他复仇，吓得拉了一裤子。哈哈哈，笑死我了！顾明珠竟然被吓出屎来了。当众拉屎，这也太社死了，是要连夜搬离地球的程度。顾明珠活该，想害我们一姐，试死只是小小的惩罚而已。等拍摄结束后，一姐可别放过她。顾明珠收拾干净，心里既愤怒又害怕。哥哥，要是离开这里之后，楚依依去起诉我怎么办呀？哥哥，你不能当楚依依的证人。楚依依如果去告我，你就说她诬告，别说我推了她好吗？当时现场只有我们3个人，只要我们2个人都不承认，她就是诬陷我。顾轩皱了皱眉。哥哥，我不想坐牢，牢里全是十恶不赦的坏蛋，我要是进去了，会死在里面的。你难道忍心看着我死在牢里吗？别哭了，我怎么会帮别人害你呢？你救了我的命，我会无条件的帮助你，我不必让你坐牢的，你也没做错事，没人能让你坐牢。6. 把人推下悬崖等于没做错任何事，顾公子的善恶观真是让人叹为观止。得心土了，这2个人为什么3观如此扭曲？一定要让顾家人坐牢，顾轩也该判个从犯罪。第7天，楚依依在河边洗漱，发现远处的湖面上有一个东西。等了一会，那东西距离近了一些，她才看清那是一艘游轮。看来节目组终于派人来接他们了。楚依依走到张佳佳等人面前，指着河流远处道：“你看那边是什么？”张佳佳定睛一看，眼睛顿时一亮，猛地站了起来。游轮来了，是节目组的游轮吗？太好了，节目组终于想起我们来接我们啊！段江和秦修寒也看到了游轮，同样非常激动，他们快速地爬河边，不断地朝着游轮的方向招手。楚依依没有和他们一起，转身进了森林。就算节目组来了，也不能阻止他去找吃的。顾明珠和顾轩也看到了远处的游轮，他们同样激动不已。但很快，顾明珠脸上露出一抹惶恐不安。哥哥，节目组来了，我该怎么办？我前几天因为受了刺激，情绪失控，性格变化有点大，还和张佳佳他们闹翻了。万一张佳佳他们在镜头面前说我的坏话，揭穿我的行为，我岂不是要身败名裂了？如果只有楚依依一个人说，我还可以否认，反咬一口说她污蔑我，毕竟她名声本来就不好。在节目组离开之前，她也一直在针对我。但段江和秦修寒不一样，他们粉丝多，口碑好，要是他们也说我有问题，观众肯定会被他们带偏，影响我的口碑。呜呜呜，哥哥，我不想被骂，不想身败名裂。别担心，去和他们商量下，让他们别乱说。万一他们不答应呢？你别忘记了，他们都收了楚依依的好处，他们一定会帮楚依依说好话的。顾轩皱起眉头，似乎在思考。顾明珠眼神一暗，哥哥，我想到一个办法。什么办法？如果他们不答应，我们可以说，在节目组不在的时候，楚依依和张佳佳还有段江、秦修寒，他们4人有一腿。你是楚依依的亲哥，你说的话，观众一定相信，无论他们怎么否认都没用。顾轩脸色一变，连忙摇头，这不行，这样楚依依会被网暴的。哥哥如果不这样说，那被网暴的人就是我了。难道在哥哥眼里，楚依依的名声比我的更重要吗？你宁愿看我被网暴，都不愿让楚依依被网暴。我就知道，我和你没有血缘关系，无论我对你多好，你都不会把我当亲妹妹。无论楚依依对你多残忍，你都会关心她胜过关心我。早知道你一心向着楚依依，那晚我就不该救你，让你在楚依依面前病死算了。反正你喜欢楚依依，你病死在她面前，你也不会有怨言的。顾轩听见的顾明珠提起她生病的事，心里对楚依依的怨气又冒了出来。顾轩狠狠咬了咬牙，楚依依她不把我当哥哥看待，连我的死活都不顾，那我也可以不顾她的死活。明珠，我接受你的提议，就按你说的做。如果他们敢帮助楚依依说你的坏话，我就说他们有一腿。谢谢哥哥，你对我太好了，我最爱哥哥了。卧槽，气死我了！顾明珠这狗嘴里怎么吐不出一句好话，居然又怂恿顾轩一起给楚依依泼脏水。要不是因为偷拍，我估计会被骗到。毕竟楚依依以前的名声确实不好，谁能想到她的亲人又蠢又坏，猪狗不如呢？顾明珠太恶毒了，顾轩也不是好东西，这种恶毒的谣言，他竟然也答应帮忙散播。我无法想象，如果不是因为偷拍，楚依依会被他们害成什么样。希望这2个毒瘤快点知道偷拍的真相，快点上网。这次我要当压倒他们的万千雪花中的一片雪花，要让他们自食恶果。现场，顾明珠和顾轩商量完之后，2人就走到张佳佳、段江和秦修寒3人面前。佳佳、修寒、段哥，我有一件事要求你们，等节目组靠近之后，你们别告诉他们这几天在森林里发生的事好吗？你们就说我们5个人一直相处得很融洽，没什么特别的事发生，只有楚依依不合群。你别说了，我们不是那种背后捅刀的人，楚依依帮了我们，我们不会和你一起抹黑她的。顾明珠脸色沉了几分，你们难道忘记了，你们也霸凌楚依依？ 3人脸色一僵，脸上都露出了愧疚的神色。
你们要么闭好嘴，什么都别说，要么就向着我。如果你们敢抹黑我的形象，我就把你们做的事都说出去。反正节目开拍之前，你们对楚依依的态度就很不好，观众肯定更相信我的话，你们最后只会什么也捞不着，还败坏自己的名声。你们就算不考虑自己的名声，也考虑自己公司的名声。三人的脸色更难看了。顾轩看向张嘉佳等人，楚依依对你们的小恩小惠，不值得你们牺牲自己的演艺道路来偿还。你们如果是实在过意不去，可以给她一点钱，就当是买下她给你们的食物，你们就两不相欠了。你们没必要再额外帮她，只要你们管好自己的嘴，不乱说，我许诺你们，等回去之后，让大哥每人给你们一些资源。秦修涵，你不是搞音乐吗？顾家可以请飞天乐队帮你制作一首音乐。转江，你在国内的奖项都拿得差不多了，顾家这一推荐你拍摄好莱坞大片，好莱坞知名导演和明星合作，帮你冲刺国际奖项。张嘉佳，我不知道你的发展路线，但现在古偶市场很火，我可以让大哥投资一部顶级电视剧，让你当女主。张嘉佳和秦修涵还有段江都不说话了。顾轩说的这些都太诱惑了，当楚依依不一定能让观众相信楚依依，还会把自己搭进去，影响到自己和公司的口碑。帮顾明珠，他们不用承担任何风险，还有巨大的好处拿。傻子都知道怎么选，会为了利益出卖自己的良心吗？反正这几个人会。众人看见节目组的游轮，惊喜不已。顾明珠威胁张嘉佳三人不许说实话，顾轩也许诺给他们资源。顾轩看到他们不说话，知道他们是接受了他的提议。那就这么说定了，只要你们肯帮忙，那我们就是朋友。除了我承诺给你们的好处之外，以后我也会多加照拂你们的。我对朋友一向很好。他们都不说话，算是默认了顾轩的话。张嘉佳暗想，楚依依每次给我吃的，我都表演节目给她看，而且还不止表演一个。我们之间是等价交换，我没有亏欠楚依依什么，所以现在也不算背叛她。秦修涵暗想，楚依依对我的小恩小惠，不值得我为了她得罪顾家，牺牲自己的演艺道路。而且楚依依对我的帮助只是举手之劳，并不是多重的恩情，我也已经回报过她了，大不了回去后再给她点钱。段江暗想，楚依依打过我，把我打得那么惨，我们之间关系并不好。后面他给我食物，是因为他自己吃不完，并不是想帮助我们，而且他还把我们当戏子一样看待，让我们表演来换取食物。他从一开始就看不起我们没必要自我感动，觉得他有多好，为了他去得罪顾家，就算顾轩不给我好处，我也不会帮楚依依说好话的。他们虽然有点良心，但不多。在良心和利益面前，他们最终选择了利益。卧槽，他们沉默是什么意思？不会是被顾轩开出的条件说心动了吧？你们清醒一点啊！网友都因为你的实力原谅你们之前犯的小错了。如果你们帮着顾家兄妹背刺楚依依，那就真的完了。秦修涵，你清醒一点啊！顾家兄妹已经完了，你帮他们不会得到任何好处，只会跟着他们一起倒霉。我非常喜欢你的嗓音，不想以后听不见你唱歌啊！段家，你还这么年轻，就已经拿了那么多奖了，靠着自己以后也有可能走出国门，走向更大的舞台，没必要急功近利，为了别人画的大饼就出卖自己的良心啊！爹，可惜了，他们本来还有活路，是他们的欲望让自己走上绝路。这种白眼狼，一起封杀了吧！楚依依好可怜，又帮了3只白眼狼。游轮终于靠岸了，导演带着工作人员从游轮上下来，摄像机也架了起来，对着嘉宾们拍摄。导演，你们怎么这么久才来找我们呀？我们都快死在这里了。若是没有隐藏摄像头，估计所有人都将被他骗过去。抱歉，这次是我们节目组的疏忽，我们在回程的途中全都昏迷了。昏迷2天醒来后，船都自己飘到不知道什么地方去了。等我们醒来，找到路回去，再去治疗好，就第一时间来找你们了。顾明珠温柔地笑了笑，你们没事就好。我们虽然在这里无依无靠的受苦了6天，但只要你们能没事，这些苦都不算什么，我们不会怪你们的。导演看了他们一圈，故意惊讶地问：你们身上怎么都有伤？看上去这么惨。顾明珠，你牙齿还掉了一颗啊？发生什么事了吗？顾明珠立刻捂着脸伤心地抽噎了起来。导演装出一副毫不知情的模样。哎呀，这是受了多大委屈啊？怎么哭得这么伤心？你快说，到底发生什么事了？顾明珠哭了一会儿，终于止住哭声。你们是知道的，楚依依她一直针对我，在你们没走之前，她就不停地辱骂我，还踹过我。在你们走后，没有摄像头拍着了，她更是变本加厉，不停地欺负我。我身上的伤都是楚依依打的，牙齿也是被她打掉的。不仅是我哥哥还有佳佳他们都被楚依依打过，我哥哥甚至差点死在楚依依手里。导演假装一脸吃惊，楚依依怎么会做出这种事？
我本来不想揭穿楚依依的，但她做的实在太过分了，竟然丧心病狂到对自己亲哥哥下杀手。我忍无可忍，才说出她的所作所为，让大家都知道她是什么样的人。如果她只是对我动手，我还可以原谅她，可她竟然伤害我哥哥，还想要害死我哥哥，我实在无法忍受。我本来想和楚依依好好相处，我们一家人好好的在一起的，没想到她那么恶毒狠心，我以后不要和她当姐妹了。导演和工作人员的脸色都很复杂。导演看顾明珠哭得起劲，把目光看向了张嘉佳和秦修涵、段江。你们身上的伤也是楚依依打的吗？他们点头。刚才顾明珠说的都是真的吗？楚依依差点想谋害顾轩，差点害死顾轩。他们三人沉默了。导演可不愿意放过他们，主动点名问道：张嘉佳，顾明珠说的是真的吗？张嘉佳硬着头皮点头：是。修涵，你说呢？秦修涵脸色难看的点头：的确如此。段影帝，你也看到楚依依谋害顾轩了吗？段江见他们都回应了，也只能点头。大家都看见了。导演眼底深处快速的划过一抹惋惜。这三个人，看来以后在娱乐圈也没法生存了。导演又问道：这几天你们过得怎么样？顾明珠顿时红了眼眶。我们一直被楚依依欺负，找到食物也被她抢走，她就逼我们看着她吃。我们过去6天都像是活在炼狱当中一样，过得一点都不好。其他人都跟着点头。导演摇了摇头，一脸震惊地说道：没想到楚依依竟然是这种人，她也太坏了。楚依依她从小在贫民窟长大，从小接触的就是一些三教九流，染了一身混混的习气。在镜头面前她还收敛一点，可你们一走，她就彻底暴露本性，把我们往死里打，恨不得让我们都死在这里。我以前一直天真的想改变她，现在我彻底放弃了。她对我的恨意太深了，明明我没做错什么，还一直包容她对我的伤害，可她却毫无悔改之意，还变本加厉的伤害我。我怕我继续靠近她，在改变她之前，我就会先死在她手里。我放弃了，希望她以后能自己想通，别继续在弯路上走了吧。你真善良啊，她为你做了那么多不好的事，你还祝福她，希望她好。可能是我天性如此吧，我从小就见不得有人受苦受难，哪怕对方伤害我，只要不是特别过分，我都不会怪他，只要他能改正。像你这么善良的人，真是世间少见了。顾明珠娇羞地笑了笑。我家明珠从小就善良，不像有些人冷血又恶毒。楚依依呢？她怎么不在这里？楚依依她一直和我们不合群，一大早就钻进森林里去了，不知道去干什么，她也没和我们说。别提那个晦气的玩意儿了。导演，我们什么时候回去？你们和节目组签的合约里是要求你们在这里待7天的，前面6天因为我们节目组的原因，我们没能跟在你们身边拍摄，我们自己承担后果，不需要你们补拍，你们只需要在这里最后待1天，总共待够7天，明天我们就回去，你们看行吗？好，就听导演的吧。不过只拍摄1天，素材够剪辑吗？如果导演有需要，我可以免费续拍几天，但需要换个环境，这里给我们留下太深的阴影了。你人还怪好的嘞，有需要我一定不客气。不过你们吃了这么多天苦，状态也不好，拍完今天后，你们先回去休息。如果后续有需要，我一定联系你们。众人点头。对于这个商谈结果，大家都很满意。此时，直播间里已经吵翻天了。顾明珠在导演面前颠倒是非，抹黑楚依依，直播间后面的观众们吵翻了天。妈的，顾明珠真能装，她自己说这些话就不会脸红吗？还天性善良，我呸！她带头霸凌楚依依，抢楚依依东西的时候，她的善良被狗吃了吗？好大的一朵毒绿茶！我看着她现在的样子，联想到她过去6天的样子，我都要吐了。秦修涵和段江还有张嘉佳真让人失望啊！他们终究是选择了利益，为了利益抹黑一姐。秦修涵他们原本有机会洗白的，但他们自己把路走死了。顾轩和顾明珠真是一次次的刷新我的认知，他们的三观到底是什么样的，才能脸不红心不跳的把黑的说成白的，把白的说成黑的？现在看到顾明珠的一举一动，我都觉得假，太虚伪了。楚依依在山上和猴子们待了1天，到了傍晚，她认真的猴子们道别。今天是我待在这里的最后1天了，明天我就会离开这里。不出意外的话，这辈子我们都不会再见面了，以后你们都要靠自己了。猴子们似乎听懂了他的话，着急地围着他打转，叽叽喳喳地叫着，也不知道在说什么。我听不懂你们在说什么，但我能猜到个大概，分别是很正常的事，没必要不舍得。你们也别想着跟我走，我带不走你们。等到了城市里，如果我身后跟着一群国家2级保护动物，我会被抓走的。我们才认识没多久，还打过架，感情也没多深，别搞得和生离死别似的。猴子们还在叫，但叫声渐渐小了很多。呜呜，可恶！我竟然感动了，好舍不得一姐和猴子们分开啊！
我追的 CP 这么快就瘪了，我好伤心。笑死！我本来很伤感的，可看到居然有人在磕一姐和猴子的 CP， 我瞬间笑得好大声。猴子都比顾明珠那几个狗东西有人性。楚依依回到河边时，看到了节目组的游轮已经靠岸，而顾明珠等人正在一排烧烤架上烤着东西。依依，你终于回来了，节目组带了食材过来，我们今晚就吃烧烤吧。前面的准备工作你没参与，你就负责烤吧，这样大家算是分工合作，我们也不说你前面偷懒。我之前被楚依依欺负的那么惨，现在还这么有好大度的主动和楚依依打招呼，直播间的观众肯定都在夸我的善良，夸我以德报怨，从而心疼我，我的话题度自然就上来了。楚依依二话不说，直接一巴掌扇到顾明珠脸上。依依，我好心邀请你和我们一起用晚餐，你打我干什么？你就算不接受我的好意，也不能打人啊！顾轩跑了过来，眼神凶狠地瞪着楚依依。楚依依，你要是再敢欺负明珠，就别怪我不顾兄妹之情了。楚依依反手也给了顾轩一个耳光。我警告过你，我们已经不是兄妹了，在外面别提我们的关系，晦气。你好得很。既然你不想认我，那就别怪我毫不客气了。你处处针对明珠，在镜头前屡次殴打明珠，这都是有证据的。等回城之后，我正替明珠去起诉你。我原本还打算经明珠的劝，给你改过自新的机会，可你冥顽不化，我不会再给你任何机会。依依，虽然你总是打我骂我，但我不怪你，只要你向我道个歉，我就能原谅你，还会劝哥哥原谅你。哦，你可真善良。我从小就被教育要善良，都是爸妈还有哥哥们教育的好。依依，你以后多听爸妈和哥哥们的话，也会慢慢变善良的。这些都是天生注定的。明珠，你天性善良，楚依依她的坏和恶是与生俱来的，改变不了。那太可惜了，我还想着让依依变好，让她别那么咄咄逼人了呢。依依懒得和他们在这里演戏，她火力全开，再做了两人一顿，随后一闪一躲的把踹开。让开，好狗不挡路。顾明珠和顾轩整整齐齐的被踹翻在地，两人气得不轻，现在当着镜头的面又爆翻脸。哥哥，对不起，依依她是讨厌我，看到你护着我，她才会连你一起针对我，对不起你。这怎么能怪你？如果不是她心肠歹毒，她是不会做出这么恶毒的事的。顾明珠委屈的咬了咬唇，她身上很痛，心里却乐开了花。楚依依越针对我，节目组受关注程度就越高，我的讨论度也会越高，也会有很多人同情我，成为我的粉丝。我有预感，这档综艺播出后，我一定能晋升一线小花名列。而楚依依，她的演艺生涯算是彻底结束了，这档综艺就是楚依依最后露面的机会了，我就让楚依依再蹦跶几天吧。顾明珠真恶心啊！一看到摄像机在拍着，她就又开始装了起来。顾明珠和顾轩这两兄妹真是三观炸裂，恶心至极。一届打得太轻了，应该打烂他们的嘴，听见他们说话就觉得恶心。演吧，让他们继续演，等明天回城后，看他们还怎么演。最后一天了，忍一忍，非常期待他们知道真相后的反应。现场，楚依依吃饱喝足后，躺下看星空。明天就要离开了，以后很难有机会再看到这么美的夜空了。今晚我要多看看。或许是因为最后一天了，观众们也很舍不得，还有一些则是兴奋的睡不着。呜，好舍不得一姐，我还想继续看一姐在森林里生存，我还想看她无差别的殴打每一个人。我也是，这7天我每天一有时间就来直播间看一姐，已经养成习惯了，以后看不到一姐了，这比杀了我还难受。好期待明天啊！不知道导演会以什么样的方式让他们知道真相。我已经迫不及待的想看到顾明珠他们知道真相后的反应了。太期待了他们知道真相的时刻了，到时候看看他们会有什么反应，想想就激动。本很快开始启动，所有人都站在甲板上，导演笑容满面地说：辛苦各位了，等回城之后还有一个记者见面会，记者见面会结束后，这次的拍摄才算结束，大家可以提前准备放映狗。楚依依躺在躺椅上闭目养神，她完全不想准备。反正我当着镜头的面对顾明珠大打出手，网友肯定已经把我骂得狗血淋头了。无论我怎么发言，怎么打扮，也改变不了观众对我的看法，所以没必要折腾，无所谓了。顾明珠走到楚依依面前，居高临下的看着楚依依。依依，现在网上肯定全是关于你的骂声，网友们肯定都对你厌恶至极，恨不得让你去死，甚至你走到外面都如过街老鼠般，人人喊打，娱乐圈容不下你了，你想正常生活都不太可能。不过如果你肯在记者见面会上跪下向我道歉，我可以替你在爸妈面前说说好话，让你回到顾家，有顾家的庇护，你才能活。楚依依冷冷地瞥了他一眼，你是不是天生贱骨头？一天不打你你就不舒服，还主动往我面前凑，再不滚
别怪我的拳头不长眼。你真是不识抬举，我善良大度，想给你一条活路，你居然不领情。以后你被网暴，走在路上都被人打骂，在外面无路可走的时候，你可别想着回顾家，你已经错失回顾家的机会了。楚依依伸手抓起手边的一个水杯，狠狠地砸到顾明珠身上。滚！顾轩听到动静跑了过来，怒不可遏地瞪向楚依依。他张开嘴巴，刚准备说话，楚依依突然飞快地冲到他面前，像扛麻袋似的提起他，冲到了围栏边。他一只手抓着顾轩的脚，把顾轩倒吊在外面。救命！楚依依，你发什么疯？你快拉我上去，这掉下去会出人命的。别以为我不敢把你怎么样，以后再在我面前狗叫，我就弄死你。顾轩被吓得全身都在剧烈颤抖。导演急忙跑过来打圆场。楚依依，你冷静一点，直播还开着呢，别闹得太过分，吓唬吓唬他就行了。顾明珠急忙跑过来。依依，你怎么能对哥哥这样呢？那是你亲哥啊。楚依依冷漠地把顾轩提上来，像扔死猪一样把他扔到甲板上。以后别来招惹我。顾明珠走到顾轩身边，蹲下查看他的情况。哥哥，你怎么样了？你没事吧？顾轩依然全身抖得厉害。刚才楚依那冷得不带一丝温度的眼神，是真的想要杀了我。如果不是直播开战，我敢肯定楚依依一定会把我扔到水里。没想到依依她面对镜头还这么不知收敛，镜头没拍着的时候，可想而知她有多嚣张了。令我心寒的是，她上次没有害死哥哥你，现在当着镜头的面，竟然又想杀你哥哥。看来依依是真的不想认我们这些家人了。以后他就算相认，我也不会认他。我们顾家没有那么心狠手辣的人，如果让他回顾家，顾家早晚会被他连累害死。顾明珠悄悄勾了勾唇角，我的目的达成了，以后我是顾家唯一的千金，将来顾家的财产也都是我的。那几个蠢哥，只要我稍微撒撒娇，他们就会把手里的股份拱手送给我。顾明珠和顾轩是不是听不懂人话？一姐都说过那么多次，让他们别去招惹他了，他们还渐渐的往一姐面前凑，没见过那么贱的人。人家楚依依都说不想和顾家沾边，嫌顾家晦气了，他们居然还老是拿回顾家去威胁楚依依，他们是不是脑子有病？我受不了他们了，导演让游轮开快点，快带上岸吧，让他们知道真相，看看他还有没有脸说楚依依。导演会让他们在记者见面会上知道真相吗？好期待！我激动的什么都不想做，只想快点到记者见面会。我也是，我今天就等着看他们知道真相了。几小时后，众人到了一家5星级酒店。导演笑眯眯地说道：“走进去吧，我让人在酒店的宴会厅里搭了台，记者们也已经在里面等候多时了，就等你们几位主演登场了。”刚一进去，所有人都震惊了。宴会厅里架满了拍摄设备，一眼看过去，几百个人在里面。导演，这些都是记者吗？是啊，全国各地各个平台和媒体的记者都有，还有其他国家地区的记者也远道而来，就是为了采访你们。几乎全球各国的记者都有来。全球各国的记者都来了！天哪，我们的综艺这么火吗？他激动得难以平静，全身的血液都在沸腾。他脑海中只有4个字：我要火了！我不仅在国内要火，还要火到国际上。我要成为国际巨星了！我果然是天生的女主角。是呀，我们的节目特别火，全世界的网友都在关注。你们有所不知，我们直播间最高观看人数突破过3亿呢，这还是有很多国外观众不能来直播间看的数据。如果没有限制，观看人数会更多。不过，虽然国外观众观看受限，但有人剪了录播视频，还配了字幕，把录播视频发到网上，让更多的观众看到你们的精彩表现。真正看过这档直播综艺的人，远比直播间人数要多得多。所有人都欣喜若狂。除了楚依依，关注的人越多，我以后生存难度越高。全世界各国都在关注，那我以后就算想出国，都会被认出来，别人都会追着我骂，甚至可能还会有正义之士直接动手教训我。虽然一般人打不过我，但闹起来也挺烦人。原本以为我只是在国内恶名远扬而已，没想到竟然闹得全世界都知道，烦死了。顾轩看了一眼楚依依，没想到这个节目这么火爆，全世界的人都看到你恶毒的一面，这次你死定了。之前明珠一直给你机会，让你道歉认错，就让你回顾家，可你不珍惜机会，还粗鲁的动手打人。现在就算你跪下来求我，我都不会同意让你回顾家，你就在外面像过街老鼠一样躲躲藏藏，被群众的唾沫星子淹没吧。顾明珠故作无奈地叹了一口气。依依，我给过你很多次机会，可是你一次次践踏我的好心。现在哥哥动怒了，我也劝不了他，以后你自求多福吧。你走到今天这步，也怪不了别人，要怪就怪你心肠太歹毒。如果你能善良一点，别总是针对我，别在镜头面前欺负我，你也不会被全世界的观众看到你的恶行。以后你被网暴都是咎由自取，你别怪别人，这都是你自作自受。楚依依冷冷地看了他一眼，
然后给他踹飞进。依依一脚把顾明珠踹飞进宴会厅里。郭早，别说那么多废话了，赶紧采访完赶紧走人。顾轩简直要气炸了。楚依依，你太嚣张了！当着这么多媒体的面，你居然也敢动手？你真的不怕被网暴吗？节目观看率那么高，就算我现在什么都不做，我在节目上的所作所为也早已经传开，不差这一脚。你真是无药可救，做错事了不知悔改，还破罐子破摔，你真是彻底没救了。你怎么废话这么多？是不是你也想让我一脚把你送进去？顾轩瞬间噎住。你的宝贝明珠还在地上躺着呢，你还不快滚过去扶她起来安慰她？她受了这么大的委屈，没有你的安慰怎么行？顾轩狠狠地瞪了他一眼，快步跑过去把顾明珠扶起来。明珠，你怎么样？没事吧？我已经被打习惯了，还能接受，没什么大事，哥哥你不用担心。他脸上委屈，心里却已经乐开了花。这么多媒体在这里看着，节目组的直播也还开着，肯定都拍到了楚依依踹我的画面。楚依依这下是真的完了，哈哈哈哈哈哈！我太开心了。这时，导演发声了：“好了，你们有什么私人恩怨先放一放，你们先上台入座，接受媒体朋友的采访吧。他们都已经等了好几个小时了呢。”随后，导演带着他们上了台。嗷！默契了这么久，终于要开始了。快撕开这个绿茶婊的虚伪面具，让他知道他已经翻车了。妈的！我要是在现场，我也想去踹这个贱人两脚。他不犯贱会死吗？为什么要一直去招惹一姐？没看到一姐一点也不想和他沾边吗？我觉得顾明珠是故意的，故意招惹一姐，让一姐当着媒体的面动手打他。如果没有隐藏直播这档子事，就凭楚依依这一脚，他一定会被疯狂网暴。没错，顾明珠就是在算计一姐，想害死一姐，她真的好恶毒啊！大家别生气，顾明珠蹦跶不了多久了，她现在越得意，等知道真相后只会越崩溃。记者见面会现场，众人站好后，顾明珠率先说话：“大家好，我是顾明珠，非常感谢各位记者朋友远道而来，大家都辛苦了。你们有什么想问的尽管问吧，能回答的问题我一定尽量回答大家。”想到有其他国家的记者在，他还特意用英文又说了一遍。我表现得这么落落大方，又有文化有涵养，大家心里一定都在称赞我。可为什么我觉得台下记者们此刻看我的眼神怪怪的呢？甚至有点鄙视、错觉，一定是错觉。他们那眼神一定是同情和欣赏，同情我被楚依依虐待，欣赏我的善良大度和满腹才华。很快有记者提问了：“顾明珠，你能谈一下这几天在森林里的感受吗？还有你对其他几位嘉宾的看法？”这几天在森林里的经历，是我一生中从未体验过的全新体验，过程很苦，但我很享受这个过程。我在这几天学会了独立生存，学会了团结，和伙伴互帮互助，也学会了吃苦耐劳，这让我成长了很多。我很感恩能有这样的体验。唯一让我难过的是，依依一直拒绝和大家组队一起克服困难。我因为担心她，主动邀请过她好几次，可她都不肯和我们好好相处，还每一次都会被她打一顿。我身上这还没有好全的伤，都是依依打的，还有其他人身上的伤，也都是拜他所赐。不仅如此，他还一直对我们搞破坏。我们千辛万苦找到食物，他还来抢。你敢发誓，你说的句句属实吗？我敢，我发誓，我说的句句属实。你若是不信我，可以问其他4个人，他们都可以作证。明珠说的没错，他已经帮楚依依隐瞒很多事了。楚依依做过的坏事不仅仅是这些。顾明珠没有说谎，楚依依确实一直针对和殴打我们，还差点害死顾轩。他们说的对。记者继续问道：“你们都敢发誓，真的是楚依依一直主动找你们麻烦，还抢你们的食物吗？如果你们撒谎了，就跪下来扇自己耳光，也不要求扇多，扇10个耳光就行。你们敢发誓吗？”顾明珠立刻举起手：“我顾明珠对天发誓，如果我有半个字冤枉和抹黑楚依依，我就向她下跪道歉，再次扇耳光。”另外几人也都发了誓。又有记者开口道：“顾明珠，你不是一直都很善良大度的吗？为什么现在要当众揭穿楚依依？你就不怕你这些话一说出来，会让很多网友去网暴楚依依吗？”我以前已经原谅过楚依依很多次了，但这次不一样，这次她的行为太恶劣，做得太过分了，还差点害死我哥哥，我才没有继续像以前一样原谅她的。如果她只是伤害我，我无所谓，但她伤害我的家人，我绝不原谅，家人是我的底线。顾轩不悦地看向那个记者：“你这问的什么问题啊？你是故意刁大明珠吗？楚依依把明珠打得浑身都是伤，明珠只是曝光她的所作所为而已，她哪里错了？你居然内涵明珠不善良，楚依依她就算被网暴，那也是她活该。”记者转头问顾轩：“楚依依才是你的亲妹妹吧？你为什么那么恨你的亲妹妹，一直向着一个抢占自己亲妹身份的人呢？”我帮理不帮亲，
楚依依她一直做坏事，就算她是我的亲妹妹，我也不能纵容她做坏事。我恨她，也是被她逼的。这次在森林里，我差点被她害死，我不该恨她吗？她被网暴是她罪有应得。如果明珠不说出来，我也会说出来的。请问顾轩和顾明珠，你们两个没有血缘关系，那请问你们两个会成为男女朋友吗？还是说你们私底下已经在交往了？顾轩脸色一变，愤怒地看向那个记者。你胡说八道什么？明珠是我的妹妹，我怎么可能和她交往？我看到你们的举止比一般兄妹要亲密，我还以为你们私底下在交往呢。看来是我误会了，道歉。心脏看什么都脏。哥哥，你别生气，只要我们光明磊落就行，别管别人怎么说。我自己无所谓，我是看不得你被人说3道4。你明明那么善良，为什么总有人想伤害你？哥哥，你别说了，我已经习惯了。多亏了依依一直以来都在欺负我，让我的承受能力变强了吧？让你受委屈了，以后我不会再给他机会伤害你的。两人旁若无人的温情互动，突然，楚依依突然大叫一声站起来，一脚踹翻了旁边的桌子。她在舞台上走来走去，双手撕扯头发，表情狰狞愤怒。我到底犯了什么罪，要让我在这里看纯狗和绿茶做恶心的表演？我明明只签了7天的合同，今天第8天了，我为什么还要听导演的安排？像个傻一样坐在这里备受监牢，采访个屁！老娘不伺候了。楚依依内心烦得要死，反正我早就已经身败名裂了，我只在乎合同的事。合同是昨天结束的，那我今天也就没必要再听节目组的安排。我也不在乎毁不毁形象，反正这娱乐圈也已经待不下去了，没必要维护形象。楚依依走到顾明珠面前，直接给了她一巴掌，然后一脚踹翻了她。顾明珠发出一声尖叫，楚依依朝她身上啐了一口唾沫。你个当众拉屎的独立茶，少在你爹我面前矫揉造作的表演茶艺，反正我名声已经毁了，不在乎毁得更彻底一点。你要是再逼逼赖赖的继续说话恶心我，你说一个字我打你一巴掌。顾明珠不可置信地看着楚依依，眼里满是怒火，却又被吓得不敢开口，只能害怕地在地上发抖。台下那么多记者，楚依依她疯了吗？竟然当着这么多的记者对我动手，她真是不想活了，再自寻死路。顾轩想说话，楚依依也一脚把他踹翻。你也闭嘴，你再说话我就用42号水泥半钢钉戳烂你的驴嘴。我就喜欢看一姐发疯，哈哈哈。一姐像极了我的内心状态，只是我没有勇气把内心表现出来。呜，一姐都是被顾轩和顾明珠气到发疯的，她太可怜了。呜，气死我了！顾明珠怎么那么不要脸啊？居然还在抹黑一姐，顾轩那个白痴居然还帮腔，一姐直接把他们打死吧。大家都别急，导演和记者们肯定是故意让他们得意，然后再狠狠打他们的脸。没错，现在他们有多得意，待会儿他们就有多绝望。气氛烘托的差不多了，我也看过他们恶心的嘴脸了，快点让他们知道真相吧。现场，楚依依准备离开，导演着急的大喊：楚依依，你别走，还有非常重要的一个环节，等看完了你再走。你的手机还在我这里呢，你手机不要了。楚依依停下了脚步，她转过身，走到导演面前。手机拿来。工作人员正在去借切割器，回来把铁盒切开，还需要等一会儿。等你参加完见面会，肯定就能拿到手机了。楚依依脸色很难看。楚依依，算我求你了，你就坚持到见面会结束吧。只要你坚持到结束再走，等付尾款的时候，我多给你付10万，你看怎么样？成交。多留一会儿就能多挣10万，这么轻松的活，傻子才不做。导演松了一口气。采访先告一段落，我们接下来就一起来看一个视频吧。这个视频是我让工作人员连夜剪辑的，关于嘉宾们在森林里的精彩片段，大家请看投影。顾明珠悄悄勾了勾唇角。播放节目录像剪辑，肯定会有楚依依欺负我的镜头。多看几次楚依依恶毒的嘴脸，大家就会越厌恶楚依依。这次楚依依她彻底翻不了身了。然而下一秒，她脸上的笑容瞬间凝固，不可置信地看着幕布上的画面，脸色变得煞白，眼里满是惊恐和不敢相信。怎么会这样？导演播放的视频为什么会有前6天的画面？那6天森林里只有我们6个嘉宾，并没有节目组的人，这些视频是怎么来的？顾轩和张嘉佳等人也全部惊呆了。1秒之后，他们的脸色也变得煞白，眼里死灰一片。完了，他们全完了。就连楚依依也惊讶地看着大屏幕，心里充满惊骇。此时，视频里正播放着节目组刚失联当天晚上，顾明珠几人去抢楚依依的东西，结果被楚依依按着打成猪头，还有他们偷走楚依依的东西，顾明珠自私的全部占为己有。接下来他们几次去逼迫楚依依分食物给他们的场景也都放了出来。还有顾轩被猴子抓伤那晚，顾明珠等人丢下他离开，晚上是楚依依去采药给他上药。第2天，顾明珠欺骗顾轩，是他救了他。
还有后面，顾轩试图推楚依依下河，反被楚依依丢下河。顾明珠故意抱住段江，不让他下河去救顾轩。视频继续播放，顾明珠自爆推楚依依下悬崖，顾明珠被楚依依吓得当众拉屎。顾明珠和顾轩商量着抹黑楚依依，收买张嘉佳、秦修涵和段江，让他们一起抹黑楚依依，他们都答应了。还有楚依依在森林里阴暗扭曲的爬行、殴打猴群等画面也播放了出来。视频播放完毕后，6个人的脸色都很难看，包括楚依依。她在森林里4肢爬行的画面实在称不上雅观。楚依依觉得自己也身败名裂了。这节目组真狗啊，一下子毁了6个明星。只有台下的记者们十分开心，拿着摄像机对着他们传拍。接着，狂轰滥炸般的问题接踵而至。顾明珠，看完视频后，你有什么想说的吗？视频里你的所作所为，似乎和你刚才说的完全不一样啊！顾明珠，你明明占了楚意的顾家千金身份，享受了20年的荣华富贵，为什么半点不知感恩，还一直针对楚意呢？你觉得你的做法符合做人的基本准则吗？顾明珠，请回答一下。你讨厌楚依依可以理解，毕竟她一回来会威胁到你一个冒牌货的地位，你舍不得顾家荣华富贵的生活，想除掉楚依依继续霸占她的位置都可以理解，但顾轩威胁不到你的地位，他也一直无脑的维护你，你为什么也对他那么狠呢？顾明珠，顾轩掉进河里那次，你是故意装傻抱住段江，阻止他去救顾轩的吧？你是想让顾轩死吗？顾明珠，你是为了给楚依依泼脏水才想让顾轩死，还是本身就恨顾轩才想让他死呢？顾明珠，你是想害死顾家所有人，霸占顾家产业吗？大家的问题几乎都围绕顾明珠。顾明珠脑袋都是懵的，脸色煞白如纸，身体抖如筛糠。她既崩溃又愤怒。为什么森林里的事情都被拍下来了？我完了，我彻底完了。顾明珠，请回答我们的问题。你这次在森林里一直针对楚依依，你让顾轩帮你欺负楚依依和对她颐指气使的样子看起来都很熟练，是不是证明你以前在私底下也是这么对待楚依依的？但你却颠倒黑白，在镜头面前说自己一直被楚依依欺负。你们在森林里说，你大哥为了捧你，逼楚依依签了故意欺辱你来衬托你的合同，这是真的吗？请问是你的主意，还是你大哥的主意？顾家人是本身就不喜欢楚依依，还是因为你使用绿茶手段表面一套背后一套的离间他们？顾明珠不回答，记者们还是在不断追问，各种各样的问题都有。顾明珠用力摇头，尖声喊叫：不是真的，这个视频不是真的，肯定是节目组后期制作来污蔑我们。对，肯定是这样的，肯定是楚依依收买了节目组，让节目组毁了我们5个人。楚依依她最喜欢潜规则了，她这次肯定又是故技重施，用身体收买了整个节目组，让节目组炒作她，顺便毁了我们。导演瞬间不乐意了。顾明珠，你不要污蔑我们，你要是再敢胡说八道，我就告你诽谤、伪造。亏你说得出口，我去哪里找6个和你们一模一样的人来拍这段伪造的视频？你也别说这是电脑合成，这一看就是真实的画面。电脑合成如果能做到这个程度，影视行业就不需要真人了。你看你现在撒泼的样子，那怨毒的眼神和视频里一模一样，视频哪里假了？顾明珠大叫尖声，瘫坐在地上。在进森林之前，我都还提醒过你们，无论何时，无论发生任何突发状况，都要好好表现，会一直有人看着你们的一举一动。可你们都没把我的话当一回事。其实你们就算不把我的话当一回事也无所谓，只要你们心术正，最多闹出点笑话，社死一点而已。就像楚依依一样，可没想到你们隐藏在背后的真实性格那么恶劣歹毒，才会造成如今的局面。舒服了，终于当众揭穿顾明珠了，看他崩溃又无能狂怒的样子，真的好爽。活该，自己不当人，这就是报应。顾家好吃好喝的养了他20年，给他最顶尖的教育资源，他怎么还这么恶毒？那恶毒程度真不是一般人能比的，连一直疼爱他的顾轩他都想害死，简直是狼心狗肺。顾轩这算是现世报，他排挤针对自己的亲妹，却被自己疼爱的假妹害得差点死掉，那是他活该。导演说的太好了，他们会身败名裂，是因为他们心术不正，但凡他们是个正常人，都不会落得这么下场。都到这个时候了，顾明珠还没觉得自己错，还觉得是导演错了，试图抹黑楚依依和导演，真是令人作呕。现场，顾明珠崩溃的大哭，求助的看向顾轩：哥哥，我什么都没有了，你要帮我，你一定要帮我！此刻顾轩终于从震惊中回了神，他木讷的低头看向顾明珠，下一秒，他的眼里迸射出滔天的怒火。顾轩猛地掐住顾明珠的脖子：
我为保护你，被猴子抓伤发高烧，你一整晚对我不管不顾，看都不看我一眼。第二天起来还欺骗我，是你救了我，冒充我的救命恩人，怂恿我劝针对我真正的救命恩人。我在河里受伤，上不了岸，你不关心我就算了，还阻止别人去救我，你那么希望我死吗？巨大的愤怒不断冲刷着他的理智。顾明珠，你怎么那么狠毒？我们顾家养了你那么多年，好吃好喝的养着你，我也对你那么好，对你几乎是有求必应。为了照顾你的情绪，依依回家后，我都不敢和她说话，就怕你会觉得自己被冷落。可你就是这么回报我的吗？哈哈哈哈！你竟然想让我死！家里面我对你最好，你姐想让我死。顾明珠被掐得缺氧。你冒领了依依救我的功劳，还想害死她？还有你从依依那里偷来的对我的救命之恩，道德绑架我，让我替你隐瞒。你真是恶毒！我要杀了你这个恶毒的白眼狼！你这种人渣，活看世上就是浪费空气。顾轩已经气得失去了理智，顾明珠被掐得都翻白眼了。也许是因为缺氧窒息，顾明珠竟然失禁了，一大片尿液在她屁股下晕开，骚臭味瞬间扩散开来。楚依依嫌弃地走到舞台的另一边，远离他们的纷争。顾轩这个蠢货终于看清顾明珠的真面目了。顾明珠居然还向顾轩求救，他是真的把顾轩当傻子了吧？他的所作所为都曝光出来了。那6天他把顾轩当奴隶使唤，把他玩得团团转，不仅欺骗他，还想让他死。他是怎么敢向顾轩求救的啊？现在台上的这些人里面，最想让顾明珠死的就是顾轩了吧？他居然还敢找顾轩求救，这种时候不应该尽量避开他吗？顾轩也是活该，要是他对自己亲妹妹好点，怎么可能被顾明珠牵着鼻子走？顾轩也不是好东西，不能因为他被顾明珠戏弄，他就成受害者了。别忘了，他也不是个好东西。没错，如果顾轩内心不坏的话，顾明珠再怎么怂恿他、诱导他，他都不可能做出对自己亲妹妹动手的那种事。他是又蠢又坏。顾明珠真恶心，既然在台上尿了，好恶心。先是当众拉屎，现在当众撒尿，他就和那些屎尿一样又臭又恶心。顾轩，快掐死顾明珠，然后再自我了断吧！你们2个活着都是污染空气的存在，2个垃圾。拍摄真相，顾轩狠狠掐着顾明珠的脖子。快，上来几个人把他们拉开，可别在这里闹出人命，我负不起这个责任，而且还开着直播呢，杀人这可不兴播。很快，工作人员强行把顾轩和顾明珠分开。这时，台下的记者们开始问顾轩：顾轩，楚依依才是你亲妹妹，你为什么那么讨厌她？就算你们从小没有生活在一起，你对她没有感情，你可以疏离她，但为什么你对待她像是对待敌人似的呢？在7天的直播当中，你和楚依依说话就没有一次语气是好的，请问是什么原因呢？顾轩，你大哥逼迫楚依依签合同，衬托顾明珠，请问这件事属实吗？你是否知情？你们家人是否知情？你们是否考虑过，如果节目正常拍摄，楚依依按照合同做下来，她会身败名裂，会被网暴，很多人都被网暴逼到抑郁，甚至走向自杀。你们难道不担心楚依依的处境吗？顾轩，你们家人是不是知道后果？但你们太恨楚依依了，所以不在乎后果，甚至故意想利用网暴把楚依依逼死。现在你知道救你的人是楚依依，你有何感想？我没有问题，就是单纯的想说一句，你们顾家能做出逼迫亲生女儿签合同捧养女，不顾亲生女儿会身败名裂，会被网暴这种行为，证明你们顾家从上到下都是坏种，没一个好东西。顾明珠这种虚伪又恶毒的性格，完全是你们顾家养出来的，这是你们顾家正常发挥养育出来的成果。对，一家人又蠢又坏，自己亲生女儿在外面受了那么多年苦，好不容易回来了，还冷落人家。更过分的是，居然还赠送豪宅给害她流落在外的保姆，还不惜毁了自己亲生女儿，都要逼迫她签合同，扮演恶毒形象去捧养女。这一家子都有病，但凡有个正常的，那个合同就不可能出现。不喜欢楚依依这个亲生女儿，给点钱补偿她，让她自己出去生活就是了，干嘛把人家往死里整？这是对待仇人的态度了吧？为了一个养女，把亲生女儿当仇人，顾家真是让人大开眼界。哈哈哈，一家子恶毒脑残的坏种，培养出顾明珠这朵毒白莲，那太正常了。她要是真的温柔善良，那才是不正常。大染缸里怎么可能出一块白布？顾轩，你活该啊！你也是助纣为虐的一员，你一点都不无辜，从头到尾无辜的人就只有被你们逼疯的楚依依。顾轩如遭雷击，身体僵住。这些人竟然这样评价我们顾家，我们顾家所有人都又坏又毒吗？顾轩自嘲地笑了出声。记者们骂的没错，是我们蠢，是我们坏，才会相信顾明珠对楚依依的陷害，践踏楚依依的真心。我们明明没有一次是亲眼见到楚依依陷害顾明珠，可却都觉得是楚依依的错。我们是真的蠢，顾明珠那么低级的招数，我们全家人居然都被玩得团团转。若不是这次，我们或许一辈子都看不清顾明珠的真实面貌。顾轩满脸悔意。
扑通一声，他对着楚依依跪下。依依，对不起，我不知道我受伤发烧那晚救我的人是你，我以为是顾明珠救了我，才会在他推你下悬崖之后选择帮他隐瞒。我以为你不顾我死活，才会怨恨你，想把你推下河里教训你，才会在最后还想着为了维护顾明珠，拉拢张佳佳他们一起抹黑你。你平时骂我蠢，一点都没有骂错，我的确蠢，才会被顾明珠玩弄于股掌之中。为了维护她，不断伤害你这个亲妹妹。依依，三哥对不起你。啧，迟来的深情比草芥，迟来的悔过也毫无意义。伤害已经造成，道歉有什么用？能把你对一姐做过的事都抹除吗？说句实话，但凡换一个正常的普通人，而不是一姐这个超人一样的存在，一姐都无法活着从森林里走出来。没错，一姐现在活着走出来，不是他们手下留情，全是因为一姐太厉害了，他们的小把戏伤不到一姐。一姐别原谅他啊，他就算蠢，但也坏，单纯蠢的但善良的人是不会做出那些恶劣满满的事的。我觉得最坏的人是顾明珠，顾轩是被顾明珠蒙骗了，以为顾明珠是他的救命恩人，才会帮着顾明珠欺负楚依依的。现在他已经知错了，我觉得应该给他一个机会，让他改过自新。现在顾轩已经意识到错误，也这么诚恳的认错道歉了，我觉得可以给他一个机会，毕竟楚依依和他是一家人，一家人应该互相包容体谅，而不是抓着对方的一点错就斤斤计较，那太没人情味了。卧槽，好强的圣母光环，我要被闪瞎眼睛了，哪里来这么多圣母？笑死我了，顾轩犯的那些错算是一点点小错而已吗？以德报怨，何以报德？直播间里观众们吵得不可开交，现场顾轩诚恳地看着楚依依，满脸悔恨。依依，我对不起你，对你造成了伤害，我以后会弥补你，你能原谅我，给我一个弥补的机会吗？犯了错就去坐牢，来求我干什么？还有，我早就和你们顾家没有关系了，说话注意点，别恶心我。顾轩浑身一僵，依依，他还想说些什么，但对上楚依依那双冷漠无情的眼睛，他的所有话都被堵在喉咙里，一句话也说不出口了。审判完顾明珠和顾轩，记者们把矛头指向了张佳佳、秦修涵和段江三人。张佳佳，楚依依她给过你食物，在那种情况下她给你食物，相当于是雪中送炭的恩情。你后面为什么要背叛楚依依，在镜头面前颠倒是非黑白，故意抹黑楚依依呢？如果抹黑成功，你知道楚依依将面临什么吗？如果抹黑成功，楚依依也许会被抓去坐牢，毕竟你们都指控她杀人，就算顾轩没死，也算杀人未遂，这就是你报答恩情的方式吗？秦修涵，你觉得一个合作机会比一个人的清白更重要吗？段江，你的成就已经那么高了，如果你脚踏实地的慢慢来，将来也有机会走上国际，为什么会为了一点蝇头小利连良心都不要了呢？你们三个对楚依依当真一点感激都没有吗？你们如何评价你们背后捅刀的行为？你们知不知道，在楚依依主动给你们食物之后，观众们就因为楚依依的举动原谅了你们之前和顾轩、顾明珠一起霸凌她的行为。原本你们有机会洗白，甚至还会因为这个节目名气和地位水涨船高，可惜你们最后又走上了歪路。以后你们或许都无法在娱乐圈混下去了，你们有什么想说的吗？面对记者们的提问，张佳佳、秦修涵和段江脸色都面如死灰，头都不敢抬起来。他们已经后悔了，可惜现在后悔已经晚了。轰一声，张佳佳跪到了地上。依依姐，对不起，我不敢和顾家作对，加上我内心的贪欲作祟，一时鬼迷心窍，才答应顾明珠和顾轩抹黑你，我对不起你对我的帮助。秦修涵和段江也都垂着头，不敢看楚依依的眼睛。楚依依，对不起，我愿意给你补偿，你能原谅我吗？我当时想，就算我不答应，顾明珠和顾轩也不会放过你，他们身为你的情人，他们一开口，网友就会相信他们，因此我头脑一热就答应了他们的要求，帮着他们一起抹黑你。我心里一直很煎熬，觉得对不起你，现在这个结果也是我咎由自取。我不求你原谅我，但我想要补偿你，请你给我一个补偿你的机会。楚依依双手环胸，不接受，不原谅。记者们开始把摄像机对准楚依依，问题也终于落到了她身上。楚依依，对于这几天的经历，你有什么想说的？你会原谅顾轩吗？你身手为什么那么厉害？你流落在外期间是做什么的？现在全世界都有观众在关注你，而且人数还非常多。不仅国内成立了你的粉丝会，国外很多国家也有了你的粉丝会。你有什么想对支持你的粉丝们说的吗？楚依依，你在森林里和猴子能无障碍交流，请问你有什么技巧吗？你能听懂动物说话吗？楚依依，你是怎么变得这么厉害的？楚依依已经有些不耐烦了，她看向导演，手机盒打开了吗？导演感觉到楚依依越来越不耐烦了，要是再拖下去，
他说不定又要发疯。导演急忙点头。好了好了，我这就让人拿上来。楚依依拿回手机，转身离开。记者们蜂拥而动，立刻朝楚依依冲过去。楚依依想强行闯出去，但记者人数太多了，她力气再大，一个人也推不动这么多人垒起来的肉墙。楚依依面无表情地听着记者们的提问。突然，她浑身抽搐，面容扭曲，翻白眼，甩舌头，尖叫，怒吼，怪笑，砰的一声，直挺挺地倒到地上，在地上继续抽搐，翻滚，反身四肢着地挺起身体，像奇形物种一样横着阴暗扭曲的爬行。记者们吓得尖叫，迅速地向四周散开。然后楚依依就这样趁机飞快地爬出了宴会厅。众人爬出宴会厅后，楚依依站了起来，表情变得平静冷淡，看着身后呆若木鸡的众人，她内心一片平静。果然，发疯是对抗世界最有力的武器。宴会厅里，顾轩快速地在前面走着，顾明珠小跑着跟在后面。三哥，你等等我，你说过会保护我的，你怎么能丢下我自己走？顾轩听到他这话，脸色愈发难看，脚步也更快了。他差点害死我，还有什么脸来要求我保护他？在顾轩走出酒店后，一辆商务车开到他面前停下，车门打开，车里面露出了大哥和二哥的身影。三弟，上车。顾轩快速上了车，顾明珠也跑了过来，却被顾轩一脚踹飞出去。你丢我滚！你这个蛇蝎心肠的女人，别跟着我了，以后也别靠近我。三哥，我是你宠爱了20年的妹妹啊，我们20年的感情，难道就因为这点小事，你就不认我了吗？我的命差点都没了，这还是小事吗？三弟，你冷静一点，有什么事等回去再说。顾青看向跌坐在地上的顾明珠，你也上来吧，爸妈还在家里等着。半个小时后，顾家三兄弟和顾明珠一起进了别墅。顾明珠看到顾建国和李玉后，扑通一声直接跪下了。爸妈，对不起，我在森林里做了错事，伤害了三哥，求你们原谅我。李玉狠狠一巴掌甩到他的脸上，气得全身都在颤抖。我们为了你冷落自己的亲生骨肉，你就是这么报答我们的。你三哥是所有人里面比你最好的，可你竟然把他当奴隶使唤。他生病你不闻不问，甚至在他遇到危险时，你还阻止别人去救他，想让他去死。你都没有心的吗？你怎么能做出这种事？你对得起轩儿吗？对得起我们吗？你真是养不熟的白眼狼，我们白疼你那么多年了。李玉抬起手，还想继续打顾明珠，却被顾建国狠狠地抓住手腕。够了，别闹了，你能不能稳重一点，别像个泼妇似的胡闹。咱们儿子差点就被这个白眼狼害死了，我只不过是想为我们儿子讨个公道而已，我哪里闹了？你难道要让咱们儿子白白受欺负吗？我说过了，明珠那是因为受到刺激，导致精神失常，性格才会与平日里大相径庭，才会做出一些过激的举动。明珠她是无心之过，她自己也很痛苦，你看她哭得多伤心，多后悔，她已经知道错了，也已经道歉了，你不要抓着不放。你在说什么？他差点害死我们儿子，还试图谋害我们的亲生女儿啊！你还维护他？别把话说得那么难听，害轩儿遇到危险差点死掉的人是楚依依，不是明珠。明珠就算真的是故意阻止别人去救轩儿，那也不是她害了轩儿，罪魁祸首是楚依依。以后说话之前过点脑子，别被网上的舆论带着节奏走，我们要有独立思考的能力。别人说明珠虚伪恶毒你就信了，他们都没和明珠接触过，他们懂什么？我们和明珠一起生活了20年，明珠的为人如何，你心里不清楚吗？李玉的脸色青一阵红一阵。还是爸爸最懂我。妈妈，正如爸爸说的那样，我当时是受了太大的委屈和刺激，导致脑子浑浑噩噩的，我都记不清楚我在森林里做过什么了。很多事情并不是我真心想那么做的，我是精神失常了，自己都无法控制自己的行为和思想，才做了错事，说了一些不该说的话。不过，虽然那些事不是我主观意识要做的，但毕竟我也伤害到了三哥，我愿意接受惩罚，只要你们肯原谅我，让我做什么都可以。他说着说着，又开始掉眼泪，哭得伤心不已，满脸悔恨。爸，你别为他狡辩了，他清醒得很，精神一点都没有失常，他就是单纯的坏，和他那个保姆妈一样，天生的贱种怀种，他连楚依依的一根脚趾头都比不上。顾建国狠狠地扇了顾轩一巴掌。明珠是你妹妹，你怎么能这样说她？你忘记你以前说过，无论发生什么事，都会永远保护爱护明珠了吗？顾轩捂着自己的脸，不可置信地看着自己父亲。他都想让我死了，你还要我爱护他？男子汉就要言出必行的，你既然说过，无论发生什么事都会爱护他，那你就不能计较他对你做过的事。而且我已经说了，明珠是受了刺激导致精神失常，才做了错事，他心地不坏的。
顾轩被气得说不出话了，他愤怒地转身上楼，不想留在这里受气了。顾燕和顾青上楼去安慰顾轩，李玉冷哼了一声，也跟着上了楼。客厅里只剩下顾建国和顾明珠。别哭了，我不会让他们赶你走的。爸爸，我的形象全毁了，名声也变差了，我以后怎么办呀？你还有爸爸，爸爸养你一辈子。顾明珠委屈地抽噎。跟我去书房，和我说一说，你受了什么委屈？顾明珠哽咽着点头。两人去了书房，顾建国把书房的门关上，反锁，然后把顾明珠压到书桌上。明珠整理好衣服，遮住眼底的厌恶。她不甘心离开顾家，不想失去拥有的荣华富贵以及众星捧月的生活，她还想继承顾家的家产。于是她献出了自己年轻的身体。我必须这么做，也只能这么做，否则我不可能斗得过他们的亲生女儿的。有了顾建国这个一家之主无条件的支持和维护我在顾家才能站稳脚。顾建国对于楚依依其实也没多少感情，所以在一个和自己没有亲情基础的女儿和一个能满足自己的年轻身体之间，他选择了后者。顾明珠年轻的身体加上他们之间见不得光的经济关系，让顾建国欲罢不能。明珠，你别担心，我不会让他们伤害你，也不会让他们赶你离开的。万一妈妈和哥哥不肯原谅我，逼你赶我走呢？这个家是我在当家做主，如果他们不听我的话，还是容不下你，那我就让他们搬出去。顾明珠彻底放心了。爸爸，都是楚依依把我害成这样的，以后我都不敢出门了，你要帮我报仇。就算他没有害你，我也不会放过他。他把公司30%的股票卖给傅宇，现在公司内部一团糟，他还坑了我那么多钱，甚至动手打我，这个仇早就结下了。此时楚依依已经回到了傅玉借给她住的浅水湾1号别墅，她在柔软的大床上睡了一天。第二天楚依依出门时碰到了4个人：傅玉、秋风、荣石和沈渊。他们几个是我朋友，听说你住在这里，非要跟着一起来看看真人。你要出门吗？去办点事。你去办什么事？需要陪你一起去吗？我要去报警，你能借一辆车给我开吗？我开车送你去吧。他接受了傅玉的好意。荣石和沈渊还有秋风也好奇地跟了去看热闹。5人到了警察局，楚依依掏出自己的身份证递给接待的警察：我要状告顾明珠杀人未遂，还要告顾轩包庇罪犯。警察核实了楚依依的身份，做完笔录后派人去顾家传唤顾明珠和顾轩。楚依依就在警察局里等着，等了半个多小时，顾明珠和顾轩被带来了警察局。顾建国和李玉也都来了。顾建国一看到楚依依，脸色就变得十分难看，他沉着脸快步走到楚依依面前：你这个不孝女，你害得明珠身败名裂还不够吗？你居然还起诉她，想让她坐牢，你怎么那么恶毒？我打死你这个不孝女！他的手挥到一半就被警察控制住。在警察局还敢闹事，你这属于藐视警察。我教训我自己的女儿，这属于家事，你们是警察也管不了。她就算是你的女儿，你也不能动手打她。她不管是什么身份，都是独立的公民，她的人身安全都受法律保护。你要是敢动手打她，就是在犯法。我们有权利和义务制止你，并且对你进行相应的处罚。顾建国气得胸口剧烈起伏，他愤怒地看向楚依依，才发现楚依依身边站着傅玉。楚依依，你这个孽障，你把顾家3代人努力创下的基业卖给了对手，现在你还要害你哥哥和姐姐，你是不是要把顾家搞得家破人亡你才满意？全国的观众都知道是顾明珠和顾轩害我在先，怎么能说是我要害他们呢？我只不过是维护自身利益罢了。顾家要是真的家破人亡了，那也是你们咎由自取，自作自受，与我何干？你这不是没事吗？我没事，不代表他们没错。家人之间就应该互相包容，明珠就算犯了错，你也应该大度一点包容她，给她改过自新的机会。你要是揪着不放，像你这种小肚鸡肠、不顾家族利益、自私自利的女人，以后谁敢娶你？你听话，撤销对明珠的控诉，有什么事我们回家说，只要你撤诉，我就原谅你以前所做的一切，重新让你回到顾家。你是不是老糊涂了？我是自愿离开顾家的，是我看不上你们顾家，不想和你们沾边。现在你用回顾家来诱惑我，你这么一说，看来我要把他们往死里告才行了。否则万一你本就不好的脑子，觉得我对你们顾家还有留恋，想让我回顾家，那我可就惨了。你这孽障，当初我就不该让你出生，更不该把你接回顾家。你这种心肠狠毒、不顾及家族利益的自私自利之人，就活该在外面受苦。说的我好像很希望被你们接回顾家似的。当初要不是你们求我说会好好补偿我怎么可能被你们骗回去？顾建国气得说不出话来，他瞪向李玉：你愣着干什么？你生出来的祸害，你还不劝他，让他别起诉明珠？李玉心情复杂地看向楚依依，
我也怨恨顾明珠。当顾建国这个一家之主想救顾明珠，我也不敢违逆。况且顾明珠到底是我宠了20年的女儿，我对她还是有感情的。明珠推你下悬崖的确不对，但她已经知错了。你看在妈妈的面子上，就别和她计较了吧。你哪里来的自信，觉得可以在我这里刷脸？看在你的面子上的，搞得自己是什么大人物似的。你的面子值几个钱？李玉脸色青一阵红一阵。我是你妈，你的命都是我给的，我让你听我的有什么不对？我没让你把命还给我，只是让你听我的劝而已，这你都不答应，你怎么这么不孝顺？你真是个白眼狼，对自己亲妈都这样，你简直没有心。我当初就不该把你生下来，你就是个祸害，把我们搞得家宅不宁。你不经我的同意把我生下来，擅作主张的把我生下来，又没有保护好我，让我被人偷走丢在外面受苦。找到我之后，连哄带骗的让我跟你们回家，说会补偿我，结果回到家后又不把我当人看，天天给我脸色看。我不找你算账就不错了，你还想让我孝顺你？你哪里来的脸？你被报错也不是我的错，这怎么能怪我？至于你回家后，那是因为你总是欺负明珠，我们作为长辈，为了教育你，才说了你几句而已。你这孩子怎么能记仇呢？你不明白爸妈的良苦用心，爸妈不怪你。你现在乖乖听话，然后跟我们回家，我保证以后一定好好对你好。楚依依被他的强词夺理气笑了。把你的好意留给别人吧，我受不起。顾家这辈子我都不会回去，除非……赶紧把合同签了，别浪费我的时间。把你的好意留给别人吧，我受不起。顾家这辈子我都不会回去，除非什么？你要怎样才肯跟我们回家？你有什么要求尽管提，爸妈一定会满足你的要求。只要楚依依回到家里，我们就可以关起门来教育楚依依，逼她原谅顾明珠和顾轩。现在在外面话不能说得太重，也不好威胁楚依依，还是回家方便。楚依依勾起唇角，似笑非笑。除非你们顾家全部死绝了，我可以考虑回去继承你们的遗产。你怎么那么恶毒，居然咒我们死？就在这时，一个警察走了过来。顾轩的审讯已经结束了，他承认了顾明珠故意杀人的事实，也承认了他存在包庇行为，所以我们要对他依法收押。顾明珠那边虽然还在嘴硬，但他狡辩的话前言不搭后语，而且他之前在镜头面前承认过故意杀人行为，我们会先对他进行收押，再继续审问。等审问出结果，我们会诉讼到法院，但这需要时间，你们不用在这里的，可以回去了。有任何结果，我们都会通知你们的。顾建国气得怒目圆瞪。顾轩那个不孝子，他怎么能指控明珠故意杀人呢？明珠那是吓坏了，神志不清才失手把楚依依推下悬崖，他不是故意的，最多算过失伤人。楚依依冷嗤一声，懒得和他们废话，直接起身离开了警察局。走到警察局门口，沈渊终于忍不住开口了：楚依依，你这家人也太偏心了，偏心到脑子都不正常了。妈的，听得我拳头都硬了，要不是在警察局，我都想抽烂他们的嘴了。我也觉得他们的脑子有问题，明明被杀害的人是依依，他们一句关心的话都没有，还骂他恶毒，推人下悬崖的，他们觉得善良，被推下悬崖的，他们却觉得恶毒，他们的三观是不是和正常人不一样？那个顾明珠是救过他们一家的命吗？他们那么维护顾明珠，为了一个养女，连自己亲生女儿的死活都不顾，甚至还为了养女不断羞辱自己亲生女儿，这简直不是正常人能做出来的事。他们都非常气愤。傅玉看着楚依依：你在顾家，他们一直都这样对你吗？差不多吧，不过我已经不在乎他们对我的态度了。我现在要去一趟山海娱乐，去解约。好，我跟你一起去。我也去，我和你前大哥顾燕是竞争对手，现在因为顾明珠翻车的事，圈内没人敢和他合作，签订合同的都和他解约，跑来找我合作了，我要去笑话他。众人去了山海娱乐，顾燕看着楚依依，心情十分复杂。这次综艺直播对她的娱乐公司影响非常大，几乎可以说是毁灭性的影响。网友们不仅抵制顾明珠，还抵制她公司旗下所有艺人的作品。她的公司现在完全处于停摆状态，这一切都是楚依依造成的。你怎么带了这么多人来？你跟我到办公室，我们要谈的是公司内部的事，不能有外人在场。解约而已，也不是什么见不得人的机密，怎么就不能有外人在场了？你把依依单独叫走，不会是想威胁依依吧？顾燕脸色一变，冷冷地看向沈渊：你不要以小人之心度君子之腹，依依是我妹妹，我怎么会威胁她？在和你们顾家断绝关系那天，我就警告过你们，以后别和我扯上关系，我已经不是你妹妹了。就算你不承认，也改变不了我们流着相同血液的事实。楚依依用力踹翻一张椅子，那张椅子飞到顾燕面前，砸到了顾燕的脚上。顾燕痛得惨叫。我不发火就敢在我面前逼逼赖赖了是吧？再敢刺激我，
我直接放干你身上的血，看我们身上的血还一不一样。顾燕痛得全身都在颤抖，听到楚依依的话，气得差点心肌梗塞。他太过分了，我可是他的亲大哥，他怎么能这样对我？他现在不仅没良心，连半点人性都没有了。楚依依等得有些不耐烦，她拎起顾燕，砰的一声把她按到会议桌上。赶紧把合同签了，别浪费我的时间，我不想和你废话，赶紧签字，要是不签字，我把你手也废了。顾燕最终还是签了字。楚依依转身离开了山海娱乐，从今往后她是自由身了。刚走出公司门口，她的手机铃声就响了起来，是警局打来的。楚依依接起电话，电话里的警察声音有些歉意。楚依依，告诉你一个消息，顾建国说顾明珠有精神疾病，请了精神科医生来给他做检查，确诊了他的确有精神分裂症，现在他已经被从警局带走。还有顾轩，他也被保外就医了。我知道了，多谢。挂断电话后，他勾起了唇角。顾明珠和顾轩被放了，出来了。不过他们以后会知道，监狱是他们的避风港，外面才是他们的地狱。有需要帮忙的地方，尽管和我说，我会帮你。几人边走边聊着，一会去我家那游乐山庄玩吧，山庄离南山赛场很近，到晚上我们可以去南山赛场看比赛。今年的国际赛会在咱们这边举办，就在今晚的南山赛场举行。对了，一姐，你对赛车感兴趣吗？你要是不感兴趣，晚上你可以和傅玉去其他地方玩，赛场是我家的，我得去看看。顾青是不是也报名参加了？他也报名了，他每年都会参加，去年是在大不列国，他也去参加了，进了前10。他倒是挺坚持，听说他为了见 J 神一面，每年都会参加，就为了能取得好的成绩，引起 J 神的注意。顾青的偶像是 J 神， J 神是赛车界的神话人物，几乎所有爱好赛车的人都把 J 神当偶像。楚依依眸色微闪，现在报名还来得及吗？理论上是来不及了，因为是要提前分好组的，名额都已经固定了。不过那只是理论上，如果想要临时参赛，可以去买名额的。可以帮我买一个名额吗？我有一个朋友。自然可以，有很多实力一般的选手，就是故意报名卖名额的。你朋友叫什么名字啊？你把名字告诉我，我联系赛场那边安排，把名字更换上去就行了。字母 J。所有人表情僵住，错愕地看向楚依依。你没开玩笑吧？看起来像是开玩笑吗？荣石压下心里的震惊。好，那我现在联系赛场的人留意一下，但你要保证，你真的能把这神叫来参赛啊。我知道。安排好一切之后，他们在游乐山庄开始玩耍。晚上5点，荣石忍不住问道：一姐，你那个朋友呢？你怎么还不联系他？比赛7点开始，再不联系就来不及了。不用担心，来得及。对了，可以借车参赛吗？可以，倒是可以。我自己也有几辆赛车，但车座什么的都是根据我的身体情况调试过的。但这神用来参赛，不知道合不合适。没关系，符合标准就行了。好，只要这神能来参赛，我就免费借给他开，撞坏了也无所谓。这神开过的车，就算撞报废了，那也是珍藏级别的艺术品。很快，他们来到赛场，有人在选手名单中看到了字母 J 3个字，顿时现场都沸腾了起来。我没看错吧？字母 J 神也来参赛了。J 神怎么会来参加这种小赛事？而且 J 神早不参加比赛了，他怎么可能突然又来参赛？假的吧？有人冒充 J 神来参赛吧？有认识荣石的人跑来和荣石询问情况。荣石硬着头皮说：不出意外的话，J 神要来参赛应该是真的吧？说实话，他心里也没底。这时，顾青也跑来找到荣石。荣石 ，J 神真的会来参赛吗？他人在哪里？你好好准备比赛就行了，其余事情都与你无关。突然，顾青看到一旁的楚依依，脸色顿时一沉。楚依依，你跑来这里干什么？这里可不是你能发疯的地方。你这种垃圾都能来这里，我怎么就不能来了？顾青，你如果想在这里闹事，我只好让人请你提前离场了。明明是他在闹事，为什么要我离场？你真他妈脑子有病！是你先对着楚依依大吼大叫，也是你侮辱楚依依在先。你和我说他闹事，你脑子不正常，不代表我脑子也不正常。滚去等后续，别来我面前碍眼。顾青气得脸色铁青，看着楚依依冷笑：看不出来，你还有这么大的本事，竟然勾搭上了荣家小少爷，让他为了你出头侮辱我。你在外面19年，就学会了这种上不得台面的下作手段，真令人恶心。你他妈的！他抬起手想打顾青，被楚依依拦住了。让他继续狗叫，反正也叫不了多久了。你别以为你这样就能讨好我，无论你做什么，我都不会原谅你的。还有，在赛场上，别说你是我妹妹，要是让这神知道我有你这样一个上不得台面的妹妹，影响他对我的印象，我不会放过你。楚依依冷嗤一声，顾青瞪了楚依依一眼，转身离开了。什么人啊？很快比赛就要开始了，字母 J 的出场安排在了第3场。在第2场即将比完的时候，荣石终于忍不住了，走到楚依依身边，小声问她：依姐，我的亲姐，你快告诉我，你是不是在玩我？这神是不是不会来了？我看起来像言而无信的人吗？
可是都这个点了，J神还没来。他早就来了。在哪？我怎么没看见？他四处张望，都没有看见J神的身影。J神每次参赛都是戴着面具的，他现在是不是没戴面具躲在人群里？别乱看了，我就是字母 J。楚依依皱眉，你们怎么都这种表情？不相信我？荣石叹了一口气，一姐你别闹了，你怎么可能是 J神？J神的性格和你根本不一样。J神是高岭之花，J神是天神一样的存在，他连头发丝都透着优雅，他不会在地上阴暗的爬行，还在森林里荡树藤，像狒狒一样吠叫。楚依依摇了摇头，算了，随便你们信不信。荣石，你带我去更衣室吧。等他换好赛车服出来，几人有些愣神。我操！换上衣服后，身形看着有点像 J神了。我去，不会吧？你不会真的是 J神吧？这怎么可能？应该就是他了。他们的脸色都非常精彩。J神成为了他们的朋友，他们心里是兴奋的。可以想到他们眼中的神在森林里阴暗扭曲的爬行，荡树藤，创飞所有猴子，抢猴子香蕉，狂揍每一只猴子，当猴王。他们又觉得有一种很深的割裂感。以前是神，现在是神经病。都有一个神，问题不大。傅玉最先回过神，低笑一声：“你身上还真是充满了惊喜。”顾青如果知道被他嫌弃的妹妹就是他奉为偶像的巨神，他的表情一定更精彩。哈哈哈，我已经开始期待他知道真相后的表情了。楚依依勾了勾唇。很快轮到了楚依依这组上场。当贴着字母 J 标签的车子开上场时，现场响起了巨大的欢呼声。J神、J 神、J 神！天哪，J神真的来参赛了！我何德何能啊，能在这种小赛场上遇到 J 神！J 神，我爱你，欢迎你回归。顾青此刻也在观众席上看着这场比赛，他全身血液都在沸腾，灼热的眼神几乎能燃起火来。字母 J 神，我终于能够这么近距离的看到你了，我终于能和你站在同一个赛道上了，你一定要赢，等决赛我们就可以一起比赛了。比赛结果毫无疑问，J神是这一组的第1名，成功晋级。中场休息，楚依依一下车，就有一群狂热的参赛选手冲到后台，想近距离看一看 J神。顾青突破重围，跑在了第一个。他跑到 J 神面前，激动的手足无措。J神，我是你的忠实粉丝，我从很多年前就喜欢你了。你曾经说过的一些话和你的世界，都一直激励着我前进。J神，你是我这辈子最敬重也是最喜欢的偶像，见你一面一直是我最大的心愿。今天终于见到了你，我非常开心。如果能和 J 神成为朋友，我会更开心。不知道 J 神能否给我一个机会？楚依依冷漠地看着顾青，傅玉和荣石等人带着保镖把楚依依送走。顾青焦急地在身后追。J 神，我真的非常喜欢你，你看我一眼啊，和我说一句话啊，哪怕你只是和我说一个字都行。傅玉和沈渊、荣石、秋风4人扭过头，异口同声地吼出一个字：我和 J 神说话，要不是和你们说，你们凭什么让我滚？你们就是嫉妒我能和 J 神一起比赛，怕 J 神注意到我，所以故意羞辱我。一姐在直播里说，你们顾家全是傻逼，真是一点都没说错。我操！啊，出车祸了！决赛开始。选手们上场时，J神身边没了傅玉等人，顾青趁机跑到他身边。J神，我有话要对你说。荣石他们是不是在你面前说了我的坏话？你千万别相信他们，他们是故意污蔑我的。他们和我一个妹妹是朋友，我那个妹妹心肠坏得很，一直针对和残害自家人。不过我和她不一样，她也已经被顾家逐出家门了。J神不用担心我和她一样坏。J神眼神冰冷地看了一眼顾青，转身上了他的赛车。顾青也只能遗憾地上了赛车。算了，比完赛再找 J 神继续套近乎吧，希望能得到 J 神的联系方式。比赛开始，字母 J 的车毫无疑问地冲在最前面，2圈下来，顾青已经是倒数了，他内心很绝望。好不容易有机会见到 J 神，能和 J 神一起参加比赛，可我的成绩却这么差。J 神肯定觉得我废，不会注意到我，更不会给我留联系方式。突然，他看到了前面出现一辆熟悉的车。J 神的车？怎么可能？ J 神不是一直跑在第一吗？怎么会落后这么多？很快，顾青的车开到了与 J 神并列的位置。之后 J 神的车子不紧不慢地开在他前面一点点，顾青的心跳骤然加速。J 神是特意等我的吗？他注意到了我。顾青欣喜若狂，更让他意想不到的是，接下来的弯道，J 神忽然加速冲到前面，挡住其他车的去路。最终顾青的车开到了第一，顾青无比激动，整颗心都要跳出胸口了。J 神在帮我，J 神居然在帮我，他一定是被我吸引了，所以才帮我。哈哈哈，气死傅玉和荣石他们一直在 J 神面前说我坏话，现在看到 J 神一直在帮我，他们肯定气得抓狂。顾青把油门轰到底，向着终点线冲刺。然而就在这时，紧随其后的 J 神从左边的斜侧方猛地撞向他的车，撞的位置正是驾驶位的位置。剧烈的撞击让顾青脑袋发懵，眼前瞬间一黑。我操！啊，出车祸了！
J 神超车怎么会失误？会不会是因为 J 神太久没出山了，对赛车都生疏了，所以才会出现这种失误？J 神已经不是从前那个 J 神了。看台上的观众看到这一幕都非常震惊。巨神的车冲到了终点线，楚依依从车上下来，他走到顾青的车子驾驶位车窗旁。顾青的双腿被卡在座位下，他缓缓恢复了意识，看向站在车窗外的熟悉身影。J 神，你是来救我的吗？谢谢你，你真是世界上最好的神。尽管身体很虚弱，意识也很模糊，可看到 J 神，他还是很感动。J 神，谢谢你。在他的道谢声中，J 神伸手摘下了头上的头盔，一张绝美的脸也露了出来。顾青看着那张脸，眼睛陡然睁大，脸上的表情凝固，眼里露出了不可置信的惊恐神色。怎么可能？楚依依，怎么是你？怎么会是你？怎么可能是你？你怎么可能是 J 神？不可能，绝对不可能！一定是我受伤太严重，看错了。J 神不可能是楚依依，绝对不可能。他像是受了巨大的刺激，情绪变得癫狂，但他被困在车上，又动弹不得，只能痛苦哀嚎。楚依依勾起唇角。他伸出手去戳了戳他被压得变形了的腿，很好，这腿废了。楚依依收回手，似笑非笑。真抱歉啊，你最喜欢的 J 神，被你奉若神明般存在的字母 J， 就是你厌恶至极的亲妹妹。我很好奇，你现在是喜欢我呢，还是讨厌我呢？顾青胸口剧烈起伏，楚依依低笑一声，凑在他耳边说道：“信仰崩塌是什么感觉？被自己最喜欢的神打入泥潭，又是什么感觉？”顾青死死盯着他，一个字也说不出口。别着急，今天只是一条腿而已，我们来日方长，我会慢慢玩死你们顾家的。救援队姗姗来迟，把顾青送去抢救。依依已经转身离开，她的脸被投射到了观看席面前的大屏幕上。现场的所有人都震惊了，他们赛车界的女神怎么可能是楚依依？她在森林里爬行荡树藤的场景太让人印象深刻了，那和他们印象中的巨神形象完全不一样。我不会是看花眼了吧 ？J 神竟然是楚依依，楚依依竟然是 J 神！天哪，这比林黛玉到拔垂杨柳还让我震惊！我宁愿相信这世上真的有奥特曼，也不愿相信楚依依是 J 神。卧槽，真他妈的卧槽！我都不知道用什么来形容我的心情了。J 神竟然是楚依依，那他撞顾青是故意的吗？绝对是故意的，否则以战神的技术，在那么平整的赛道上，不可能出现那种失误的。J 神开始一直帮着顾青，还让他跑到第一，我就觉得很奇怪，没想到他竟然等着最后来这一手。我记得顾青也很喜欢 J 神嘛。何止是喜欢，他把 J 神奉若神明，手机上全是 J 神的参赛照片。哈哈哈，不知道他看到自己最喜欢的 J 神，就是被他们全家欺负嫌弃的亲妹妹，他内心会是什么感受？J 神绝对是故意的，故意为了打击顾青，所以才来参加这次比赛，包括比赛途中帮顾青，最后又撞上他，还在他面前摘下头盔，让他看到他的脸，绝对是设计好的。难怪 J 神会来参加这种比赛，原来是为了顾青。观众们回过神之后，开始展开了激烈的议论。此时，楚依依已经回到休息室，穿回了自己的衣服。荣石兴奋地跑到她面前：“一姐，你这一招也太狠了，简直是杀人诛心！他心里一定非常绝望，这可比简单的骂他两句很多啊！参加比赛都签了意外免责协议，我还以为你会撞死他。我看起来有那么坏吗？我可是遵纪守法的好人，不干犯法的事。”其实你撞死他也没事，不用坐牢。参赛人员都签了免责协议，还买了保险。撞车那是意外，我真不是故意的。他们几人都一副你看我信不信的表情。楚依依耸了耸肩，不信就算了，反正我说是意外，那就是意外。一姐，我们快走吧，待会儿那些人反应过来，该来堵你了。我带你从侧门悄悄离开。一行人悄悄地从侧门离开，他们才刚跑出场地外，就听见里面传来了喧哗的声音。J 神呢？一姐在哪里？楚依依，你快出来！我要听你亲口承认，你就是 J 神！楚依依，你注意点形象，别毁了我女神 J 神的形象了。你们这是在做什么？楚依依听到喊叫声，沉默了。我是字母 J， 让人很难以接受吗？这就好比娶妻的时候，以为娶的是林黛玉，但等掀开盖头的时候，发现是张飞，那种感觉，你能理解吧？一姐别伤心，不是说你不漂亮，只是你在森林里的操作太毁形象了。而J神在赛车界一直是高冷女神的形象，所以他们难以接受。你们为什么会有这种错觉？我以前只是露面少而已，基本上比赛时都不和别人交流，也很少接受采访。就因为这，所以觉得我高冷。人果然擅长脑补。另一边，顾青被送去了医院。顾家人接到通知后，急匆匆地赶到了医院。
顾青的左腿伤得非常严重，只能截肢保命。顾建国沉着脸在截肢同意书上签了字。啊，我的青儿！李玉哀嚎一声，昏死了过去。爸，我看到了网上的新闻，二哥是在参加赛车比赛时被撞伤的，撞伤二哥的人正是楚依依。楚依依他是故意撞伤二哥的。什么？竟然是楚依依那个孽障故意撞的？老大，明珠说的是真的吗？啊，我也看到了新闻，楚依依是二弟崇拜的赛车界车神字母 J。今晚二弟和 J 神一起参赛，在决赛时 ，J 神的车撞到了二弟的车上，视频里看不出来是故意的，看上去就像的一场意外。顾明珠眼里浮现一抹妒忌。楚依依那个贱人，她居然是 J 神，她凭什么成为赛车界女神？她的车技也就一般般而已。赛车界的人都是一群白痴，竟然崇拜楚依依那种货色。顾明珠收敛心神，一脸愤怒。大哥，你别维护楚依依了，她就是故意的。你没看到网上有人分析吗？以 J 神的车技，是不可能发生那种撞车失误的，就算是失误，也不可能撞得那么严重。她分明就是故意的。楚依依她对我们都充满了敌意，在森林里就想置我和三哥于死地。现在她故意害二哥，也不是不可能。还好二哥命大，否则二哥的命都被她害没了。孽障啊！我当初就不应该让他出生，他就不配活着。老大，你最聪明，你想想办法，一定要帮你二弟报仇。他失去了一条腿，以后就成了残废，这让他如何接受得了啊？是啊，大哥，我们不能让二哥受这个委屈。楚依依她做的太过分了，不能放过她。爸，大哥，你们先别激动，是我们对不起依依在先。在森林里那7天，依依也没有主动找过我们的麻烦，都是我们去招惹她，她才打我们。这次说不定也是二哥。你这个吃里扒外的东西，你二哥都被害得没了一条腿了，你还帮着楚依依说话，你是不是被楚依他那样对你，你还帮着他说话？依依她救了我的命，如果不是依依救我，我现在已经死了。爸，顾明珠差点害死我，你都没说她一去不是，为什么要对依依那么苛责？你这混账！我都说了，明珠她是受了刺激，因为你对她保护不周，她才受刺激，导致性情大变，才会做出那些事。你不为自己的过失检讨，还责怪明珠，你还有没有良知？顾轩垂着头，眼眶泛红。就算是老二先去招惹楚依依，但他也不能把老二的腿弄的啊！他简直毫无人性。老大，请个律师，我要告他，让他去坐牢。恐怕告不了。二弟参加比赛之前签了协议的，协议上就说明了会有发生意外的情况，除非有人恶意违反比赛规则，否则参赛人需要自己担责。虽然我们都猜测楚依依是故意的，但他的操作看上去就像是意外，他也没有违规，告不了他。那你就另外想办法，一定要让他付出代价。第二天，顾青醒过来，此刻他躺在病床上，左腿已经被截掉，其他人都已经回去了，就只有顾燕守在病床前。二弟，你感觉怎么样？还有哪里不舒服吗？顾青呆愣地看着白花花的天花板，过了好一会儿，他才想起来自己昏迷前发生了什么事。我的腿，你的左腿截掉了，医生说没有修复的可能，只能截掉，否则会有生命危险。不过你也不用太介意，你以后可以装假肢，现在科技那么发达，好的假肢装上去和真的一模一样，看不出差别的。顾青眼神灰暗，仿佛瞬间失去了生命力一般。过了一会儿，他忽然笑了起来，一边笑一边流眼泪。大哥，你知道吗？楚依依她竟然是字母 J， 我最讨厌的亲妹妹，竟然是我奉若神明的 J 神。我甚至还幻想过要娶她，为什么会是她？为什么偏偏是她？不，我过去竟然那样对待她，她为什么不早点告诉我？她明明知道我崇拜 J 神，如果她早点告诉我她就是字母 J， 我就不会那样对她了。哈哈哈哈，真是报应，这是老天给我的报应，我活该。相较于被截掉左腿，信仰的崩塌更让他难以接受。大哥，你知道吗？我宁愿楚依依她直接杀了我，我也不愿意知道这个真相。她既然瞒了我那么久，为什么不瞒我一辈子？他直接在赛场上把我撞死都好，为什么要告诉我真相？你既然那么喜欢 J 神，当年楚依依送你 J 神参赛的车，你为什么要把车砸了？顾青眼神呆滞了片刻。为什么呢？是了，顾明珠和我说那辆车是伪造的，他说楚依依为了讨好我，故意找人伪造了一辆一模一样的车，实际上那不是 J 神的车。我当时信了，我对楚依依非常失望，还恼羞成怒的把车子砸了。没想到楚依依竟然是 J 神，是顾明珠故意挑火。你好好休息吧，我先回去一趟，晚点再来看你。顾燕带着一身疲惫回到家里，刚开门就听见客厅里传来嬉笑声，仔细一听是顾明珠和顾建国的声音。爸爸，我帮你剥了一颗葡萄，你吃。哈哈哈，还是我的宝贝贴心。哎呀，爸爸，你别咬着我的手啦。顾燕眉头紧蹙，她走进客厅，顿时两眼一黑。顾明珠竟然坐在顾建国的腿上喂他吃葡萄，手指还在他嘴里。爸，你们这是在做什么？
啊，你们这是在做什么？顾明珠被吓了一跳，尴尬的从顾建国腿上下去，垂着头坐在一旁。顾建国倒是一脸坦然。回来了，老二怎么样了？二弟身体情况稳定，但心理上受的刺激过大，一时半会儿还接受不了。失去一条腿是个人都难以接受，你请个心理医生给他看看吧，别让他想不开。爸，你和明珠刚才……混账，你在瞎想什么？明珠她只是像小时候一样在我怀里撒娇而已，你别用你那龌龊的思想看待我们的父女情。明珠现在毕竟已经长大了，小时候能做的事，长大了再做就不合适了。你在叫你老子做事？我没有那个意思，就算不忌讳这些，但二弟刚刚结完肢，现在还在医院躺着，你们笑得那么开心也不合适。我守了二弟一夜，很累了，我先上楼休息。不等顾建国回话，他就往楼上走去。等休息好了，好好想想怎么收拾楚依依那个混账东西，再不把他收拾掉，他就要把我们全部收拾掉了。顾燕应了一声。回房后，顾燕坐在椅子上，一点睡意都没有。父亲有一点说的没错，不收拾掉楚依依，楚依依就要收拾掉我们。楚依依已经开始报复我们了，我们已经没有选择了，只能迎战。顾燕思考了很久，突然他脑海中灵光一闪，我有办法了。楚依依，是你不肯放过我们的，那就别怪我了。另一边，楚依依和傅玉、荣石、沈渊几人来到一家5星级酒店吃饭。此时，一辆黑色的轿车也缓缓停在了酒店门口。顾燕双手握紧方向盘，看着楚依依他们的背影。为了保全顾家，我只能先下手为强了。依依，别怪大哥，错在你。顾燕回头看向后座的年轻女人，这人名叫林秋燕，是她公司旗下的艺人。林秋燕和楚依依曾经在剧组发生过不愉快。准备好了吗？林秋燕脸色煞白，全身都在剧烈颤抖。顾总，能不能换个办法？求你换个方法吧，我还想活着。她害怕的哭出了声，眼泪吧嗒吧嗒的往下掉。以楚依依现在的名气和地位，你觉得还有什么办法能对她一击毙命？你不想去，我也不会逼你，一切看你自己的选择。但如果你不去，我答应过你的事也不会兑现。不行，顾总，你不能反悔，你答应过会安排我妈妈去国外就医的，我妈妈的病再不治就没得救了，你不能反悔。你母亲能不能得救，全看你的选择。林秋燕面如死灰，顾燕要她用自己的命换妈妈的命。我还有选择吗？妈妈为我付出了那么多，现在轮到我为妈妈做点什么了。顾总，你要保证一定要治好我妈妈的病，还给她一笔钱，让她安度晚年。啊，只要你帮我解决了楚依依那个麻烦，我绝对不会食言，我会让你妈妈后半生都锦衣玉食，过上富足的生活。林秋燕伸手擦干了眼泪，接着她发了一条微博，没想到今天会在这里遇到楚依依这个贱人，真是冤家路窄啊！我今天一定要教训她一顿。林秋燕发完便下了车，往酒店里走去。楚依依和傅玉等人在18楼的一间包厢里用餐。楚依依起身去洗手间，一个女人突然拿着一把刀向她刺来，楚依依一脚把那个女人踹飞。林秋燕，你干什么？林秋燕凄凉一笑，然后快速转身朝对面的阳台跑去，并迅速翻越过护栏。楚依依眸色一凝，快步走过去想要拦住她，然而她慢了一步，林秋燕决绝地跳了下去。楚依依站在护栏边向下看去，林秋燕的身体砸到了地上，周围的人吓得惊声尖叫，快速地向四周散开。有人抬头看到楚依依后，举起手机就拍下一张照片。很快，微博上就爆出了林秋燕坠楼身亡的热搜。林秋燕坠楼前发的那条去找楚依依算账的微博也被挂了出来。除此之外，楚依依站在林秋燕坠楼阳台上往下看的照片也被爆了出来，一时之间引爆全网。卧槽，怎么回事？一姐怎么会站在林秋燕坠楼的阳台上？该不会是她把林秋燕推下楼的吧？我记得他们一直有矛盾来着。楚依依那么疯，感觉是她能做出的事。我的天，虽然我们一直在网上说喜欢一姐不顾及别人死活的样子，可她也不能真的不顾及别人死活，把人给搞死啊！这才刚火没多久，就塌房了。我觉得在警方的调查结果出来之前，还是先别网络定罪的好。我觉得一姐不像是会做出这种事的人。网络上开启了激烈讨论，在网友们吵个不停时，山海娱乐的官方账号发博了：林秋燕是我们公司旗下非常有潜力的艺人，她出了这种事，我们都非常悲痛。同时，我们也不相信她是自杀，她还有一个住院的母亲需要她照顾，她对她母亲的感情非常深厚，她不可能丢下她母亲一个人。希望警方能秉公执法，还死者一个公道。对，海娱乐的公告一发出，网上对于楚依依的骂声更多了。事情发生2个小时后，海城警方才发了一个通报：我市今日12点35分在盛华酒店发生一起坠楼事件，死者从18楼阳台坠落，当场死亡，已确认身份为林某燕。
因酒店楼道监控损坏，无法掌握更多的证据。目前楚某一已被警方带回警局进一步调查，具体情况请等警方的调查通知。我操！此时，警察局傅玉等人想要保释楚依依，但警方却说这个案件影响重大，受到的关注也非常多。现在警局门口全是记者，楚依依不能保释，否则警方的公信力会遭到质疑。根本就没有证据证明楚依依推了人，就因为网上舆论大，就要把他关押。可也没有证据可以证明楚依依她没有推人啊，她现在是最大的嫌疑人，警方拘留她合法合理。同时拉了拉傅玉的衣袖，我们先回去，现在把一姐保释出去也不是好事。如果让网友知道一姐被保释了，不仅警方需要经受舆论质疑，一姐也会迎来更多的网暴。是啊，她现在在里面，看不到网上的舆论也好。走吧，我们先去调查，要是能查出证据，自然就能把一姐救出去了。我想见一见楚依。警察把楚依依带了出来，突然一个女警察快速跑进来。楚依依，你没事了，你可真幸运啊！有个小孩送来一段录像，里面录像了林秋燕刺杀你，又自己跑去跳楼的整个过程。楚依依，我们现在就把那段视频发到网上，这样网友们就不会骂你了。能不能先别发？为什么不发？如果不把视频发出去，你会被愤怒的网友一直骂。你不想洗清罪名吗？而且，如果不洗脱你的罪名，就让你离开警局，网友会质疑警方的。我要去调查一些东西。不行，如果不公布真相就把你放了，整个国家的法律都会遭到质疑，会引起社会动荡的。我可以悄悄离开，出去后我也不会露面。行吧，但不能瞒太久，这案子现在很多人关注着，需要尽快结案。我知道，谢谢。1周后如果没有我的消息，你们就直接公布吧。楚依依回到别墅后，开始查看网上的舆论情况。楚依依看到顾燕发了一条微博，说会代替自己妹妹赎罪，她会负责治好林秋燕母亲的病，还会为她以后的生活负责。这条微博一出，顿时引起网友们的一阵称赞与好评。顾燕，这次的事受益最大的就是顾燕和山海娱乐，让我很难不往她身上怀疑。而且林秋燕在去跳楼时的那个眼神，不像是自己不想活了去自杀的，她更像是别无选择。虽然楚依依没有证据，但她却下意识地怀疑到了顾燕身上。楚依依立刻联系了傅玉，喂，你帮我查一下，林秋燕今天为什么要去那家酒店？是跟踪我去的，还是去那里吃饭偶然遇上的？这很重要，查清楚这一点，就可以断定林秋燕是不是有预谋陷害我了。傅玉的办事效率非常快，不到半个小时，他就给他回了电话。我让人去查过了，林秋燕是在我们进酒店后不到5分钟就进去了，但因为整个酒店的监控都被黑了，没记录下她是怎么上楼的。她能准确的找到你所在的楼层，很显然是有备而来，但林秋燕本人是不可能知道这些的。除此之外，沈渊也派人调查了网上的舆论风向，顾燕买了很多水军在引导舆论。果然是他，虽然能猜到是他，但都没有确切的证据证明是他干的。他那只老狐狸不露出尾巴才正常，这件事你们不用查了，查不出结果的。难道你要放过他？不查不代表我会放过他。你打算怎么做？直接去干他。夜晚，楚依翻墙进入了顾家别墅，他避开了门外的监控，直接从墙外爬到了顾燕的卧室里。顾燕还没有回家，楚依正打算走回顾燕的房间守株待兔，他忽然听到3楼传来一些奇怪的声音，一道女人尖细的叫声。楚依往楼上走去，那声音听上去有点引人遐想。顾建国玩得这么花吗？竟然在家里偷吃，看来别墅里的佣人都不在，可能是顾建国故意打发走，方便他找刺激。楚依突然来了兴致，他从旁边房间的窗户爬出去，爬到了书房的窗外。当看清里面的情景时，他愣了3秒钟，惊讶在眼底一闪而过。他没想到顾建国偷吃的对象竟然是顾明珠，这家人果然是从上烂到下，烂到了骨子里，烂得让人作呕。楚依掏出手机录下一段高清录像，接着打开微信，把顾燕、顾青、顾轩和李玉都从黑名单里拉出来，直接把他们拉了一个群。楚依邀请他们4人都加入视频通话。很快4个分框里分别出现了他们的脸，他们都一脸疑惑。楚依把摄像头翻转成后置，镜头对准书房里交叠着的2人，手机屏幕上那4人的表情瞬间呆滞，眼里充满震惊和不可置信，仿佛世界观遭受了剧烈冲击。楚依勾了勾唇角，结束了视频通话。半小时后，顾建国和顾明珠继续玩着小道具，砰的一声巨响，把书房里性情中的2人都吓了一跳。顾明珠尖叫一声，当看清走进来的人是谁之后，她吓得满脸慌乱。妈妈，今天是2哥生日了，你和大哥、3哥不是去医院陪2哥过生日吗？你怎么这么早就回来了？李玉冲过去抓住顾明珠的头发，把她拽出来。啊，妈妈，你放开我，你扯得我好痛。
李玉狠狠的一巴掌甩到顾明珠脸上。你这畜生，你还知道我是你妈啊？我把你当亲生女儿疼爱，你就是这么回报我的。你居然勾引我老公，你畜生不如啊！我打死这个养不熟的白眼狼，我打死你这个不要脸的小贱货！啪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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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疯狂的巴掌一个接一个的扇到顾明珠脸上。李玉疯狂的扇顾明珠巴掌。啊！不要，爸爸救我！顾建国跑过去阻拦李玉。够了，快放开明珠！你看她都被你打成什么样了。李玉更加气愤了，他不断的捶打顾建国。你也是畜生，你怎么能做出这种事？你对得起我吗？你还是人吗？顾建国狠狠一巴掌甩到李玉脸上。够了，别像个泼妇一样大吵大闹。你看看你，哪点像个豪门妇人，简直和那些市井泼妇一个样，只会撒泼打滚。李玉被扇倒在地，顾轩追过来把李玉扶起来，愤怒地瞪向顾建国。爸，你怎么能对妈动手？这时，顾燕也走了进来。三弟，先扶妈下楼，等他们整理好，我们再聊一聊。10分钟后，客厅里，你这个小畜生，我给了你一个家，你竟然反过来破坏我的家庭，我真是瞎了眼了，才会放着自己的亲生女儿不疼，处处维护你这个没良心的贱种。妈妈，我从来没想过要破坏这个家，我是来加入这个家的。你当顾家小姐还不够吗？为什么要做出这种事？你对得起我吗？你还是人吗？你们简直是畜生，畜生都不会干出这么的道德沦丧的事，你们猪狗不如。你还没闹够吗？如果你要撒泼打滚，就滚到外面去，别在我面前碍眼。你说的这是人话吗？你做出那种事还骂我泼妇，我就算是泼妇，也比你们这对不要脸的狗男女强。妈妈，闭嘴，别叫我妈妈，我没有你这种不要脸的女儿。既然妈妈不喜欢我，那我离开这个家好了。只要妈妈能消气，我做什么都愿意。他说完便打算离开，顾建国把他拉了回来。我是一家之主，这个家我说了算，无论他喜不喜欢你，你都不用管他。只要我让你留下，你就可以一直留在这个家里。顾建国，你不是人，你不让他走，难道想让我走吗？这要看你自己的选择。如果你容不下明珠，处处针对她，那你就自己走，我不会让明珠走的。如果你能想通，那么我们一家还像原来一样，还可以其乐融融的生活在一起。李玉不可置信地睁大双眼，像看陌生人一样看着顾建国。你说什么？要他留下来，和我们一起其乐融融的一起生活？事情都发展到这一步了，怎么可能其乐融融？明珠都没话要说，她都甘愿受委屈，你有什么可不满的？只要你不闹，你就还是人人羡慕的顾夫人。你看那些有钱人，有几个是没有在外面养女人的？你已经很幸运了，我现在只是多了一个明珠而已。你对她知根知底，她也敬重你，不会和你抢什么，你就不能的大度一点吗？李玉只觉得一股气堵在胸口，让他喘不上气来。他如果真的敬重我，就不会和你搞在一起了。我好声好气的和你说了那么多，你还是想不明白，还在无理取闹，你真是让我失望。反正我把话撂在这里了，明珠不可能离开顾家的，你要是能接受她，就留下来；要是接受不了，那你自己走。李玉崩溃的大声嘶吼：我这是造了什么孽呀？养出一个畜生不如的东西！我当初还为了他冷落自己的亲生女儿，现在他却跑来抢我的老公。李玉想到自己以前为了顾明珠对楚依依的态度，崩溃的嚎啕大哭。我为了顾明珠，让自己的亲生女儿把我视若仇敌，可顾明珠竟然这样回报我，她不仅想害我儿子，还抢走我老公，哈哈哈！这是老天对我的报应。顾建国，你做的比我更过分，你的下场会比我更惨的。还有顾明珠，你会不得好死的。李玉眼里充满愤怒和仇恨。我要去曝光你们这对恶心的狗男女，我要让你们成为过街老鼠，人人唾弃你们。李玉癫狂地笑着往外走去，顾明珠心中一慌。妈妈，你别冲动，你不能把这件事传出去，你会毁了爸爸，毁了整个顾家的。滚开，你这个脏东西，别碰我！李玉愤怒地把顾明珠推开。滚！顾建国走过去，反手甩了李玉一个耳光。你给我消停一点！你别忘了，你这几十年是谁养的你？你就和寄生虫一样，吃我的，住我的，花我的，什么都是我给的。你有什么资本和我闹？我让你享了30年的清福，你不知感恩就算了，还为这一点小事就想毁了我，你真是不识好歹！你才是家里最大的那只白眼狼！李玉呆愣地看着顾建国，气得浑身发抖。一旁的顾轩终于忍不住：爸，你怎么能这么说我妈？她和你是夫妻啊！她都想毁了我，这算哪门子夫妻？那也是你不对在先。宁子，什么时候轮到你来教训我了？行了，都别吵了，这件事不能曝光出去。还是老大懂事。李玉愤怒地看向顾燕，顾燕对上母亲的视线。妈，我们是一家人，一荣俱荣，一损俱损，我们才刚体验过，你忘记了吗？这件事曝光后，不仅是爸和顾明珠会身败名裂，被万人唾弃，就连我们
也会被厌弃和嘲笑，谁都会看不起我们，家里的生意也会再次受到重创。以后我们全家都别想抬起头了。李煜终于冷静了下来。顾建国和顾明珠死有余辜，可我的3个儿子不能被毁。顾建国看着李煜，放缓了声音：只要你不闹，以后你还是顾夫人，我们一家还像以前一样生活。你和明珠可以互相作伴。以前你不是还总是担心明珠出嫁，你会舍不得吗？现在就没有这个烦恼了。煜一口气憋在胸口，他只觉得晦气、愤怒。先别说这件事了，爸，你知道我们为什么会知道这件事，为什么会这个时间点回来吗？是楚依依把我们拉了一个群，开了群视频，把你们的画面现场直播给我们看，我们才知道的。什么？那个逆女怎么会拍得到？她不是被警察抓了吗？难道她越狱了，还逃回顾家，躲进我的书房里了？又是楚依依那个贱人，害我丢这么大的脸，还害我被打，这个仇我记下了。他拍摄的画面是窗户的位置，他当时应该是躲在窗户外面，不过现在他不一定走了，说不定还在哪个角落看着我们的笑话。众人脸色皆是一沉。就在这时，2楼传来了一声轻笑声：“啧啧，真精彩啊！看来今天这趟我没白来，看了一出好戏。”楚依依从容不迫地向他们走来。你这孽障，你还有脸回来？你回家就算了，还把家里搞得乌烟瘴气的，家都快被你搞散了，你可真是祸害。楚依依一脚把顾建国踹开，闭上你的狗嘴，再敢对着我狗叫，打烂你的嘴！清楚自己的处境再和我说话。现在你的把柄在我手上，惹我不高兴，我立刻让全世界知道你们恶心的奸情。别和我提一荣俱荣、一损俱损那一套，你们影响不到我。你现在不是应该在警察局被拘留吗？你为什么会出现在这里？你越狱了？你现在要关心的不是我怎么从警察局出来，而是怎么说服我别把你们家的丑事抖出去。众人脸色皆是一沉。你这孽女，我是你爸，你连自己亲爸都想害吗？你已经把顾家害得这么惨了，还不肯收手吗？把你手里的证据销毁了，不准传出去。脑子是个好东西，希望你有。顾家如今的下场是你们咎由自取。如果你们硬要拉一个罪魁祸首出来顶下所有的罪，那也是顾明珠的责任，是他在直播里不当人，把你们全家拉下水，这可怪不了我。如果你不肯删掉证据，执意要害我们，那你今天就别想从这里离开。反正你是从警察局偷偷跑出来的，你就算死在外面，也没人知道。想杀人灭口啊！可惜你们不是我的对手。还有，我忘记告诉你们，我已经把视频分享给傅玉了。就算我死了，你们的丑事还是会被曝光。有本事你去把傅玉也杀了啊！依依，求你把视频删了吧。虽然顾建国和顾明珠罪该万死，但你3个哥哥是无辜的。如果视频曝光，你3个哥哥也会受到影响。妈妈求你，为了你3个哥哥，把视频删了吧。李女士，我是该说你天真呢，还是该说你蠢呢？是什么给了你错觉，觉得我对那3个蠢货还有感情，觉得我会为了他们动恻隐之心？从和你们断绝关系的那天开始，我一直都是平等的痛恨你们每一个人。记住了，下次别再说出这种蠢话，怪让人恶心的。你要怎样才肯答应不把视频传出去？不想让我把顾建国和顾明珠的视频发出去，也不是不可以，但我有个条件。楚依依把目光落到顾燕身上，顾燕心里隐隐有种不好的预感。用顾燕的命来换？什么？众人大惊，都不可置信地瞪大了双眼。依依，你怎么能这么冷血？大哥是你的亲大哥啊，而且大哥一直以来都是冷落你而已，并没有对你做过什么吧？你却开口就要他的命，你这太残忍了。依依，你和燕儿是兄妹，你怎么能要他死呢？你3哥说的没错，你大哥虽然冷落你，但他也只是冷落你而已，并没有对你做过什么，你却想要他的命，你这太过分了。对自己的大哥都这么狠，你真是一点良心都没有了。楚依依，你不能那么狠心。他什么都没做，让我签合同衬托顾明珠的人不是他吗？还有这次他让林秋燕自杀来陷害我，这也叫什么都没做吗？顾燕眸色一凝，其余人则满脸错愕。胡说八道，我根本没让林秋燕陷害你，你有什么证据证明是我做的？我没有证据，但我相信我的直觉。简直胡闹，靠着直觉就想往我头上泼脏水。给你们3天时间考虑，3天后，要么顾燕在网络上公布自己逼迫李秋燕自杀来陷害我的证据，再自己去自首；要么网络上流传出顾建国和顾明珠的小视频，你们全家和顾氏集团一起完蛋。你大哥都说了，他没有害你，你让他拿什么来公布？依依，妈妈求你了，你能不能稍微有点同情心，放过你大哥，放过顾家？没有证据公布啊？那也简单，你们私底下把他弄死，我听到他的死讯就立刻销毁那个视频。他看了一眼顾建国和顾明珠，看你们的了。接着他又把目光转移回到顾燕身上。我也给你一个选择好了，如果你不想死，还想保全顾家的名声，你就杀了顾建国和顾明珠。毕竟死者为大，他们要是死了，我自然不会再踩他们一脚。
众人脸色均是难看到了极点。对，我太善良了，居然给你们那么多选择。最后一次当圣母，以后绝不能再这样了。楚依依站起身，转身走去。你们好好商量，3天后你们家总要传出一个人的死讯，否则我就公布视频。3天后你们家总要传出一个人的死讯，否则我就公布视频。你这个畜生，都怪你管不住自己，和顾明珠那个贱货搞在一起，才会让楚依依抓到把柄，用来威胁燕儿。要是燕儿有个3长2短，我一定不会放过你们2个狗男女。事情是你们2个狗男女惹出来的，你们自己解决，休想拖累燕儿。你别在这里发疯，这件事最大的过错方就是你。都这种时候了，你还想往我身上推卸责任？我做错了什么？我什么都没做。都怪你把他生的那么叛逆，就是你的错。差点忘记我今天来这里的最初目的了。我今天过来，原本是想来揍一顿顾燕泄愤的，不能因为有意外收获，就忘记了最初的目的。好了，我完事了，你们继续。我可怜的儿子。李玉和顾轩一起把顾燕扶起来，送去医院。爸爸，我们该怎么办呀？如果不按照楚依依说的做，我们的事被曝光，以后我们都没脸出去见人了，顾家的生意也会受重创。我倒是不在乎我自己的死活，但我不想看到爸爸被逼死。爸爸，等大哥回来后，你劝劝他，让他把陷害依依的证据发出去吧。只要大哥把证据发出去，楚依依就会放过我们了。都行，他不能承认陷害楚依依。爸爸不让大哥承认陷害楚依依，难道是想我们2个去死，换大哥活着吗？爸爸，你可以不顾我的死活，但你不能死啊！顾家不能没有你。顾家的口碑因为你大哥的操作才恢复了一点。如果这时候爆出林秋燕是他逼死的，是他要用林秋燕的死陷害楚依依，那么顾家的口碑会再次遭受重创，民众对顾家的生意会全力抵制。到那时，顾家就真的完了。那怎么办呀？那就只能让他死了。楚依依说了，没有公布证据也行，只要他死了就不计较了，死了他一个人拯救整个顾家，这很划算。而且民众现在对他的评价有所好转，他如果这个时候去世，会让众人为他惋惜，从而为了他来支持顾家的生意。顾建国这个畜生，他竟然为了保全他自己和顾明珠那个小贱人，想要杀了燕儿。燕儿是他儿子，他怎么能那么狠心？幸好我回来拿手机，才听见了他们的谈话。我不会让他们伤害我的儿子的，要死也是他们那对畜生去死。轩儿，你大哥二哥都在医院，你就留下来照顾他们吧，一定要着重守着你大哥，千万不能让陌生人靠近他。顾建国已经决定对顾燕下死手了，一定会派人来动手的。我不能给顾建国有下手的机会，我要先下手为强。只要顾建国死了，才能彻底保证我儿子的安全。你怎么这么晚才回来？家里佣人都放假了，没人做饭，你还这么晚才回来，你真是越来越不像话了。这对狗男女现在是彻底不装了，居然光明正大的在家里卿卿我我。爸爸，你别这样，妈妈会不高兴的。他有什么好不高兴的？他不高兴那是他的问题，你不用为了他约束自己。明珠，你是自愿和顾建国在一起的吗？我一直猜测，会不会是顾建国这个老畜生强迫了顾明珠？如果顾明珠是被迫的，我或许可以放过他，只让顾建国一个人死。爸爸很优秀，又对我很好，我希望能更好的照顾爸爸，更希望能永远和爸爸在一起。他是自愿的，我花了20年时间，竟然养了一个道德沦丧的畜生。你别说那么多废话了，快去做饭吧。我和明珠都饿了一下午了，等吃完饭，我和明珠去医院看看燕儿和青儿。你别浪费我们的时间了。他们是打算去害燕儿？对不起啊，妈妈，我不会做那些粗活，所以没办法在家务方面为你分忧，但我会在照顾爸爸这方面多付出一点的。我会和妈妈一起照顾好爸爸和这个家，以后妈妈就在家务上多出点力，我在房事上多出一点力，各方面都平衡了，这个家才能稳住。你们等一等，我现在就去给你们做饭。又没能力又没主见，除了美貌一无是处。现在年龄大了，美貌也比不过我，被抛弃也正常。就算我不出手，顾建国也会被外面的人勾引走。与其让外面的女人占便宜，还不如便宜我。顾家的家产都是我的，谁也别想抢走。我觉得头好晕，不知道怎么了。明珠，你怎么